我为什么总怕得罪人？我为什么要取悦他们？怎么才能摆脱讨好的行为模式？收听这本书，学会在善良和讨好之间划清界限，活出自爱、安稳、强大的自己。欢迎收听《讨好型人格》，为什么我们总是迎合别人？喜马拉雅出品，作者米苏，木马夫人演播。第一集。在过往的人生中，你是否一直都用这样的方式在生活呢？你总是会微笑着面对所有人，就算遭人戏谑嘲弄，也不敢翻脸，不敢发脾气。你是否永远把别人的需求放在第一位，为了满足他人的期待，宁肯牺牲自己的利益？你是否不敢说出自己真实的想法，不敢向他人提出要求？你害怕给别人添麻烦，惹人讨厌。你处处迎合着别人，习惯了随声附和，向来都只会说好，是。你害怕得罪人，即使内心咆哮着千万个不愿意，你也不敢开口拒绝。给别人帮忙的时候，比做自己的事情还要小心谨慎，力求让别人满意。你也不敢发太多的朋友圈，你怕打扰到别人，你更怕不被回应，经常秒删。有时候，你是不是也觉得自己没怎么有边界意识，没有底线，没有原则，总是在关系中吃亏受伤？对了，你还会对他人的情绪反应特别敏感，总觉得别人不高兴一定和自己有关。你会每天忙于应付各种人的需要，身心疲惫不堪，却只会默默地承受。你见不得他人受苦，总想背负他人的情绪和痛苦。如果那时候你什么都不做，你就会内疚。也许这只是你承受的一小部分，还有许多不为人知的委屈，还有难以言说的辛苦，被你悄无声息地埋在心底。你坚守着自己的信念，你以为秉持着真诚善良，懂得隐忍退让，多替别人考虑，不去计较得失，你就可以换来同样的真心相待。可是你不知道，也从来没有人告诉过你，少了锋芒的善良，委曲求全的退让，忽略真实的感受，牺牲自己的利益，这早已经背离了善良的本意。你所做的一切，在他人眼中不过是卑微的讨好，而你也成了可以随意使唤、任意欺负的对象。因为伤害你和辜负你，无需付出任何代价。我为什么总怕得罪人？我为什么要取悦他们？怎么才能摆脱讨好的行为模式？收听这本书，学会在善良和讨好之间划清界限，活出自爱、安稳、强大的自己。欢迎收听《讨好型人格》，为什么我们总是迎合别人？喜马拉雅出品，作者米苏，木马夫人演播。第二集。如果你经历过，或者正在经历这样的人生，我想对你说一声，这些年你辛苦了。讨好不是你的错，更不是你的罪过。没有谁是天生的讨好者，是那些无法选择的环境还有成长经历造就了这样的你。每一次的迎合讨好都是一次强迫性的重复，你在无意识地倾向于重复创伤性事件或者那样的环境。你需要看见困住你的错误信念，看见你的迫不得已，从而真正理解自己的不易，放下对讨好型人格的羞愧和自责，
摘下老好人的面具，做回真实的自己。成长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啊，所有的蜕变都会伴随着痛苦。你要扭转错误的认知，要改变熟悉的行为模式，还要在忍不住想要退缩的时候，狠狠地推自己一把。可是，也请你相信，这是世间最值得吃的一份苦。因为当你冲破了内心的困境，当你勇敢地选择了改变，你的思想、你的行为、你的人生都会变得不一样。这种不一样，不是轰轰烈烈的，而是细小微妙的。也许只是在会议上勇敢地说出了自己的想法，也许只是回绝了朋友的周末邀约，也许只是凭借着自己的喜好而不是价格，给自己挑选了一份甜品。他们看起来有些微不足道，可是别忘了，我们的人生正是用这些细碎的片段串联起来的呀。勇敢地直抒己见，毫无愧疚地回绝，尊重真实的感受，代表的不只是一个简单的选择，更重要的是隐藏在选择背后的那个信念：我不畏惧他人的评判，我不必赢得所有人的喜欢，我有权利做自己想做的事，我很重要，我的感受也很重要。这就意味着你不再以外界为轴心了，而是以自我为轴心，重塑了自己的活法。你好，我是米苏。我在2024年6月为你写下这些文字。我也是木马，我在2025年的1月对你说出这些话。我为什么总怕得罪人？我为什么要取悦他们？怎么才能摆脱讨好的行为模式？收听这本书，学会在善良和讨好之间划清界限，活出自爱、安稳、强大的自己。欢迎收听《讨好型人格》，为什么我们总是迎合别人？喜马拉雅出品，作者米苏，木马夫人演播。第3集。你有没有听说过一个网络流行词，叫 KY？ 这个缩写是来自于日语的 Kuki ga yomenai， 直译过来就是不会读取气氛。它是形容一个人没有眼力劲儿，不会按照当时的氛围、对方的脸色做出合适的反应。简单来说，就是不会察言观色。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察言观色成了一项备受追捧的能力。无论是在职场、社交还是亲密关系中，不会解读气氛，不能根据环境的变化调整自己的反应，你就会遭人嫌弃和诟病，被冠上情商低的帽子。反之，如果你懂得察言观色，能够敏锐地察觉出他人的情绪变化，适时地调整自己的反馈，那就意味着情商高。所以察言观色的能力就等于情商指数，这个等式成不成立呢？我们先看看什么叫情商吧。情商是指对情绪的理解和控制，以最大化提升其对行动的正面影响。心理学家通过长期的研究发现情商主要体现在5个方面：自我意识、情绪管理、自我激励、识别他人和人际关系。如果一个一个的解释一下呢，就是自我意识就是及时注重自身的真实感受，情绪管理呢是以正确的方式处理积极情绪以及消极情绪，自我激励就是相信自我、肯定自我，有强大的心理复原力。识别他人就是要识别和理解他人的情绪状态，并做出适当的回应。人际关系是指要妥善地处理人际关系，这样才能轻松应对社交生活。在人际相处当中，人们有时候并不是直接用言语来表达感受，
而是用表情、隐喻、动作等等来表达心情和需要。高情商的人会察言观色，能够及时地体会到他人的这种表达，并且做出适当的回应。但是，这只是情绪智力中的一部分。高情商还包含着对自我情绪感受的觉察与关注，对自身价值的认可，以及用恰当的方式去处理人际关系。所以，如果我们一味地强调察言观色，过度地共情他人而忽略了自己的感受，那就越过了情商的界限，演变成了讨好。既然说到了日语 Kuki ga yominai， 我们就来认识一个日本的女孩子，她叫大岛渚。28岁的大岛渚总是笑眼弯弯的，待人和气又友善。她最擅长的事情就是察言观色，只要氛围稍有一点点尴尬，她立刻就会跳出来打个圆场。有一次，同事的工作纰漏惹得领导大发雷霆，为了平息领导的怒气，她竟然主动站出来当背锅侠。如此一个会察言观色的女孩，有没有在人际关系中如鱼得水呢？她自嘲说：“我多么愚蠢，多么可笑，以为自己卑微的赌气氛、看脸色，别人就会真正的喜欢我、接纳我，我可以得到幸福。可事实上，我一败涂地。”这就是日剧《渚的新生活》当中一段情节。在社交关系中，每个人都可能会出于人情世故的需要，下意识地做一些讨好的行为。最常见的莫过于逢年过节给亲戚、朋友、领导送点礼物，或者是对身边的同事、朋友不吝夸赞。这种讨好是一种普遍且正常的行为，其本质上是一种社交技巧。而讨好型人格与之有着很大的区别，它是一种固定的人际交往模式。换句话说，一个讨好型人格者除了一味的讨好，他不会用其他方式与人交往。比方说，这个女孩，我们暂且叫她 M。M 犹如敏感的勘测仪，她时时刻刻都在察言观色，她总是可以又快又准地捕捉到他人情绪。如果对方表现出开心、满意的样子，他就会发自内心的感叹说：“啊，真是太好了，终于可以松一口气了。”可一旦对方的情绪晴转阴，哪怕只是皱一下眉头，露出一丝不悦，或者是沉默了几秒钟，他都会感到极度不安，然后就会涌出一连串的内心戏。老板阴沉着脸，是不是我做错了什么？为什么我刚才说完那句话，他忽然沉默了？我要不要跟他再搭个话？客户看起来有点迟疑，我要不要再重新做一份方案？哎呀，他今天心情不好，午餐的时候我给他点杯奶茶。你看，这就是典型的讨好型人格的察言观色，他最终的目的就是让别人满意，让别人喜欢。他们会隐忍、细致、体贴、迁就、温良恭顺，把漫长的纠缠和损耗全部留给了自己。从某种角度来说，讨好型人格是自我意识弱的表现。发表在《自然神经科学》上的一项研究结果指出，讨好他人会改变自己的行为方式，也会让你不再那么诚实。你开始说一些善意的谎言，以便在交谈中说出对方想听的答案。起初这些谎言可能无关紧要，但是渐渐的，你就会轻易地说出更多谎言，而有些谎言是会带来很大的危害的。你完全没有意识到自己变成了另外一个完全不同的人，你陷入了你所编织的谎言之中。如果说你也是这样的察言观色，请你不要再沉溺于会做人和情商高的虚名了。空气不是用来读的，是用来呼吸的。
你自以为的善解人意，不是在讨好世界，也没有人会珍惜。讨好行为最可悲的地方是在于，一旦开始，常常就没有尽头了。当讨好者被贴上了温柔、体贴、善良、懂事等等标签的时候，你就会不自觉地回应这些标签，回应他人对自己的期待。我们会担心，如果不按照别人所期待的那样做事情，那一定会被给一个糟糕的评价，会毁掉别人对自己的美好印象。还是说刚才大岛枳的故事吧。大岛枳有一个神秘交往的男朋友，之所以神秘，是因为这两个人在同一家公司，而所有的人都不知道他们在交往。男朋友的性格和枳完全相反，他很擅长于掌控气氛，是公认的职场精英。在枳看来，有幸和这样的一位男士交往，是他仅有的一点骄傲。枳是天生的羊毛卷，可是从少女时代开始，她就一直被母亲吐槽，所以她总是把头发拉得很直。刚巧，男朋友曾经说过一句“我喜欢你的头发”，她就牢牢地记在了心上。两个人一起生活之后，她始终不敢让对方看到自己的羊毛卷，就每天早上趁男朋友没有醒的时候，偷偷起来，把头发拉直。枳非常努力地成为男朋友喜欢的样子，可是对方却从来没有公开承认过他们之间的关系，甚至在和同事闲聊的时候，还对枳进行各种嘲讽、挖苦，说他节俭寒酸，和他在一起只是因为性方面和谐罢了。站在门外的枳无意间听见了这些话，无法承受精神打击的他直接晕倒在地。枳对待男朋友的姿态，完整地呈现出了讨好型人格的迹象，既渴望得到他人的认可，又在言行上不自觉地讨好他人，极力满足他人的期待。就是这样的，讨好型人格的注意力焦点就是怎样满足他人的期待，包括生活、工作、学习等等各个方面的大小需求。他们通常会用付出甚至自我牺牲的方式去满足他人期待，以此来换得对方的认可或感激，体验一种被需要的感觉，从而找到自己在他人心中的位置，找到对自我的肯定。人际交往中，讨好型人格特别在意自己是不是被喜欢，是不是受欢迎。为了获得他人的认同，他们会努力地调整自己的感情，去适应别人，慢慢就养成通过满足他人的愿望来获得爱和安全感，以确保自己得到了别人关爱的习惯。可悲的是，在不断调试自我、迎合他人的过程中，他们会逐渐忘记真实的那个自己到底是什么样子。我的咨询室里有一位来访者叫 W 吧，他就是一个有讨好型人格倾向的人。他在咨询室对我说，如果他爱上了一个人，他就会先打听这个人心目中理想爱人是什么样的，然后努力让自己变成他喜欢的样子。他要是喜欢我清纯，我就清纯；他要是喜欢性感，我就性感。听到这番话的时候，我联想到了另外一个故事。故事的主人公是国内的一名女模特儿兼演员，她在事业上很有前途，深受业界人士的认可。可是后来她疯狂地爱上了一个导演，而这个导演明显有大男子主义倾向。也许是出于对这个男人的爱和敬佩，她就接受了他的掌控和指挥，以讨好的姿态向他保证，我会永远努力让你满意。于是男导演带着她去看了整形医生，接下来他就像一个任人摆布的玩偶，隆胸、隆脸颊，改善面骨结构，把嘴唇、眉毛、眼线永久着色。在努力让他满意的过程中，这个女人对自己的身份认同失去了控制。她做每一件事情都渴望得到这个导演的指点、同意，害怕自己的行为会出错，害怕被他厌恶、被他抛弃。可即便如此，她最担心的那一幕还是来了。
每次想到这个故事，我都忍不住感慨，多卑微呀，多悲哀呀！沉浸在过度的讨好中，努力地满足对方的期待，渴望通过单方面的付出来维系一段关系，哪怕是过分的、不合理的条件，也不敢丝毫有违背。这样的行为看起来好像很伟大、很无私、很忘我，实际上这是在忽略自己的需求，在削弱自我意识，最终失去对自我的掌控。讨好型人格者之所以被称为老好人，就是因为他们渴望让每一个人喜欢自己，自我价值完全依赖于他人认同。别人的一点点肯定都会给讨好者带来惊喜，而他们却忘了，人们本应该喜欢你本来的样子，而不是你为他们做了什么。如果是因为你的付出而认同你，那么当你稍有差池，无法满足对方的时候，你不就失去了利用价值了吗？到时候对方可能瞬间就会变脸的。电视剧《女心理师》播出之后，剧中讨好型人格者小莫，他的遭遇让不少人破防泪崩，小 K 就是其中之一。正是因为看了这部剧，小 K 才鼓起勇气走进了咨询室。他说他从小就是一个特别好说话的人，他不知道该怎么拒绝别人，只要别人开口找他帮忙，不管内心愿不愿意，有没有难言的苦衷，他都会答应，然后自己想办法解决。这个过程中充满了纠结和挣扎，他也会暗暗地痛恨自己，不该答应对方啊。可是下一次遇到类似的情境，那个不字就算已经到了嘴边，他也会硬生生地把它咽下去。周围的人总是夸赞小 K 热情温和，很好相处，他也认可了这样的评价，愿意做别人心中的好人。在过去的很多年里，他甚至把这种好说话的特质视为一种优点。然而随着年龄的增长和阅历的增加，特别是步入职场之后，小 K 渐渐发现，事实并非如自己所想的那样。他的生活因为好说话的特质渐渐变得不堪重负了。小 K 的家境并不是很富裕，上大学的时候，父母每个月给他的生活费很有限。可是寝室的同学们经常组织聚餐，无论是某个人过生日还是庆祝节假日，都少不了去外面吃饭。有时候还要给同学送上一份礼物。对于这些活动，小 K 本身并不是很喜欢，而且经济条件有限，也不允许。可是他却一次也没有拒绝过，都是强颜欢笑地出席了。当聚会结束以后，他才压缩自己每天的餐饮费用。工作之后，好不容易开始了自力更生，可是他依然不知道该怎么保护自己。他知道自己经验尚浅，在很多地方需要别人的协助和支持，所以为了和团队人员搞好关系，他在上司和同事面前就表现得很殷勤，于是就渐渐承担了许多原来不该由自己去做的事。为了得到一个好人缘，他每次都会撇下自己手里的事情，先帮同事解决问题，再独自一个人深夜加班追赶进度。有一次，他花了2个小时帮同事整理会议资料，本以为事情到此就结束了，没想到同事竟然又央求他说：哎呀，明天10点的会议时间太紧张了，你能不能跟我一起做 PPT 呀？我做 PPT 太慢了，万一有纰漏就误大事了。你也知道这个会议对咱们部门有多重要。小 K 是真的不太想帮这个忙，而且他认为同事的要求有点变本加厉了。可是他的脑子里有一个声音却阻止了他开口拒绝。不帮同事做 PPT 会不会伤了和气啊？都在同一个小组，日后还怎么相处啊？想到这里，他又硬着头皮应承了。日本作家太宰治在《人间失格》这本书里写道：我的不幸恰恰在于我缺乏拒绝的能力，我害怕一旦拒绝别人，便会在彼此心里留下永远无法愈合的裂痕。成长
从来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更不存在一蹴而就的奇迹。人格成长之路很漫长，而且会在实践当中遇到很多的困难阻碍。但是我也为小 K 感到庆幸，他没有继续原地踏步，而是主动踏上了这条自我救赎与自我超越的路。小 K 想用勤奋换得认同，想维系融洽的人际关系，这个出发点本身没什么问题。可是无条件地接受任何请求，牺牲自己的时间，优先处理别人的事，这就违背了初衷，也会距离目标越来越远的。职场需要的是可以创造价值的员工，而不是把所有的精力都用来讨好别人的老好人。更何况受到边际递减效应的影响，别人会慢慢习惯于你的付出，习惯了你从不拒绝的态度。当有一天你不想这么做的时候，你会发现自己立刻变得不受欢迎，甚至还会惨遭埋怨。不懂拒绝，让讨好型人格者变得卑微又悲催，生活被一张张写满承诺和待做事项的清单占据了，没有自由支配的时间，也没有休息和娱乐的空间。生活好像已经不再是自己的了，凡事都要看别人的脸色，只能默默地记下别人的要求，再皱着眉头去执行。做好了，就继续维持好人的名声；做得不好，还得被人嫌弃。这就是可怜又可悲的老好人，宁愿说谎，也不敢说不，没有原则和底线地接受他人的请求。殊不知，凭借讨好去维系关系，迟早都会断裂的。没有谁是依靠服从他人的一切要求来证明自己的价值和尊严的。不懂拒绝的人生，注定是一场苦涩之旅。几年前的一个夏天，我和朋友 Z 一起买茶饮。当时我手里有点零钱，我就没有用手机支付。我递给了营业员40块钱的纸币，按照2杯茶饮的价格计算，他需要找我1块钱的零钱。营业员递给了我一张1块钱的纸币，我看了一下，纸币非常破旧。我没有多想，本能地跟他说：“这张纸币太旧了，帮我换一张吧。”营业员接过钱，重新找了我1元硬币。这是一件很平常的小事，小到我完全不会去在意。而我之后之所以会记得这么清晰，完全是因为朋友事后跟我说的那番话。他说：“你知道吗？如果是换了我，可能直接把那张纸币装起来就走了。我不好意思让别人帮我换的。刚刚看你说的那么自然，那么理直气壮，我竟然还生出了一点羡慕。”有些事情真的是很小很平常的，可是对于有些人来说，它就是很难做到。我完全理解朋友 Z 的感受，以及他所说的那种被小事难住的困惑和挣扎。不敢向他人提要求，确实是讨好型人格一个明显的特征。他们习惯了戴着老好人的面具，对别人提出的请求从来都是有求必应，可到了自己这里，即使是正当的需求，也觉得难以开口，经常是压抑自己的需要，委曲求全。如果迫不得已麻烦了别人，就一定要想方设法地补偿对方，否则内心就会充满不安，充满愧疚。可是，为什么讨好型人格者就不敢向别人提要求呢？就买茶饮找零钱这件事情，朋友 Z 是这样解释的。他说，那1块钱纸币只是旧了点儿，不换也能用。我总觉得向营业员提出换一张新币，会不会显得很矫情啊？万一他回复我说没有新的纸币，我可能就会觉得特别尴尬。我比较抵触这样的情形。当时后面排队的人那么多，要是因为1块钱的小事耽误了时间，我也会招人烦吧。有没有发现 Z 给出的这一系列解释全部都围绕他人展开的？怕给人留下矫情的印象，怕遭到别人的拒绝，怕被人指责和讨厌。这就是讨好型人格者不敢开口提要求的症结。他们太在意别人的眼光和评价了，会时刻把别人的感受放在第一位，
而不去思考自己的需求和感受。那讨好型人格者是不是只对外人不敢提要求呢？不，在和同事、和朋友还有家人相处的时候，他们也会经常压抑自己的需求。但是这些被压抑的需求和情感不会消失的，它会以其他的方式表现出来，可能是身体上的疾病，也可能是情绪积累到一定程度时集中爆发。小秋和男朋友商量，说以后每个周末的早上都由男朋友去遛狗，她留在家中做饭。男朋友同意了，他还表示借助遛狗的机会可以出去活动一下身体。可是真到了执行的时候，男朋友却拖拖拉拉，好几次都是小秋催他起来的。上个周末，小秋眼看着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男朋友已经拖了40分钟了，还没有起来遛狗。她终于按捺不住愤怒的情绪，对男朋友说：“我特别不喜欢向你提要求，就好像我是一个恶人，逼着你做事儿一样。你也不喜欢我这么唠叨吧？既然都是商量好的事儿，为什么你就不能主动去做呢？”男朋友揉揉眼睛，对小秋说：“不好意思啊，我起晚了。我从来没有觉得你跟我提要求就成了恶人呐。我不经常遛狗，所以有时候就把它给忘了。下次我再睡过头，你直接叫我就行了。”听完男朋友的话，小秋瞬间不生气了。她忽然意识到，男朋友并不是不想去，只是他平时不遛狗，周末突然增加了这项事宜，还没有形成这种习惯。至于自己的那些愤怒，完全都是他自导自演的内心戏码，是他自己不敢向男朋友提要求，是他认为要来的不值钱。对于讨好型人格者来说，没有什么比被人说挑剔、自私、不懂事更难受的了。不向别人提要求，就不会看到对方为难自己的样子，也不用面对可能会遭到拒绝的尴尬，更不必承受因为对他人有需求而产生的那一份羞耻感。其实，在现实中，老好人并不少见。在电视剧《女心理师》热播之后，微博话题“你是讨好型人格吗”上了热搜。我浏览的时候，阅读次数已经超过了3亿，讨论次数超过了5万。那你是不是讨好型人格呢？我们来做一个小测试吧。下面有一些词语，你认为哪些词语比较符合你的性格呢？脾气好，好说话，找他帮忙没问题，热心肠，亲切，善良，关心他人，温柔，有求必应，乐于助人，体贴，暖男，好人，贤妻良母，善解人意。有没有数一数？如果这些标签您中了70%以上，那么您可能也就存在讨好型人格倾向。我们澄清一下啊，讨好型人格不是一个贬义词，它也不属于人格障碍，它只是一种潜在的不健康的行为模式。虽然人格具有独特的相对稳定的行为模式，但是它不是僵化的，无法改变的。每个人的人格或多或少都存在一些不完善的地方，但是也正因为万物皆有裂痕，才给了光照进来的可能。人的成长过程不就是不断地了解自我、提升自我、完善自我的过程吗？讨好型人格者情感细腻，共情力强，总能在第一时间感受到别人情绪的变化，觉察到别人最需要什么，会很自然地站在对方的角度去看、去听、去想问题，能够对他人的不幸遭遇给予共情。他们性格温和，不喜欢和人起冲突，不自夸，个性淡泊，与人相处的时候也会尽量避开紧张与冲突，以维持和谐的人际关系。这些特质都是讨好型人格者身上的闪光点呢，也是人性当中美好的地方。只不过现实中绝大多数的讨好型人格者并没有抵达健康人格的层级，
或多或少都会存在一些缺陷。比如情感细腻，可以拥有更多的感触和体悟，但是对他人情绪反应过分敏感，就会给自己带来困扰，造成精神内耗。有同理心是好事，可以更好地理解他人，但是过度共情就会认为自己有责任帮对方解决问题，这样就会在身体和情感上感到疲惫。讨好型人格者给人的印象大都是比较亲切、随和，这是一种与生俱来的特质，会为你打开社交之门，提供极大的便利。可是，如果随和过了头，失去了分寸，不考虑自己的需求和感受，总是用迁就的方式来维持人际关系的和平状态，那就是一种人格缺陷了。部门同事聚餐采用的是 AA 制，有人提议吃川菜吧，可是小 S 根本吃不了辣的，可他却应和着说川菜不错。有人不同意，表示想吃西北菜， S 也附和着说我没有意见。其实 S 最喜欢吃的是粤菜，只是因为害怕同事不喜欢，认为他的提议太过于小众，所以闭口不提。S 特别害怕和别人起冲突，哪怕只是一件很小的事情，哪怕只是别人一个蹙眉，都会让他心里不舒服很久。他尽量避免冲突和争执，即使是自己不想做的事情，他也不会激烈的抗议。别人都觉得 S 很好相处，可他们不知道，这份好相处是来自于 S 在隐藏自己的想法和意见。和讨好型人格者相处的时候，我们经常会听到这样的声音：随便，都可以，我没有意见，听你的吧，不用考虑我，我忍一忍就好了，千万别伤了和气啊！大家都不容易，从不主动发表意见，不做决定，不说吃什么，不说看什么电影，不说去哪家咖啡店，凡事都让别人决定，自己只是被动的跟着去。这就是讨好型人格的一个特点，但是因为他表现得比较隐蔽，常常会被他人，甚至是讨好者自己误认为这就是随和。没有人喜欢和别人争论，但是厌恶所有冲突未必是一件好事。你希望保持和平融洽的关系，所以你选择妥协、息事宁人，放弃自己的权益和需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从来不为自己说话，不为自己争取，会有人知道你的需要吗？长此以往，就再也没有人征求你的意见了，你也就这样被透明了。你可能会很难过，为什么大家都不考虑我的感受？但是更让你感到无力的是，下一次再遇到相似的情形，你还是会下意识地说随便，你们定就好了。去年夏天，我去辽东半岛的最南端游玩，恰好当天天气晴好，就有幸目睹了黄渤海的分界线，景观很美，也很令人感叹。渤海略黄，黄海湛蓝，两海相交却不相容，彼此之间有一条清晰的边界。想来不容也是对的，毕竟是两片不同的海域，若融合在一起，还有何分别呢？生活中的物理边界都是一目了然的。你看，家家户户都有围墙，种花草或蔬菜的庭院有篱笆，田间地头有壕沟，这些边界都在传递同样的信息：这儿是我的地盘，我是它的主人，没有经过我的允许，谁都不可以越界。其实，我们的身体和心理也是有边界的。身体最基本的边界就是皮肤，它可以防止细菌的入侵，这是清晰可见的。然而，心理的边界并不是很外显，它隐含在语言、情绪、态度还有信念中。有心理边界意识的人和缺少心理边界意识的人，在生活中的表现完全不同。
美国心理学家约翰·汤森德博士指出，心理边界健全的人对于生活和他人都有明确的态度，做事的立场也很坚定，观点清晰，有自己的追求和信仰。反之，没有心理边界的人，由于内心缺少判断的标准，所以做什么事情都是犹豫不决，态度暧昧，对待工作、生活、感情都没有参考的标准。这样的人在参与人际交往的过程中，就总是处于被动的境地。一旦别人的态度稍微强势一些，他们就会毫不犹豫地妥协、退让。构建心理边界的意义，是让我们拥有一个独立而强大的人格，更好地了解自己的情绪、感受和需求。遇到不喜欢的事情，超出承受范围的请求，以及不公平、不舒适的对待时，敢于捍卫自己的尊严和感受，学会真正的爱自己，同时也学会真正的爱他人。透过约翰·汤森德博士的描述，我们也可以清楚地认识到，多数讨好型人格者是缺少心理边界意识的。他们不敢拒绝别人的无理请求，也不敢表达自己的真实想法。别人抛过来的所有情绪和问题，他们都会无条件地接受。而更可悲的是，即使别人没有把麻烦抛给他们，讨好型人格者也会主动上前去背负原本不属于自己的包袱。我们来看看 Sis 的故事。Sis 的工作能力很强，他在公司里担任助理的职位。不过他干的可不只是助理的活儿。每天早上，他第一个来到公司打扫整理。上司进门之后，他立刻把咖啡端了过去。同事在工作上捅了篓子，也会把烂摊子丢给他处理。上周公司要做一项提案，负责人是同事 Y 做事总是粗心大意的。近期上司想考验一下 Y 的态度和能力，以此来作为去留的考量。可想而知，接下这个项目以后， Y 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但是他并没有表现出强大的行动力，似乎有点破罐子破摔的意思。见 Y 愁眉苦脸、唉声叹气的样子， Sis 内心那个老好人瞬间被唤醒了。他心想，再懒散下去他就失业了，不行，得帮帮他。接着他就主动把自己对这个提案的一些想法发给了 Y， 让他作为参考，还强调有需要帮忙的地方随时跟我说。最后 Y 当然是顺利地通过了考核，当然这里面有一半的功劳都是 Sis 的。他本以为经过这件事情 Y 的工作态度会有改观，没想到仅仅过了半个月，小组合作一个项目的时候，竟有人把估价单搞错了。上司追责 Sis 就询问了一圈，发现就是 Y 出的错，可他却请病假躲了。为了平息上司的怒气，尽快解决问题， Sis 只好重新做了一份估价单，活活地背下了这口黑锅。很明显，同事 Y 的工作态度存在问题，做事不认真，缺少责任感。可是过度共情的 Sis 却认为 Y 的粗心大意是事出有因。为了不让 Y 遭到解雇，他就主动站出来，帮助 Y 去处理提案的事情。而这根本就不是他的事，对方也没有开口向他求助。当别人陷入困境，遭遇情绪困扰，或者是在生活中挣扎的时候，讨好型人格者总是想帮助他们过得更好，总是认为自己需要对这一切负责。这种过度的责任感混淆了关系中的边界，让他们分不清哪些责任是自己的，哪些责任是别人的，所以经常就会把自己搞得疲惫不堪。姑娘 H 的处境让我联想到了英剧《唐顿庄园》中那个厨房的女仆。她没有任何地位和尊严，人人都可以指使她。她总是选择隐忍退让，一次次地吞下苦涩和委屈。
其实事情本身没有多复杂，只要在群里说一句我现在课业比较重，没有时间和精力帮大家选购物品了，所以今后不能再帮大家代购喽，希望理解，然后就不用烦恼了。可是对于讨好型人格的 H 来说，说这样的话太难了，不敢开口，看似是害怕破坏与闺蜜之间的关系，实际上是害怕破坏她在闺蜜那里的好人形象。哪怕欠款这种事情已经侵犯了她的个人利益，她也没有制止和拒绝，而是碍于面子选择了默许。你应该也听过这句话，未经你的允许，没有人能够伤害你。讨好型人格者总是在关系中被轻视、被伤害、被辜负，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们缺少底线和原则，就算自己利益受损，也不敢维护，不敢反抗。他们沉浸在牺牲自己的利益成全他人这种道德式的自我绑架、自我感动中。虽说人生在世难得糊涂，做人做事没有必要斤斤计较，可是这并不意味着以下这几件事：不意味着可以习惯性的放任自己吃亏，不意味着没有底线的损伤自己的利益，不意味着为了不得罪他人而被迫隐忍，不意味着仅仅维系着表面的和气，却牺牲自己的利益去取悦他人。亲爱的，你要知道，讨好不是错，也不是罪过。如果可以有尊严地活着，如果可以遵从自己的内心做自己，谁也不愿意以卑微的方式活着。没有无缘无故的讨好，谁也不是天生的讨好者，是无法选择的环境和经历造就了讨好型人格者。如果你总是忍不住地取悦别人，你需要看见的是隐藏在讨好背后的那些创伤，看见自己的迫不得已。只有这样，你才会真正地懂得自己的不易，你才会放下内心对讨好型人格的羞愧和自责。那接下来，我们来聊聊讨好背后的心理困境。讨好型人格者就像是长着一对超级灵敏的触角，对于他人的情绪和感受，你会非常的敏感。哪怕不悦的神情在别人的脸上只停留了1秒钟，我们也能敏锐地捕捉到，并且很快就在内心掀起波澜。紧接着，我们可能会做出一些取悦和讨好的行为，我们试图看到愉悦的神情重新回到对方脸上。对于讨好型人格者的这种敏感和讨好的行为，有些人觉得很难理解。每个人都会遇到烦心事，每天都会体会到不同的情绪，这不是很正常吗？为什么别人一不高兴，我就要去取悦他、讨好他呢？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呢？问题的症结恰恰就在这里。因为讨好型人格者的内心有一个不合理的假设，那就是别人的情绪变化与我息息相关。对方不高兴，那肯定是因为我做得不好。他们非常害怕别人对自己有负面的评价，而为了维持一贯的好印象，他们就时刻保持警惕，关注他人的情绪感受。Ken 就是这样，他特别擅长于观察别人的情绪。他说自己从小到大一直是这样的，不管是家人、亲戚、朋友，还是领导、同事，只要他们情绪有一点点异常，他都能非常敏锐地捕捉到，而周围的人都没有他这么敏感。在公司的时候，偶尔他也会问同事说，你有没有发现啊，领导今天脸色不太好哎，刚才开会的时候他还走神了几秒钟，他好像有什么心事吧？同事一脸诧异地摇摇头说，是吗？我怎么没发现？你想多了吧？正如同事所说，
Ken 确实比别人想得多得多。他不仅能够感受到别人的情绪变化，还会深受别人情绪的影响。特别是在社交场合当他询问别人一些事情的时候，哪怕对方只是迟疑了一瞬间，他也会敏锐地感觉到，并且很快在脑海里就对别人的迟疑进行了各种各样的解读。他会不会是嫌我很啰嗦？他是在想怎么拒绝我吗？别人的情绪变化在 Ken 的眼中好像是被放大了10倍、20倍。他似乎能感受到某种磁场，尤其是对生气、愤怒、失望这一类负面情绪，他的捕捉速度更是迅速。哪怕对方表面上看起来毫无波澜，嘴上也说着没事儿，可是 Ken 依然能够感受到平静之下的波涛汹涌。由于对他人的情绪太过于敏感，而且他总是忍不住的过度解读和琢磨，所以 Ken 感觉很不舒服。于是他总是试图让周围的人都保持一种愉悦的状态，一旦对方稍有不悦，他就会不自觉地取悦对方，以便安抚对方的负面情绪。别人都说 Ken 是一个善解人意的人，其实他自己也说不清楚，这么做到底是出于对别人的关心，还是为了消除别人的情绪变化给自己带来的影响。有时候Ken 也希望自己能钝感一点，可无奈的是，他关不上自己这些异常敏感的雷达。为什么讨好型人格者对于他人的情绪变化如此敏感呢？美国心理学博士伊莱恩·阿伦是最早对高敏感人群进行研究的心理学家之一。他指出人群中约有20%的人有着异常敏感的神经系统，在同样的情形和刺激下，他们能够感受到被他人忽略掉的微妙的事物，然后就自然而然地处于一种被激发的状态，在面对他人情绪变化的时候，也会表现出更强烈的生理反应。如果把大脑的过滤器比作一个筛子的话，那么多数人的筛网是比较精细的，有很强的过滤能力，就可以把很多信息挡在外边，避免受其干扰和影响。而相比较之下，高度敏感者的大脑的筛网会比较稀疏，多数人难以察觉的那些信息就会统统涌入他们的大脑，迫使他们对其进行加工处理，他们因此就表现出与常人不太一样的强烈的反应。我们要说，讨好型人格者对于他人情绪过度敏感的特质，虽然有生理机制的影响，但是先天因素也是一部分原因，而更多的是在后天的成长过程中慢慢形成的。就拿 Ken 来说吧，他身上的第一个因素是长期生活在危险的环境中，把情绪变化视为危险的信号。Ken 自幼跟父亲一起生活，父亲的情绪很不稳定，父亲动不动就发脾气，有的时候还会对 Ken 动手。生活在这样的家庭环境中， Ken 如履薄冰，他处在一种持续惊恐、焦虑还有恐惧的状态。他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所以只能小心翼翼的避免给自己带来痛苦。上小学的时候， Ken 就可以从父亲的眼神或者是语气中解读出他的心情。他会尽量的做到听话，保持安静，甚至走路都是轻手轻脚，生怕吵到睡着的父亲。这样的成长经历让 Ken 被迫学会了对他人的情绪保持高度的敏感。而在讨好型人格者看来，他人的情绪变化是一个危险信号，他们必须第一时间察觉到别人在情绪上的细微变化，然后迅速做好应对准备，这样才能最大限度地保护自己。所以一看到别人出现不悦的情绪，他们就会本能地感到焦灼和不安。为了重新获得安全感，他们就必须要看到别人平静或者开心，这时候他就会下意识地做出取悦的行为。第二个因素，我们换一个人，看看 Susan。她就是长期生活在一个批评的环境中，
所以就会把情绪变化视为对自己的批判。苏森的父母都是中学教师，对他的要求非常高，甚至说苛刻也绝不为过。考试得了100分是应该的，要是得了98，就会拼命追问那2分是怎么丢的。哪一道题目做错了，就要做上10道同类题来补缺。总之，表现好了没有夸奖，表现不好一定受惩罚。其实对于父母的言辞批评，苏森尚且可以忍受，他感到虐心的其实是母亲的沉默。当他没有达到母亲要求的时候，母亲有时候并不会指责他，而是一句话都不跟他说，只顾自己叹气。那一声声的叹息虽然没有任何言语流露，可是苏森听到的是母亲对自己的失望。所以长大之后的苏森特别害怕面对别人的沉默，哪怕别人是在思考问题或者走神了，他也会觉得那是对自己的批判，是在指责自己不够好。临床心理学家研究指出，以批评为主的教养方式会对孩子造成深远的影响，它会将孩子大脑训练成一种过度强调过失的模式。孩子会把父母的苛责内化，他会认为那就是对自己的客观评价，自己就是那么糟糕，那么差劲。长大之后，他们对于别人的情绪变化就会变得格外敏感，并且将别人的情绪视为对自己的批判。于是，为了让别人喜欢自己，对自己满意，他们就会用讨好的方式去平复他人的情绪。所以，长期生活在危险性和批评性的环境中，就很容易形成讨好型的人格。为了避免自己受到伤害，或者避免受到负面的评价，他们只能先入为主，假定对方的负面情绪一定和自己相关。在没有受到伤害和没有受到批评之前，他们要率先做好讨好的举动，以避免那些他们不想看见的情景。即使那些情景出现的可能性是0，他们也要做好万全的准备。讨好型人格者在和他人的关系中，总是会自动地将自己放在一个取悦别人的位置上。如果你看过《被嫌弃的松子的一生》，你一定记得这句话：生而为人，我很抱歉。童年时代的松子是一个漂亮单纯的小姑娘，她也和很多的女孩子一样，有过白雪公主和白天鹅的梦想。可是童年期的美好愿望和强烈需求却被那个体弱多病、久卧病榻的妹妹久美给夺走了。特别是父亲的爱，她更是一直都得不到。所以松子的内心就一直怨恨着久美，似乎有个声音在说，如果没有你，父亲就会喜欢我了，就是因为有了你，让我成了多余的。松子不知道怎么做才能让父亲像对待久美那样对待自己。他很努力地读书，一切选择都按照父亲的意愿做。有一次，他无意中做了个鬼脸，惹得父亲发笑了，他觉得好有成就感呀。后来，那个鬼脸竟然成了他的招牌表情。每次紧张的不知所措的时候，他就会不自觉地做个鬼脸，好像别人看到他那个样子，就会喜欢他，包容他。松子用做鬼脸取悦父亲，就获得了父亲的关注和疼爱。这种行为模式一直延续到他成年。他交往了好几个男朋友，落魄的作家、有妇之夫、街头混混。在每一段亲密关系中，他都试图用取悦的方式维系与对方的关系。他把讨好别人当成了获得幸福和爱的唯一途径。结果就在渴望被爱、取悦、被伤害、继续取悦的模式中度过了他的一生。关于讨好型人格的成因，心理学家归纳了不同的可能，但其中原生家庭的影响最为深刻。如果个体在早年时期
没有被给予足够的自主选择，或者养育者没有给予无条件的爱，他们就会认为只有自己做一点特别的事情才能得到父母的疼爱，于是他们就会下意识地去做符合父母期待的行为。成年之后，他们会将这种思维延伸，难以相信别人会无条件地爱自己。他们总是需要不断地从外界获得反馈，这才能确认自己是值得被爱的。安全感的根基通常都是来自早年养育者的支持和关爱，这是一个人内在力量的发源地。如果早期没有在情感上获得很好的回应，那么就容易在日后的心智旅程中走一些弯路。讨好型人格者总是会在关系中取悦别人，这恰恰是被不被爱、无价值感的内在信念困住了。他们会害怕自己被讨厌、被抛弃，为了维系被认可、被接受、被喜欢的形象，就不敢表现出任何的攻击性和伤害性，就只会一味的迁就和取悦，最后连最起码的尊严都失去了。正是因为觉得我不值得被爱，所以就更渴望获得他人的嘉许。如果收到的是负面的评价，就会被沮丧和失落包裹，强化自己一文不值的信念。为了消除这种不适感，讨好型人格者就会选用取悦的方式去兑换正面的评价。然而，这就像是一个恶性循环，因为你永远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然后你就只能持续不断地去讨好别人，哪怕这时候你已经身心俱疲，伤痕累累了。不，这是一个简单又干脆的字儿，可是它却是讨好型人格者的致命软肋。我们看看芊芊这个姑娘啊，她性格非常的温和，善解人意，经常被周围的人称赞是好姑娘。可是这个好姑娘活得一点都不开心，真实的她和现实的她经常发生争执和撕裂。真实的芊芊说：“你为什么要答应参加同学聚会？周末在家睡觉不好吗？”现实的芊芊会说：“嗨，同学难得邀约一次，不去的话好像不太好吧。”真实的芊芊又说：“难得有个清闲的周末，你在家里可以读2本书啊，现在又泡汤了。”可现实的芊芊说：“那我要说不去，他们会不会生气啊？会不会伤害我们之间的关系啊？”结果芊芊不好意思拒绝同学的邀约，她担心会让对方失望，会有损彼此之间的关系。为了确保同学不受伤害，她就选择了委曲求全，把煎熬留给自己。我们设想一下啊，假设芊芊拒绝了同学的邀约，结果会不会像她想的那么严重呢？其实那种糟糕的结果，90%是来自于芊芊内心的投射。别人在发出邀请的时候，早就已经想到了会有人来，也会有人不来。那为什么讨好型人格者总是会迁就别人，就算内心再怎么不情愿，也不敢拒绝呢？到底是什么困住了他们，让他们难以开口说个不字呢？乌小鱼有一篇刷爆网络的心理漫画，叫做《你为什么不敢拒绝别人》。这篇漫画适用于所有出于怕对方难过、失望而不敢拒绝的讨好型人格者。讨好型人格者很害怕拒绝会让别人生气，会破坏彼此之间的关系。其实啊，这种担忧大可不必。真正信任和尊重你的人，是不会因为合理的拒绝而恼火的。明明知道你不愿意，还非要让你勉为其难的人，那他看重的也只是你的利用价值，是不值得交心的。好，退一步说，就算你的拒绝是合理的，对方也难免会生气，是吗？但是这不是你的错啊。面对这样的情形，你不必有太多的内疚。有些人难过是因为这种拒绝的情境勾起了他过往的创伤，而那不是你造成的。
有些人难过是因为他们本身缺乏同理心，他们没有办法设身处地的为你着想。没有谁是一个不知疲倦的木头人，对那些不合理的、无能为力的请求，你一定要记得多多听听真实的自我的心声。你要尊重内心的情绪和感受。如果你盲目的接受别人的要求，不顾自身的情况，就如同自我的世界被别人的意志占满了，让身心持续处在紧张疲劳的状态。你既得不到协助，又无法完全摆脱，就只能拼命地压榨自己的时间和精力，然后激发更多的能量去兑现承诺。那样的话，你多累呀！契诃夫有一篇短篇小说叫《柔弱的人》，这篇小说把讨好型人格者的卑微和软弱描述得淋漓尽致。书中说，为了兼顾工作和孩子的教育，杰克先生给孩子们请了一位名叫尤利亚的家庭教师。尤利亚是一位涉世不深的年轻姑娘，性格温和，很好说话。让杰克感到意外和疑惑的是，尤利亚工作了2个月的时间，竟然没有向他要薪水，这让杰克感觉很不正常。那天，杰克主动把尤利亚请来，对局促不安的他说：我们来算算工钱吧。你可能很需要用钱，对吗？但是你太拘泥礼节，不肯开口。你已经工作2个月了，上个月的薪水我到现在都没给你。我和你谈过，每个月是30卢布。不是40卢布。尤利亚轻声地说。杰克摇摇头，打断了尤利亚的辩解，说：不是30卢布，我有记录的。我向来都是按照这个价钱给家庭教师付钱的。你待了整整2个月。是2个月零5天。尤利亚小声的辩解。杰克再次打断了他的话，说：就是2个月，我这里有记录的。按理说，我应该支付你60卢布，扣除9个星期天的工资，因为星期天你不用给孩子们上课，只是陪他们玩，另外还要减去3个节日的工资。尤利亚的脸涨得通红，依然是一言不发。杰克继续说，3个节日的工资一并扣除，应该扣12卢布。还有，孩子有4天病假，你牙痛了3天。夫人准许你午饭之后休息，所以扣除这些费用之后，我应该给你40卢布，没错吧？此时，尤利亚的眼睛已经红了，她开始轻声地咳嗽起来，但是她还是没有说。杰克见她还是没有异议，就再次开口说：你还打碎了一个带底碟的配套茶杯，扣除2卢布。因为你粗心大意，孩子爬树划破了衣服，扣除10卢布。女仆盗走了一双皮鞋，这也是你玩忽职守导致的，再扣5卢布吧。9号那天你支取了9卢布。尤利亚再也忍不了了，她说：我没有支取过。杰克指着账本说：我这儿有记录，40再减26得14。尤利亚的眼泪已经止不住了，她用颤抖的声音说：我只从夫人那里支取了3卢布，此外就再也没有支取过了。杰克看了看账本说：是吗？那这么说是我漏记了。好，从14卢布里再扣除3卢布，那就是11卢布。这是你的薪水，拿好了。尤利亚接过钱，小声地说：谢谢。这时，杰克忽然站起来，开始快速来回地行走起来。他急促地说：你为什么要说谢谢？分明是我洗劫了你，是我偷了你的钱，你为什么要谢我？你不应该愤怒吗？尤利亚说：在其他地方1文钱都不给。杰克叹了一口气，说：难怪呀，你的经历太残酷了。刚才我只是跟你开个玩笑，80卢布我早就给你装在信封里了。我只是不知道你为什么不抗议呢？为什么沉默不语？为什么这么软弱呢？
这是小说，但是艺术源自生活。现实中，讨好型人格者可能没有这样夸张的经历。这个家庭教师尤利亚，她没有做错任何事情，可是她连自己应得的报酬都不敢争取，还任由雇主随意克扣自己的工资，一句反抗的话都不敢说。自始至终，她都没有把自己和雇主放在平等的位置上，她甚至认为雇主是施舍给自己一份工作，所以他能给自己发工资已经是莫大的恩惠了。他完全没有意识到，这是自己辛苦劳作换来的报酬，他本来就是自己该拿的钱。尤利亚就是一个讨好型人格者的缩影，在他们的内心深处，大多都有一个自卑又软弱的小孩，在潜意识里，他有一种强烈的不配得感，他总是觉得自己低人一等，不值得被重视，不配提出自己的需求，从来不敢为自己争取什么。即使是在受到别人侵犯、刁难或者是欺负的时候，他也不敢反抗，总觉得这一定是自己做的不够好，才会被别人这么对待，只有顺从和迎合才能让他人对自己改观。心理学上的配得感是指一个人对自己的价值和能力有清晰的认知与自信，相信自己配得上更好的物质、认可、关怀与爱，即我值得拥有。我们再来看一个生活中的小孩吧。这个来访者叫小雨，读小学的时候，他曾经遭受过校园欺凌，班里有2个孩子总是找他要零用钱，还动不动就制造点事端，故意让他出糗。小雨试图向父母求助，可没想到父亲却反过来质问他，为什么他们总缠着你呀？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得在自己身上找找原因。一个在外面受了欺负的孩子，本能地向父母寻求庇护，渴望被支持、被关爱，渴望他们能体会到自己的委屈。然而，父母非但没有接住小雨的情绪，还把他所有的感受都强压下去，让他反思自己的所谓错误。当这种自我归因被反复的强化的时候，小雨的内心就会认为，如果别人对我不够友好，那可能就是我做的不好，我不配被人善待。自我归因是一种适应性功能，也就是通过把问题归咎于自己来贬低和伤害自己，从而为完全随机的事件注入意义，让这个事情重新变得可控起来。我不配是一个负面的自我信念，它会影响个体的自尊水平和配得感。有时候，为了维持内在的这一自我信念，人们可能会排斥掉很多好的东西，哪怕这个自我信念是不真实的。努力学习得到了老师的关注，内心就开始惶恐，认为自己不可能成为尖子生。减肥刚刚有成效，马上要变瘦，忽然觉得自己不可能拥有女神的身材。接到了大公司的入职邀请，却找个理由推掉了，因为不敢相信自己可以成为其中的一员。不敢接受条件优越的异性，总觉得自己配不上对方，只能将就着选一个条件不如自己的人。这样做，结果不难想象。学习总是不能有突破的成绩，减肥总是反反复复，工作总是在小公司里当着普通的职员，恋爱呢，总是在消耗的关系里挣扎来去。更可怕的是，这样的情形又进一步巩固了自我信念，那就是看，我就是配不上。这就是一场自证的预言。如果讨好型人格者无法走出我不配这样的心理困境，那么这种糟糕的循环就会一直持续下去。那么怎么才能打破这个恶性循环呢？说几句话吧。从现在开始，不断地提醒自己，过去发生的那些事情不是因为我不好，过去没有被认真对待，不是因为我不配，
你需要树立一个全新的信念，那就是那些糟糕的经历不是我的错，不能说明我是一个怎样的人。改变往往就发生在理解的那一刻。每个人对于家的感受都是不一样的。在小亚的记忆中，家是和痛苦、艰难、压抑连接在一起的。上中学的时候，小亚的父亲单位效益不好，解散了，家里的经济状况随之就变得很拮据。父亲没什么学历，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手艺，所以很长时间都没有找到新的工作。内心苦闷的他开始借酒浇愁，他逐渐染上了酗酒的毛病。从那以后，父亲的情绪变得很不稳定，动不动就发脾气，家里的氛围总是很紧张。小亚置身其中，常常觉得透不过气来。15岁的小亚目睹着家里发生的一切，可是他却要装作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他心想，是不是我努力学习，每次都考第一，父亲就会高兴吗？他高兴了，家里的问题是不是就能解决了？唉，可是我的成绩一直都不理想，我太没用了。小亚没有意识到，当他有了这些想法的时候，他已经在归罪自责了。他想对父亲的失业负责，他想对家里拮据的经济情况负责，想对紧张的家庭氛围负责。也正是从那时候起，他的负罪感和低价值感就开始形成了，这使得他在日后的生活中总是会无意识的就陷入对别人事情负责的想法。现在的小亚已经工作5、6年了，他对工作非常负责，处理重要任务的时候，他经常加班加点，生怕出现任何纰漏。虽然老板肯定他的付出，看重他的人品，可是他总是被焦虑、压力裹挟着，哪怕一点小小的失误，他也会在自责和痛苦的漩涡中挣扎着爬不起来。责任感向来被视为一种高尚的品质，它代表着恪守承诺、严谨自律。然而，责任感过强也不是一件好事，它会给个体带来沉重的心理负担。那么这种现象在心理学上就被称为过度责任感。在讨好型人格者身上，我们经常会看到这种过度责任感。比方说，我随便说几个表现啊。表现1，当周围的人难过的时候，你自己也会感到难过。表现2，当自己设定一个限制或者提出一种偏好的时候，你就会认为自己需要对别人的反应负责。表现3，倾向于优先考虑别人的需要，而不是自己的需要。表现4，经常觉得伴侣或者孩子的行为就是对自己个人好坏的反应。表现5，当关心的人身处痛苦的时候，你会有强烈的要帮助对方解决问题的冲动。表现6，认为不能阻止伤害的发生和故意伤害是一样的。表现7，工作比其他人更努力。表现8，总是替他人担心，为他人着想。表现9，明明不是自己的错，可是却为此感到深深自责。讨好型人格者会过分关注他人的需求和期待，他会害怕失败，更害怕让人失望，所以他们不允许自己犯错，无论是工作还是生活，总是会过度的付出，过度的努力，经常会忽视自己的需求和感受，然后就陷入讨好的行为模式。过度责任是一把沉重的枷锁，让人时刻不得放松。过度责任像一把悬着的剑，你不知道哪一刻它会掉下来，就让人一直惶恐不安。另外，过度责任很容易给人带来羞耻感，因为一旦你无法扛起责任，你就会觉得自己软弱无能，你会切断与内在力量的连接。在这样的状态下，
你就很容易被自恋型人格者所利用。比如说，自恋型的男友说自己很难过、很失望，那么讨好型人格的女友就会觉得一定是我做的不好，于是他就会对自我的评价越来越低，最后就被对方实施了精神操控。心理学家霍夫曼认为，正常的内疚是指一个人伤害了其他人，或者是违反了道德准则，从而就会产生良心上的反省，并且对行为负有责任，这样一种负性的体现。可是这个世界上不存在完人或者圣人，没有人能够保证自己的言行举止完全符合自己订立的标准，哪怕是非常优秀的人，也会难免有意无意做出冒犯或者伤害他人的行为的时候。所以内疚的感受对于我们来说都不陌生，甚至我们可能很熟悉这种体验。相关的研究统计数据显示人们每天大概都会有2个小时的时间会感觉轻微的内疚，每个月会有3.5个小时会产生严重的内疚。适当的内疚是健康的，那是我们获取责任感的一种重要方式，会提醒我们要做一个善良的人，对他人有益的人。而这种情绪体验犹如一个警报器，倘若我们已经做了，或者即将做一些违反个人标准，或者是对他人会造成伤害的事情，我们可以及时的对自己的行为进行评估、调整，尽力的弥补。可是千万记住，不是所有的内疚都是必要的，也不是所有的内疚都是健康的。在日剧《无法成为野兽的我们》当中，30岁的职业女性深海晶，每天早上都会被老板的连环短信叫醒，一个人干着全小组的事情，却连一句感谢和笑脸都换不来。同事完不成的任务，她主动帮忙；同事甩下的锅，她咬牙接盘；新人得罪了客户，她去收拾烂摊子，甚至被迫给客户下跪。回来却遭到新人的嘲笑，说要我给那种大叔下跪，我可受不了。被前公司邀约参加联谊会，他颇受欢迎，因为他会像一个服务生一样忙前忙后照顾所有人。看到深海晶的这些行为，不少观众都吐槽，简直是又气又恨。气的是他的软弱、讨好、妥协、退让，没有底线；恨的是他自讨苦吃、自取其辱、自作自受。其实有很多事情他是完全可以不用去做的，与他也没有任何关系。同事做错了事，惹怒了客户，那个同事应该为此负责，哪怕最后被公司开除了，那也是他应该承受的。可是深海晶却把这些烂摊子全接手里了。当客户提出让他下跪的要求时，他竟然也照做了。没有人让深海晶活得这么的窝囊，那些原本就不是他负责的工作，为什么他会大包大揽全堆到自己身上呢？按照正常的逻辑来看，深海晶的做法确实有些荒谬，可能作为一个讨好型人格者，他的做法也是合情合理吧。但是这个合情合理必须打一个双引号，因为这只不过是符合他自己那一套逻辑，那就是一旦别人因为没有得到我的帮助而遭到惩罚，我就会内疚，我就会觉得都怪我害了他们。可是由他人行为导致的，本来不需要也不应该产生的不适当的内疚，在心理学上被叫做被动内疚，这是一种不健康的内疚。讨好型人格者会很关注别人的感受，当别人遇到麻烦事或者是陷入困境的时候，他们都会感同身受。此时如果拒绝帮助别人，注意哦，这不是主动拒绝，而是不主动伸出援手，他就会认为是自己伤害了对方，就会引发强烈的内疚。而为了获得心理安慰，降低这种内疚感，老好人就会努力做出一些原本不需要去做的补偿行为，比如说给对方买一杯咖啡，或者直接帮对方处理烂摊子。
那到底是什么激发了讨好型人格者心中的这种被动内疚呢？原因之一长期生活在充满暴力、冲突以及争执的环境中。美国精神科医师彼得·布雷根曾经在2015年提出过一个观点，那就是内疚是促进社会合作的机制。他认为，在充满暴力和争执的家庭中长大的人是很容易被激起被动内疚的。他们通过内疚让自己退让，让自己显得不那么有攻击性，从而就能换取家庭关系的和睦了。激发起被动内疚的第二个因素就是长期生活在要求严苛、高道德标准的环境中。相关的研究显示，人们不仅会因为伤害他人而内疚，那些想做却没有做的事情也会让人感到内疚。如果一个人生活在家教森严、高道德标准的环境中，他会对自我的要求十分严苛，于是动不动就觉得我自己做错了，这样就很容易产生被动内疚。讨好型人格者常常会觉得自己做得不够好，或者是为他人做得不够多，然后就产生被动内疚的感觉。可实际上，这不是事实和真相，而是因为你太在意别人的感受了，而且你总是会过分关注和自己有关的那些负面事件，然后就对自己容易产生认知偏差。回想一下，你会觉得同事、朋友为你付出的不够多吗？如果你没有这样的想法，那为什么你会觉得自己为别人做的不够多呢？那最大的可能性就是这种思维模式已经成了你的习惯，让你在遇到类似情境的时候就不自觉地这样认为，并且自然地做出讨好的行动。所以下一次当你想要对别人做出补偿行为之前，不妨给自己冷静一下，10秒钟的时间，扪心自问一下，真的有必要这么做吗？我是真的做错了，还是被动内疚在促使我去讨好对方？当你意识到了被动内疚的存在，你就已经阻断了原来的自动模式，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练习，它会让你慢慢建立全新的认知，那就是既然是别人的问题，我有什么理由要内疚呢？在中国这种含蓄内敛的文化底色之下，直白地表达爱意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可是对有些人来说，比我爱你更难以启齿的是我需要。艾琳和男朋友交往1年了，在这段亲密关系中，她始终觉得自己在对方面前不够真实，不够自然。因为她不敢开口跟男朋友提要求，无论是渴望对方送自己一束花，还是想让对方送自己上班，或者就是想共同品尝一家网红餐厅，她都不敢说出来。她怕对方会拒绝自己，会讨厌自己。好巧丽的困惑和艾琳差不多，她也是不敢表达自己的需求，只不过她现在暂时单身，这种情况就更多体现在工作中。在同事眼里，丽热情友善，工作能力也强，可其实她过得并不舒服。她一直在超负荷的工作，面对工作拖拉、效率低下的组员，她总是忍气吞声，默默地就替对方分担掉了。她比其他人做事都更加尽心，可是她却不敢向老板提出加薪的要求。话虽然没有说出来，可是这种感受是真实存在的。所以她经常因为这些事情感到心烦，给自己造成了严重的精神内耗。无论是艾琳还是丽，在与他人的关系中，他们都表现出了讨好型人格者特质。他们渴望维持一种好人的形象，不敢向他人表达自己真实的需求，哪怕这种要求是合理的、正当的，或是很小的一件事，他们仍然觉得难以启齿。为什么讨好型人格者不敢向他人提要求呢？究竟是什么困住了他们？心理学家认为，
致使个体难以表达个人需求的原因是复杂的，但是主要体现又有2个方面。第一呢，是认知偏差，会认为表达需求就是不好的。如果一个人在成长过程中总是被灌输这样的理念，你要坚强，你要独立，你要靠自己，你要赢过他人，那他就会建立一种比较局限的认知，会将表达需要视为一种软弱的、无能的表现。那么即使遇到了麻烦，他也会想着我自己解决，不好意思向他人开口。还有一些人受到养育模式的影响，会不断地体验并且强化这样一种情感，那就是表达需求是不好的，是不招人喜欢的，是被最重要的人，也就是那个养育者讨厌和抛弃的。成年之后，他们会在其他的人际关系中也延续这一思维模式，因为害怕被嫌恶而不敢提要求。另外一种体现是习得性无助，这往往是因为你有过多次需求被忽视的经历。在心理学上有一个现象叫习得性无助，这是指一个人经历了失败和挫折之后，在面对问题的时候会产生一种无能为力的心理状态以及行为。如果一个人有过多次提出需求却又被忽视的经历，他就会认为表达自己的需求是没有意义的，是不可能得到满足的，进而他产生一种无能为力的心理状态，就不再敢表达自己的需求了。在成长过程中，孩子最初都是可以主动表达需求的，绝对不会因此感到羞耻。可是，当这份需求说出来之后，如果面对的是一次次的拒绝、否定或指责，他就会逐渐内化出一个经验，那就是对别人来说，我的需求是不重要的，而表达需求是会招人讨厌、被人拒绝的。来访者琪琪跟我讲过，他小的时候家里经济条件不好，每次学校让交书本费，母亲都会抱怨说整天要钱。虽然他不是要用钱来满足自己的私欲，可是母亲的态度却让他感觉到自己就是一个累赘，自己提出的需求给母亲带来了麻烦，所以他不敢轻易地向别人提要求，甚至不敢花钱满足自己的需求。每次买东西的时候都要先看价格，稍微贵一点的都舍不得买。他的潜意识里总是觉得不应该，我怎么能买这么贵的东西呢？没有人生来就是讨好型人格，每一个讨好他人、压抑自我需求的人，都曾经有过未被善待的经历。年少的琪琪在向母亲提出需求的时候，得到的反馈是抱怨和愤怒，这样的体验给他留下了创伤，让他对提出需求感到羞耻，并且形成了一个错误信念，那就是提出需求就会给别人带来麻烦，会惹人厌恶。就是因为我不好，我才会经历这样的事，我是一个不配被满足需求的人。在过往的经验里，作为孩子的你体验到了不被满足的挫折，它让你渐渐忘记了自己的需求，认为自己不值得被满足。可是现在，已经作为成年人的你，是完全有能力走出这种心理困境，去满足自己需求的。你要树立一个全新的认知，那就是我的需求是重要的，有需求不是一件可耻的事情，我可以落落大方地提出自己的要求。当你逐渐体验到自己可以提出要求，而且自己的要求被别人看见又得到回应的时候，这种持续正向的体验就会缓解你对表达需求的恐惧，从而就逐步替代原有的负向体验。当然，在你练习表达需求以及提要求的过程中，你仍然有可能会遭受拒绝，或者说你得不到一个想要的结果。可是这并不意味着提要求是错的，更不意味着我不值得被满足。只不过是当下的这个人无法在这件事情上满足你的要求。
你要接纳结果的多种可能性，以多元的视角去看待自己与环境，也可以同时去尝试与对方讨论自己的感受，促进沟通，相互理解。切记，表达我需要，那是为了接近真实的自己，是对自己和他人的信任，更是建立真实关系的开始。以讨好的姿态示人，你真的能获得别人的好吗？过度随和、过度付出，一味地迁就他人，创造不出和谐的人际关系，得到的只有他人的轻视。与人相处，不是自己或者对方单方面的事情，而是两个人的事。你的不拒绝、不反驳，看起来是为了照顾别人的感受，实际上，这是一种对自我的不尊重。你用什么样的态度对待自己，就决定了别人用什么样的态度去对待你。在成长的过程中，父母总是提醒杨帆，人生在世啊，要与人为善，要懂得退让，忍一时风平浪静，退一步海阔天空。这些话印刻在杨帆的心里，他也顺利长成了一个性格温和、容易相处的人，很少和别人发生矛盾。可是不发脾气，不代表没有脾气。实际上，杨帆经常极力地压制自己的脾气，为的是呈现出一种平静温和的形象。这种感觉并不舒服，甚至有时候会让他感到迷茫。遇到一些说话没分寸的人，他内心特别愤怒，可又不愿意给人留下暴脾气、没教养的印象，就只好强忍着，装出一副从容的样子，把所有的惊涛骇浪都压在自己心底。也许杨帆父母那番话的意思啊，是想强调不要什么事儿都斤斤计较，那样活得太辛苦了，也很难和别人融洽的相处。可遗憾的是，在传递这个理念的时候，他们没有告诉杨帆，隐忍和退让限度在哪里呢？什么情况下需要退让，什么情况下无需忍耐呢？少了这样的解释，杨帆就只记得遇事要忍让，总想着委曲求全，却不知道善意和隐忍不能免去所有的麻烦。不仅如此，有可能还会让自己陷入更艰难的处境。杨绛先生有一句话，你有不伤别人的教养，却缺少一种不被别人伤害的气场。若没有人护你周全，就请你以后善良中带点锋芒，为自己保驾护航。树欲静而风不止，你越想息事宁人，不平静的事就越会来招惹你。你越想当一个隐忍的老好人，就越是被人无止境的侵犯底线。要真是鸡毛蒜皮的小事，的确没有必要大动干戈，可是保留脾气是应该的，不能什么事情都往后退。你要让对方看清楚你的态度，不能做砧板上的鱼肉，任人宰割，毫无抗拒之力。不要总是用扭曲的好人思想来麻痹自己，认为自己对别人好，别人就一定会对自己好。如果你的善良没有锋芒，那你迟早会遍体鳞伤。有幸读到一位哲人的肺腑之言，他试图让只会隐忍退让的老好人们看清一个事实，那就是我多么愿意别人欣赏我的礼貌，我的大度，可实际上他们只是享受我的礼貌，甚至奸污我的礼貌。有的人即使你无数次忍让他，也不能停止他的攻击和辱骂，他会越来越猖獗，到最后连我的家人都要连带一起骂。如果我不打断他，他是不会罢休的。现实不是一个理想的童话世界，并非所有人都会像你一样善良、温和、懂分寸。总会有一些人喜欢得寸进尺，喜欢变本加厉。没有锋芒的善意，在他们看来就是软弱好欺。没有底线的友好与隐忍，
换来的就是肆无忌惮的压榨和索取。温和友善是你的修养，但别磨掉自己的脾气，不要用勉强和委屈去压抑自己。该退步的时候宽容大度，该争取的时候绝不妥协。这份态度的存在，是为了提醒和警示他人，我不是一个人人可捏的软柿子，欺负我是要付出成本和代价的。善良是一种选择，不是一种责任。你可以选择对谁善良，也可以选择不再对谁友善。不要为了一双不合适的鞋子就委屈自己的脚。如果你很介意一件事情，不妨直接告诉他。如果你不愿意做一件事，也不要勉强。如果对方的侮辱让你愤怒，那就勇敢地谴责、反抗。作家余华说，当我们凶狠地对待这个世界时，世界突然变得温文尔雅了。你没必要表现得多么凶狠，只是别把自己规训成一只温顺乖巧的兔子，没有任何的攻击性，那就意味着人人都可以欺负你。你要做一只有刺、有爪、有獠牙，但是又不会轻易伤人的野兽。有爪牙才会让人敬畏，能自控才是修养。相信你也经常听到这样一句话，叫古语说嘛，吃亏是福。这句话在生意场上有着不可小觑的价值，因为它涉及的是一种利人又利己的观念。可是吃亏不是目的，这是一种双赢的策略。在经营人际关系和做生意的时候是有相通之处的，都需要具备双赢的思想。我们不能将其视为一种角斗，只顾追逐自己的利益最大化，而是要让双方保持一个利益的平衡。那如果总是锱铢必较，一点点亏都不想吃，总想成为获利的那一方，那这种平衡就会被打破，就导致关系破裂了。所以古人说吃亏是福，其实是一种利益交换。换句话说，只有在利益交换的前提下，吃亏才有可能演变成福气。眼前吃这一点小亏，可以换取更长远、更丰厚的利益。而至于这份福气具体指代的是什么，相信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理解。在现实生活中，许多人并没有真正领悟吃亏与福气之间的关系，反而在自身利益平白无故受到损害的时候，就把这句话搬出来，作为自我安慰。讨好型人格者经常会犯这样的毛病，他们放任自己吃亏，替别人踩坑、挡祸、背锅，以为这么做就可以带来福气，可结果却总是落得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比方说这个小伙子，我们称他为 C 君。C 君是某一个公司的程序员，可是他的工作不只是编程，更像是一个全能替补。每次公司推出新项目，全体员工都要迎来一场硬仗，可是总有些人做事习惯是拖延的。在他们看来，即使自己做不完，那也可以找 C 君帮忙。所以当项目截止日期临近的时候，他们就会齐刷刷的看向 C 君，见到他的工作进度快完成了，就开始对他说好话，求他帮助。结果哪里需要 C 君，他就去哪儿填补空缺。等到项目结束以后，这些同事会在言语上对 C 君大加赞赏。可要是结果或程序中出了问题， C 君就会落得一通埋怨。面对繁重的附加工作以及同事们不屑反怨的态度， C 君觉得很委屈。可是他又会自我安慰，他说，哎呀，反正公司的事情嘛，都是一样的，多劳多得，积累经验嘛。结果有一次C 君在帮助某位同事处理工作的时候，犯了一个重大的错误。原本呢，做完自己分内的事情就已经很累了，在精力体力不足的情况下，还要执行高强度的任务，这自然是很容易出问题的。同事很巧妙地把责任就给推了，可是 C 君呢，也默默就承受了。结果就是被领导狠狠地处罚了一通。这件事情发生后不久，公司的资金链就出现了问题，
裁员不可避免了。C 君来公司只有1年多的时间，算不上老员工。虽然工作上勤勤恳恳，也乐于助人，可是他在本职工作上没有什么突出的表现。最终，公司没有留下这个干活最多的 C 君。在办公室收拾东西的时候，以往得到 C 君不少帮助的同事们并没有表现出不舍，他们仍然只是忙着自己手里的事情，流于形式的说一句：哎呀，你这么年轻，不愁找不着好去处。这样的情景让 C 君既心寒又心酸，他忍不住质问：都说吃亏是福，我平时吃了那么多亏，为什么到最后吃大亏的还是我？ C 君的遭遇着实是有些可怜，但是这份可怜的背后，我们要看到也有一点儿咎由自取吧，不能全怪他人。工作拖拉的同事总想把自己的事情丢给 C 君， C 君是完全可以不接受这些请求的。同事之间的关系是平等的，大家都是芸芸众生中的普通人，都没有那么多时间和精力。尽心尽力做好自己的事情是本分，在有条件的情况下助人一把是美德，不接受附加的分外事，那也是合乎情理的。大家都是各凭本事吃饭，谈不上谁亏欠谁。退一步说，即使是给同事提供帮助，那也应当让对方仔细进行检查和核实，不能平白无故的就背上一份沉重的责任，到最后落一个吃力不讨好。无关紧要的小事上糊涂一点，不会有什么大损失，也能够彰显出你的格局和气度。生意场上主动让出一部分利益，那是一种双赢策略，可以换回更长时间的合作。如果不分轻重，什么亏都吃，被人坑了还要默默忍受，买了假冒的商品不求索赔，那就不是胸襟宽广了，是软弱无能。见过诺诺的人多半会用温柔来形容他，他说话细声细气，也很善解人意。读大4的时候，比诺诺小一届的男生 W 向他展开了热烈的追求。W 是一个艺术生，骨子里充满了浪漫的情怀，从没有谈过恋爱的诺诺被他的气质和举止打动了。很快，诺诺大学毕业了，找到了一份薪资待遇还不错的工作，所以在和 W 相处的过程中，他就主动承担起了生活费还有日常的花销。不仅如此，他还经常给 W 买各种衣物。最初，这个 W 很感谢诺诺的付出，声称毕业之后一定努力找工作，和他一起奔赴未来。有了 W 的承诺，诺诺就更加愿意无条件的付出了，不仅在金钱上支持他，还在他学校附近租了一间公寓。白天诺诺去上班，给 W 就留出一个独处的空间，让他安心创作。后来 W 就渐渐习惯了诺诺对自己的付出，他有什么想法就会跟诺诺说。有时候 W 提出的需求确实会给诺诺带来一些经济压力，可是他不忍拒绝，都会尽量的满足他。W 毕业以后尝试过去找工作，但是因为生性就不喜欢拘束，所以他还是决定做一名自由的插画师。于是诺诺每天就朝9晚5的工作， W 在家创作。有时候 W 也会跟朋友出去玩，可是他从来没有带上诺诺，周围的人也不知道他有一个女朋友。诺诺的父母是知道他有男朋友的，一直想见 W， 可是 W 总是找借口回拒。诺诺心里其实很别扭，可是他从来没有在 W 面前表现出任何不满，每一次都是默默接受 W 的理由。虽然那些理由他自己并不相信。不久之后，留校任教的另外一位同学告诉诺诺， W 在学校里认识了一个音乐系的女孩，两个人经常见面，这关系好像不太一样啊。诺诺陷入了痛苦的挣扎，他的内心涌动着复杂的情绪。一方面，他想要向 W 要个说法，却不知道该怎么开口和 W 谈论这些事情，
就怕对方指责自己胡思乱想。另一方面，他又很愤怒，很不甘心，为 W 付出了那么多，他为什么要这样对自己呢？这样的一些场景总是会络绎不绝地在生活中上演。情感关系中的老好人为朋友、为爱人尽心全力的付出，结果却没有换得对方的真心。他们也会像诺诺一样发出质问：我对他那么好，为什么他还离开我？我对朋友从来都是有求必应，为什么我遇难的时候没有一个人出来帮我？我想不明白，为什么善良的人总是被人欺负啊？真的是人心凉薄，善良的人总被辜负吗？我们不能否认老好人在关系中的付出，但是我们也有必要从另一个新角度重新审视这个问题。在老好人的认知中，付出和迁就就象征着善良和爱。他们自认为只要是真诚待人，不吝奉献，就一定能够换得别人的真心。所以即使是牺牲自己一些利益，也在所不惜。这就是一种严重的认知偏差。当一个人只知道付出和迁就他人时，就不可能再成为自己了。他的生活会被别人的期待和要求填满了。如果将这种善良给了那些只知道索取的人，那换来的就不是同等的善待和关爱，而是无情的践踏与伤害。在诺诺和男朋友 W 的交往过程中，他已经不知不觉把对方视为全部了，会甘愿委屈自己去满足对方的需求。这时候他已经完全不考虑自己的感受了。这种姿态原本就是一种讨好，可是随着时间的推移，诺诺和 W 却把它做成了习惯。诺诺过度的付出， W 欣然的接受。久而久之， W 就不再对诺诺心存感激了，甚至会觉得他很烦。蔡康永说过一句话：容忍会导致我们不被在意，不在意就会使我们失去活着的滋味。在任何一段关系中，如果总是习惯性的付出和迁就，你就总是会无限制的容忍和牺牲，那么你就会失去自我，变得不被重视。一个没有自我的人，谈何吸引力呢？女作家玛格丽特·米切尔生来就有一种反叛的气质。成年后的她因为一时冲动嫁给了酒商厄普孝，可惜这段婚姻不久之后便以失败告终了。与其说是厄普孝冷酷无情、酗酒成性毁了这段婚姻，不如说是玛格丽特的爱情观有了缺陷。她太迷恋于厄普孝了，简直就是一种仰天膜拜的姿态。如此卑微的爱，就助长了厄普孝的狂放不羁，对玛格丽特越来越不在乎。这场失败的婚姻让玛格丽特明白，平等和尊重在婚姻中有多重要。所以玛格丽特在离婚之后并没有消沉和颓废。振作起来之后，她又遇到了记者约翰·马什，和他结婚了。他打破当时的惯例，在门牌上写下了2个人的名字。他说：我要告诉所有人，里面住着的是2个主人，他们是完全平等的。他坚决不从夫姓，让守旧的亚特兰大社交界大为惊讶。恰好约翰·马什也提倡夫妻平等，他一直支持和深爱着玛格丽特。在他的鼓励和支持下，玛格丽特开始从事他所喜欢的写作。10年之后，《飘》正式出版，他一夜成名。一段健康的关系是应该建立在平等和尊重的基础上，不要因为爱就失去了自我，也不要因为恐惧而过度迁就对方。保持独立的自我，学会适当的拒绝，远比一味的讨好更能让对方明白该如何正确的对待你。讨好型人格者经常会陷入一种纠结的处境，比如面对别人的诚恳邀请，明明很想拒绝，可为了维护自身的形象，维持和和气气的氛围，只得违心地把不字咽进肚子里。他们自认为委屈一下自己就能相安无事了，
却没有意识到，这种委屈最终会藏在心底，酿成自我冲突。赵小姐和同事小野的关系很好，两个人年纪差不多，兴趣爱好也很相似，所以经常一起约着出去吃饭、逛街、玩。他们同样在市场部工作，小野的销售业绩很突出，很受领导的赏识。前段时间刚刚被提拔为销售2组负责人。为了庆祝晋升，小野准备邀请几个朋友到家里聚餐，其中也就包括赵小姐。看到小野晋升，赵小姐是真心的为他感到高兴，也很想参加这个聚会。可是当她得知聚会被安排在周五的晚上，赵小姐有点迟疑了，因为那天晚上刚好有一场她特别喜欢的音乐剧，错过这场之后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有机会了。去年就是因为在外地出差，她没能看上演出，这次机会难得，她可真不想再错过了。赵小姐很想跟小野说明实情，可是还没开口，小野就先向她发出邀请。小野说：哎，这儿，你晚上陪我一块儿去买食材吧，帮我想想我都得准备哪些东西啊？啊，对了，我特意准备了一瓶好酒，哎，就是你上次说特别想尝的那款，我给你备好了啊。小野的热情和真诚让赵小姐很感动，她实在是不想扫小野的兴，话到嘴边又硬生生地咽了下去。她还想到，要是自己不参加聚会，小野会不会觉得自己对她的晋升有想法，会不会影响两个人的关系呢？思前想后，赵小姐还是决定赴约，放弃了那场心仪的音乐剧。聚会的那天晚上，大家玩的都很开心，可是赵小姐却一直是游离状态，她并没有沉浸在现场的热闹中。小野是一个特别心细的人，加上他和赵小姐很熟，自然就看出了赵小姐的心不在焉和强颜欢笑。他忍不住想，他是不是对我的晋升有什么想法啊？聚会结束之后，朋友们陆续离开，小野主动开口问赵小姐：哎，我看你今天不太高兴啊，你有什么想法你直接跟我说啊，我可不希望咱们俩有什么误会。赵小姐就解释说，嗨，真没什么事儿，就可能这周工作有点累。小野觉得这份理由很牵强，可也没有继续追问了。这件事情之后，赵小姐和小野之间的关系就发生了微妙的变化。赵小姐觉得很委屈，可是小野却认为赵小姐那天的情绪低落没那么简单。任何关系一旦掺入了猜疑，自然就会生出嫌隙。一段原本美好的情谊，就因为误解被彻底割裂了。其实赵小姐完全可以直接告诉小野自己的为难之处，送上一份小礼物表示祝贺，让对方了解自己的心意。可是这个不愿意辜负他人美意的老好人，却选择了违心的参加聚会。他以为这么做就可以避免冲突了，却全然忘了自己也是一个有血有肉、会痛会痒的人。谁能够违心应承一件事情，却还没有任何情绪呢？当一个人与真实的自己背道而驰，逼着自己长期戴上讨好的面具，去迎合周围的人，去做自己不喜欢的事情，这就会陷入表面美好而内在拧巴的冲突。人是难以欺骗自己的，那些没有说出口的委屈不会消失，相反，他们会时不时的就扰乱内心的安宁。要知道，负面情绪也是一种能量，它会散发出磁场，让身边的人察觉到异样。违心出席聚会的赵小姐虽然没有明确说出自己的真实想法，可是她的情绪状态早已经把她出卖了。她无法全身心地投入热烈的氛围中，她的内心总是会忍不住地责备自己：哎，我真是没用，连这点事情都不好意思开口。结果敏感的小野接收到了赵小姐发出的讯号，这种无声的讯号又让她产生了负面的影响，两个人之间最终真的产生了误会。压抑和隐忍是不能换来风平浪静的，
那些没有被直接表达出来的情绪就会转化为隐形的攻击，也就是用消极的、恶劣的、隐蔽的方式去发泄负面情绪，以此来攻击令自己不满的人或者事。隐形攻击是一种不成熟的自我防御，讨好型人格者是无法用恰当的、有益的方式去表达自己的负面情感体验的。内心明明积压了很多的不满和怨恨，却不能够坦坦荡荡、大大方方地说出来，而是采取只有自己才清楚的，将事情越弄越糟的隐蔽方式去获取心理上的平衡。这样的行为模式解决不了问题的，它没办法让别人真正的了解你的感受，而之后呢，还会继续用同样的方式去对待你。所以从某种意义上来说，隐形攻击比直截了当的表达不满更容易破坏人际关系。这一次，我们来认识一个叫做家朗的男生。能做的我都做了，为什么他们还是不喜欢我？当家朗说出这句话的时候，一脸的无辜。为了和周围的人搞好关系，他做了很多的努力，可是结果呢，并不如他所愿。部门里的主管很没有担当，出了纰漏只会把责任推到下属身上。家朗刚入职半年，前前后后替主管背了3次黑锅，每一次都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他不敢表现出愤怒和不满，还要对主管笑脸相迎，主管也就习惯性的把他当作挡箭牌了。财务部的会计待人很冷，除了公事以外，一个字儿都不会多说。家朗不清楚会计的脾气，还以为他是不喜欢自己，为此就懊恼不已。每一次去找会计报销的时候，家朗会刻意的带上一点小零食，见到对方客气的收下，他才会觉得心安。有时候同事会因为工作的事情抱怨家朗2句，每次遇到这种情况，他都会自责不已，他也很担心对方会讨厌自己，于是他就会千方百计的跟对方套近乎，邀约下班一起吃饭，或者是安排一些其他活动。每次散场各奔东西之后，他都会嘲笑自己，可下次他还是如此。家朗已经习惯了对每个人都微笑，花了很多心思去迎合别人，他希望能够被周围所有人接纳和喜欢。可是在上司眼里，他是一个没有主见的下属，重要的事情从不会交给他，因为信不过。在同事眼里，他是一个好说话的人，细碎繁琐的事情全都甩给他，因为知道他不会推辞。暗恋多年的女孩不仅拒绝了他的追求，还狠狠地戳了他的痛处。对不起，我无法接受一个时刻都在讨好别人的男人。你本来也不差，可你这种姿态让你显得很卑微。家朗的辛苦和痛苦都是源于那份卑微的姿态。他总在迎合讨好，误以为依靠付出和牺牲就可以换来他人的好感，可是别人却连最起码的尊重都没有给他。其实人际关系本身就是一种千缠百裹，说不清也道不明的事儿。摆出一副讨好的姿态，往往就会把简单的问题复杂化了，既要揣摩这个，又要拉拢那个。有人喜欢吃荤，有人喜欢吃素，周旋在这些人的中间，如履薄冰，战战兢兢。试问一个人有多少精力可以兼顾这么多人，这么多事儿啊？讨好型人格者要明晰一个真理，那就是就算你很努力，就算你做得很妥帖，也无法让所有人都喜欢你。与其如此，倒不如放开束缚自己的羁绊，率直潇洒地活着。当然，做真实的自己是有代价的，那就是一定会被别人讨厌。是的，没有人希望被人讨厌，或者故意招人讨厌，这是人的本能倾向。可是生活不可能尽如人意，我们很难在自由地成为自己和满足他人的期待之间实现完美的平衡。更多的时候，我们需要认真思考，并且做出抉择。如果只图他人的认可，那就得按照别人的期待生活，舍弃真正的自我。如果要行使自由，
那就得有不畏惧被讨厌的勇气。你也可能想过，为什么有些人他不怕被人讨厌呢？哪怕是挨了白眼，遭了反对，他们也能坚定自己的选择呢？答案很简单，因为他们知道不想被讨厌是自己的事，而是否被讨厌是别人的事儿。这就是讨好型人格者最需要学习的，在自己的事和他人的事之间划清界限。虽然我不想被人讨厌，但是即使被人讨厌，我也能接受。当你有了这样的勇气，你才能在人际关系中变得轻松和自由，才能不再取悦和讨好。女儿出嫁之前，妈妈给了她一句忠告：到了婆家，不要一直做好事。女孩听过之后，百思不得其解。妈妈平日里做事很理性的，偶尔也透着一股精明，可是妈妈的三观一向是很正的，而今怎么说了这么一句话呢？在婚嫁典礼上，不都强调要孝敬父母吗？人生的弯路啊，有时候是真的不得不走。婚后1年，女儿方才领悟了妈妈的教诲。在婆家一直做好事，婆家就会认为这个媳妇儿生来如此，慢慢的就把这些好视作理所当然，还可能会变本加厉。也许这位妈妈只是作为过来人向女儿传授自己的生活经验，但是她这番话是有科学依据的，它蕴含着边际效益递减的规律。什么是边际效益递减呢？简单的说，就是投入成本和收益增加之间不一定是对等的。当投入超过某种限度的时候，增加的收益就会递减。生产要素的投入和效益之间就不成正比例关系了。想要农作物长得好，肯定少不了浇灌施肥。随着肥料的增加，农产品的产量先是递增的，可是到达一定的浓度之后，再增加肥料，农产品的产量就会递减。这就是农民常说的化肥上太多，就把农作物给烧死了。一个人饥寒交迫的时候，你给他一个包子，他会觉得哇，到了天堂。吃第2个包子还是很幸福，到了第3个、第4个，幸福感就慢慢的减弱了。等到第10个包子，你再让他吃，他可能会觉得恶心反胃，怎么都咽不下去。这就是边际递减效应。边际递减效应的规律既适用于经营管理，也适用于人际关系。人与人之间交往是需要互惠的，但你不能用有限的精力去填补他人无限的欲望，不能试图用尽善尽美的方式去增进关系。当你为别人做得太多了，对方就会习以为常，就失去了最初的那份感动和感激。更可怕的是，之后哪怕你有一处做得不好，都会惹得对方不满，遭到指责和埋怨。说起 L 先生，亲朋好友都会说他这个人呐，特别好。确实， L 先生除了自己的生活，还负担着各种人的各种生活。朋友生活上遇到困难会找他，同事工作干不完的时候也会找他，亲戚搬家需要帮手的时候会找他，同学急需用钱的时候还会找他，邻居没时间照顾花草宠物的时候还是会找他，而他一概不拒。那你说 L 先生累不累？当然累，可是再累他也不好意思回绝，他总觉得我要是那么做会驳对方的面子的。他自认为这番热情和善良肯定会被别人铭记在心的。可是不久前的一次经历却让 L 先生陷入了郁闷和沉思之中。事情是这样的， L 先生因为工作很忙，就没有答应楼下的邻居帮忙照看宠物。过去他一次都没有回绝过，这次就是特殊情况。可是邻居似乎不这么认为，他一脸的不高兴。没过几天，闲话就传出来了。嗨，以前呢总说远亲不如近邻，现在这个社会的人呢，越来越冷漠了。
L 先生一肚子的委屈，可是他跟谁说呢？委屈的不只是热心的 L 先生，还有勤快的主妇林涵。林涵生性温柔，脾气又好，又做得一手好菜，丈夫的同事朋友都喜欢到她家来做客。每次有人来，林涵都是热心招待，准备一桌子饭菜。饭后客人们打牌聊天，她在厨房默默收拾一堆碗筷。客人走过之后，她还要整理打扫脏乱的客厅，着实不轻松。每次家里来客人，林涵几乎就没有闲着的功夫，可是她从来不抱怨。这样一来，别人也就认为林涵不介意。只有一次，林涵身体不太舒服，家里又来了客人，她就没有起身招呼客人，也没有像往常一样准备餐点，结果大家是扫兴而归。临走的时候，林涵听见一位友人的妻子小声嘀咕说：“哎，是不是不愿意咱们到家来呀？躲房间里不出来，咱们以后还是少来吧。”唉，听到这样的议论，林涵的心里别提多委屈了。这些年，她极力地维护一个贤惠的形象，希望把每一个到家里来的客人都照顾得高兴，一生辛苦也没抱怨过。可如今自己真的生病难受，却被人认为是装病，连一句嘘寒问暖都没有，真让人心寒。对别人适度的好，对方会感激你，会回报你；而对别人太好，若某一次达不到原来的标准，就会引起对方的不满。这种情形，用我们通俗的话来说，就是把对方给惯坏了。曾经有人说，好人都是被架上去的，一旦架上去就下不来了，所以就只能一直当好人了。一直当好人，只有一次不当，你就会变成恶人。你可以对他人好，可是这份好不能是无偿的，你要学会标价。这种标价不是向对方索取费用，而是用行动告诉对方你的好是来之不易的，这样对方才会珍惜。在一些家庭伦理剧里，我们经常会看到这样的人物设定：丈夫是随和友善的，甚至有一点与世无争的味道，他们很少发表自己的意见，多数情况下都是应声附和。而妻子斤斤计较，争强好胜，一点都不通情达理，总是一副咄咄逼人、凶神恶煞的样子。当这个家庭受到外界不合理攻击的时候，丈夫为了息事宁人，避免争端，总是惦记着退让，哪怕是可以争取到的利益，也可能拱手让出去。妻子看不下去了，就会指责丈夫胆小、怯懦、窝囊，不能为这个家挡风遮雨。无奈之下，妻子就只好抛头露面，独自去应对外界的攻击，维护自家的利益。为此，妻子总是得罪人，被迫背上了泼妇、悍妇、霸道的骂名。相反，丈夫却因为从来不出头，总是说好话，而获得周围人的一致好评。其实，这样的情形也不只是在荧幕故事当中，生活中不少女性来访者也就是处在类似的境遇里，她们往往都是带着一肚子的委屈来到咨询室的。来访者 H 说，她很努力地维护家庭利益，她不惜跟外人翻脸抗争，可是丈夫从来不感激她，还在外人面前装好人，结果所有人都把怨气和不满指向了她。丈夫在家很少做家务，也很少参与大小事情的决策，有什么事情想找他商量一下，他就会说，你看着办吧，你做主就行了。外人听了这些话，会夸赞这个男人脾气好，给妻子足够的尊重。可是 H 心里最清楚，丈夫是懒得动脑子，不想费心思。H 心里有很多委屈，而这些委屈又无法对外人讲，因为在外人眼里，她丈夫就是一个好人。他们只会半开玩笑地劝慰她说，你呀，别不知足了，不要鸡蛋里挑骨头了，这么个好人多难得呀。为了息事宁人，丈夫一直当好人，为了家庭的利益， H 就只能被迫当坏人。最终，丈夫赢得了外人的好评， H 落了一身的骂名。
当别人都说丈夫好的时候，H 感受到的却只有嫌恶。你总想做好人，但我就只能做坏人了。都去做好人，这日子还怎么过下去？在婚姻生活中，老好人经常会遭到伴侣的嫌恶，因为他们把好的一面留给外人，把困扰和伤害就留给了家人。他们缺少边界感，更缺少家庭责任感，只顾维系着自己的好人形象，却不曾意识到自己的行为让另一半被迫就成了坏人。站在伴侣的角度来看，当一个烂好人就意味着你根本没有把自己的家人放在心上。你确实是一个所谓的好人，但是绝不是一个好的爱人，因为你不懂得利益权衡。如果你是这样的老好人，如果你还在意你身边的爱人，那么就请别再以自我为中心，讨好在他人对自己的好评里，无限地放大自己所谓的优点。你需要站在另一半的角度，重新审视自己的行为，反思自己为了公众评价中的美誉，牺牲了多少家庭利益。婚姻存在的意义是两个人共同进步，互相取暖，不是找另一个人给自己添堵。不要把他人对自己的评价挪到婚姻里。邻友相处和夫妻相处是毫无瓜葛的两种模式。如果你不断地透支情感账户，最终的结果那就是把彼此的美好和信任都掏空了，让这段关系彻底干涸。很多时候，讨好型人格者是不知道怎么去维护自己的利益的。他们不敢表达自己的需求，他们害怕让别人失望，也不愿意冒犯他人，总是退让、迎合、讨好，忽略自己的个性和价值观，难以开口说不。结果，把自己弄得很沮丧、很疲惫，还被别人轻视欺负。那么，你想改变这种情况吗？想摆脱这样的窘境，讨好型人格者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设立边界。我们经常会听到边界这个词语，那到底什么是边界呢？从心理学上来说，设立边界又有着怎样的意义呢？边界是空间的分隔物，它可以用来分割物理空间，同样也可以用来界定自己和他人的情绪还有价值观，指明在某些情况下自己可以接受的事物，以及自己希望以怎样的方式被他人对待。边界对每个人来说都很重要，对于讨好型人格者来说就更是如此。如果没有边界意识，为了被他人接纳和喜欢，就不断地迎合讨好，是很容易失去底线和自我的。而如果一开始就设定各种界限，就能明确地知道自己可以做什么，不可以做什么，能为他人做什么，不能为他人做什么。这么说吧，边界的心理学意义体现在以下的4个方面，您听听看有没有道理。首先第一个，明确我是独立的、自主的，不是他人的附属品。边界的第一个作用就是区分不同的事物。那么从心理学角度诠释，就是区分我是一个独立的、自主的个体，而不是他人，也包括父母或者配偶的附属品。这种区分的意义就在于强调了自我认同感，明确了自己的责任范围以及非责任范围。当一个人有清晰的边界意识的时候，他就会清楚地知道自己是什么样的人，会清楚自己的喜好、需求和价值观，会按照自己的意愿做出选择。反之，如果没有清晰的边界意识，就会变得不分彼此，把满足他人的期待当成自己的责任，也不敢表现出自己的真实想法和感受，甚至会把真实的自我隐藏起来，任由他人来定义我自己是什么样的。第二个意义，告知我希望以怎样的方式被对待，避免情感伤害。边界的第二个作用是设定限制，
清楚地知道哪些事情是我可以接受的，哪些事情是我不可以接受的，以此来指导自己的决策和行为。同时也告诉他人，我希望得到怎样的对待，这样就避免自己遭受情感伤害。绝大多数情况下，讨好型人格者面临的不是身体的威胁，而是情感的危险。这些问题虽然不涉及生命，可是它会给人带来痛苦，这一点是真的。如果你发现自己经常受欺负，遭到别人的贬低，为没有做过的事情受到指责，被轻视，被羞辱，那么无论做出这些行为的人是谁，包括父母和配偶，他都已经给你造成了情感伤害。如果你事先设定了边界，那么当这些情形出现的时候，你就会意识到自己的情感安全受到了威胁，你就会制止对方的行为，保护自己免受伤害。再看第三个作用，确保我把时间精力用在最重要的地方，减少精力损耗。讨好型人格者经常把自己搞得很疲惫，原因就是他们习惯了过度付出、过度承诺，被他人利用。他们总是把时间和精力耗费在别人的事情上，忽略了自己的要事。每个人的时间、精力都是有限的，即使你有助人之心，也无力应承别人的一切要求。边界的存在就会提醒你，要对有限的资源进行合理分配，明确什么时候可以对他人的请求说是，什么时候要不加思索的拒绝，以确保把时间、精力还有金钱都投注在最重要的事情上，避免过度操劳，或者是做出与自身的价值观和优先等级相背离的事情。最后一个好处就是教会我做出有益身心的选择，提升自尊和自信。边界是一种自我管理的工具，让老好人远离那些有损身心健康的人和事。边界也是一种自我珍视的象征，让老好人坚定地说出自己的想法、感受还有需求，捍卫自己的立场，拒绝被他人利用以及亏待。现在我们知道了设立边界有很多作用，但是设立边界会不会破坏人际关系呢？对于讨好型人格者来说，设立边界是一项巨大的挑战，甚至有些人一提到设立边界就会惴惴不安，因为在他们看来，边界是很苛刻的，就像是一条不可触碰的红线。把这条线就这么赤裸裸地呈现在他人面前，那肯定会引发人际冲突的，这是他们最不愿意看到的。这么说吧，这是对设立边界缺少正确认识的表现。很多人误以为设定边界就是为了迫使对方服从某种规则，让对方改变自己的行为。那如果对方不按照自己说的做，就得付出代价。如果按照这个逻辑的话，边界就变成了一个易燃易爆的事物。就算你说的话很有道理，可是没有人愿意被强求，他们会认为这是一种傲慢和无理，也是一种威胁，就会产生本能的反感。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第一点，设立边界不等于强迫对方改变行为。第二呢，设立边界不等于就是要控制别人。讨好型人格者要认识一个事实，那就是设立边界不是为了控制别人，而是为了照顾自己。你是不能左右别人的言行的，但是你可以控制自己的选择，让别人知道自己的底线是什么，可以接受什么，不可以接受什么。这样的做法就体现了对自己和他人的尊重，也可以减少彼此之间的误会，反而让相处变得更轻松了。如果不设立边界，总是违心的迎合，那你就会积压许多怨怼和愤怒，而这些负面的能量呢，又会以其他的方式表现出来。如此一来，对自己和人际关系的伤害就更严重了。再来，我们要明确，设立边界不等于自私。设立边界是对自我的照顾和保护，这一点和自私是截然不同的。
自私呢，意味着凡事只考虑自己，不惜损害他人的利益。而健康的边界意味着既考虑他人的处境，也考虑自己的感受，在做决定之前会进行全面的思考和衡量。如果说完全忽略自己，忘我的为他人付出，最终你就会变得精疲力竭。只有先照顾好自己，你才能更好地照顾他人。特别是在亲密关系和亲子关系中，如果爱就是拼命地掏空自己，那这样的爱就会很沉重，很痛苦。如果爱是先斟满自己的杯子，它就是自然而然的溢出，是幸福的、快乐的、温柔的。最后，设立边界不等于死板。讨好型人格者害怕设立边界，是因为他们把边界看作是一圈高墙，虽然它有保护的作用，却也将自己和他人进行了分隔。其实，健康的边界不是死板的、固定的围墙，它是灵活的、可调整的，就像一扇可以开关的大门，你有权决定让谁进来，也有权决定把谁挡在门外。总之啊，设立边界不是自私，不是强人所难。人际关系就像是一个天秤，左边是自己的个性和观点，右边是他人的个性和观点。而设立边界就是为了维持我们关系的平衡。而且边界不是固定的，不同的人际关系是需要设定不同的边界的。那具体要怎么理解呢？别着急，我们在后面会慢慢给您一个一个说到。今天要说到的这个孩子叫小敏，他其实是人们常说的那个别人家的孩子，因为他生活在一个单亲家庭，从小就跟随着妈妈一起生活。在学习这方面，他从来不用妈妈操心，成绩一直很好。从7岁开始，他就自己一个人洗衣服、收拾房间，还学会了用洗衣机、微波炉帮妈妈做家务。小敏一直苦练小提琴，妈妈对他抱有很大的期望，希望他可以替自己完成年轻时候的音乐梦。小敏对妈妈的感情很复杂，一方面呢，觉得她挺不容易的，独自一个人带着自己生活；另一方面，她也觉得妈妈有点挑剔，也很情绪化，总是让自己去关心她，去考虑她的感受，满足她的期待。如果小敏做得不够好，妈妈就会表现出很受伤、很失望的样子。这一点让小敏心生愧疚，觉得自己对不起她。所以说起童年呐，小敏没有什么太多的印象。她觉得自己好像从来没有被当过小孩，也没有体会过那种被呵护、被宠爱、被照顾的感觉。更多的时候是她在照顾妈妈，是她在努力迎合妈妈的期待，满足妈妈的需求，换得妈妈的关注和喜爱。现在小敏已经30岁了，可是她仍然和妈妈一起住在同一屋檐下。她也想过要搬出去独自生活，可是她又不放心妈妈，怕妈妈难过孤独。说实话，这些年小敏都已经习惯了去扮演照顾者的角色。小敏很纠结，她既想过属于自己的人生，可又被难以割舍的亲情一直给牵绊着。其实啊，无论是彼时幼年的小敏，还是现在已经到而立之年的小敏，都面临着同一个处境，那就是作为女儿的她，没有被妈妈关爱和照顾过。她要反过来牺牲自己的感受，去照顾、安抚和满足妈妈的需求。这样的关系在心理学上被称为亲职化，亲人的亲，职业的职，亲职化。亲职化就是指父母和孩子之间的角色发生了颠倒，父母放弃了他们作为父母本来应该承担的责任，而将这种责任转移到了孩子身上。那有的朋友说了，我和小敏不一样啊，我不是单亲家庭出来的，我妈妈也照顾我呀。我们这样看啊，亲职化呢，主要有2种形态，一种是功能上的亲职化，
也就是像小敏一样，要过早的参与到做饭、打扫卫生等等家务当中去，或者是要独自照料自己的身体，比如说独自看医生。而另外一种呢，是情绪上的亲职化，就是成为自己父母的知己、顾问、情感照料者，或者是家庭调解人。许多讨好型人格者都曾经生活在亲职化的家庭关系中，他们为了满足父母的需求，忽略或者牺牲个人对于舒适、关注和引导的需求。他们会将自己童真的一面封存起来，因为他们知道，在父母面前展现出脆弱的孩童的本身，渴望被照顾、被关注，往往就会陷入失望。那为了避免受挫，他们就会主动隐藏起自己的需求，会克制自己的情绪感受。可是，无论表现得多么成熟、多么理性，孩子终究是孩子。所有的孩子天生都是无助的，是脆弱的，是需要看护者的陪伴和支持，才能有力量去面对未知的、有风险的世界的。当一个孩子没有人可以依靠、可以仰仗的时候，他就会陷入一种缺乏安全感的状态。所以亲职化的关系不只是剥夺孩子的童年，它的影响是长期而且深远的。比方说，我们叫他芭比吧。芭比来自一个五口之家，父亲经常酗酒，而且有反社会倾向。他的母亲懦弱又无主见，哥哥在高中的时候已经辍学了，妹妹还在嗷嗷待哺。所以很小的时候，芭比就知道自己的家庭和别人不一样，她也为此感到过羞耻。那么为了修复家庭形象呢，她就在学校尽力做一个好学生，在家里帮妈妈做家务，照顾妹妹，做饭。可以说，这是这个家庭仅有的一份荣光。然而，就是这个乖巧懂事的女孩，在大学毕业以后，却出现了人格分裂的症状。她好像是一个被激活了沉睡多年的另一个人格，开始放荡不羁的和不同的人约会，开始酗酒、滥用药物，直到遇到她现在的丈夫乔治，这样混乱的生活才告一段落。后来，芭比又接受了长达数年的心理治疗，慢慢的才将童年的创伤治愈了。的确，不是每一个亲职化的孩子都会像芭比一样出现严重的心理问题，可是呢，他们又多半会存在下面这些问题。首先是情绪反应十分敏感。在亲职化关系中，最持久、最困扰人的影响之一，就是子女在成年之后情绪会变得十分敏感，他们很容易被别人的负面情绪所传染，然后呢，将其内化到自己的心中，沉浸在这种情绪里就难以自拔。他们会时刻关注和琢磨别人的感受，一看到别人心情不好，他们也会感到不舒服。而且很多时候，他们很需要获得他人的好感和认同，有讨好他人的倾向。第二个问题就是会产生过度的责任感。孩子是无法治愈父母的痛苦，这是一个客观事实。可是孩子会把它视为自己的责任，认为这就是自己做的不好。这种错误的认知会让孩子形成讨好型人格，他们总是会高度的共情别人，然后就会极度的忽视自己，对自己的真实需求感到羞耻，他的内心就会有强烈的不配得感。在亲密关系中，他们很容易付出过多，在事情没能朝着好的方向发展的时候，就会形成自责。于是，注意哦，于是，这样的孩子就会吸引一些所求过度的伴侣。再看第四点，他们会难以建立依恋关系。因为在亲职化家庭中长大的孩子，从小很少依赖父母，成年之后呢，他们也很难和朋友、伴侣、孩子建立良好的依恋关系。他们不愿意承认自己有依赖他人的需要。在人际关系中，他们常常会让他人产生错觉，就是我们是朋友，或者我们是恋人，但是你好像并不需要我。原生家庭是无法选择的，已经发生的事实也是无法改变的。
也许现在的你已经长大了，独立了，可是你却依然被亲职化关系的阴影笼罩着。那么面对这样的处境，你怎样才能实现自我救赎呢？要想实现自我救赎，给你3个方法。首先，你要打心眼里承认父母没有用你需要的方式来爱你这个事实。是啊，这是一个痛苦的事实，要想承认它并不容易，你得勇敢地处理深度愤怒、悲伤和委屈。但是你要相信，这种痛苦只是暂时的。当你接受了这一事实，才能够放下过往，放下对父母的期待，树立全新的信念，那就是父母给不了的，我可以自己给，用自己需要的方式来爱自己。就像木马读过的另外一本书，把自己重养一遍。在那本书里，我相信我们会找到重新爱自己的方式。再看第2种方法，停止强化亲职化自我，要努力去发展真实的自我。在过去的很多年里，你的生活都是由亲职化自我建立的。你的父母，还有你周围的人都认为那个就是真实的你。其实，你是压抑了很多真实的需求和感受，你隐藏了真实的自我。而现在，你要试着去发展真实的自我，用真实的自我和外部世界建立联系。在这个过程中，你一定会遇到阻力，特别是来自父母的阻力，因为他们已经习惯了亲职化的你，他们希望你就这样保持原样。所以最初的时候，你会感到痛苦，你会认为自己背叛了父母。而这时候，你一定要提醒自己，过去的亲职化关系是有问题的，你需要被爱，需要被关注，需要被倾听，而不是背负着沉重的责任继续往前走。过去，你被剥夺了这样做的权利，而现在，你只是把属于自己的东西拿回来了，你不是背叛。最后，再给你一个方法，请创造一些机会，让自己再次成为孩子。在生活中创造一些可以让自己再次成为孩子的机会，去寻找一些可以成为真实自我的情境，比如逛动物园、去游乐场、荡秋千等等。也许小的时候你没有选择，你只能提前成长。可是长大后的你是有能力在一些情境中重新成为孩子的。如果你努力尝试依靠自己来改善，可是结果却不太理想，你也不要沮丧，不要放弃。别忘记，你还有一种既可行又可靠的选择，那就是寻求专业的咨询师帮助。在一段安全的咨询关系中，在无条件的积极关注之下，和专业咨询师探索那些被压抑的真实感受，和真实的内在小孩去对话，去了解、关注和重视自己的感受和需要。相信我，一定可以帮助你疗愈过去的创伤。讨好型人格者大多会有这样的体会，就是当你身边的人出现负面情绪的时候，你就会不自觉地受到他情绪的感染。尤其是你自己最亲近的人，你就更会这样。出现这样的情况，最主要的原因是你没有设立好情绪的边界，所以你还不能很好地区分自己的情绪和他人的情绪，于是你就总是想为别人的情绪负责。就好像过去的20多年里，陈冉就一直在背负着妈妈的情绪。根据陈冉的描述，他妈妈是一个性格内向又不太爱说话的人，在生活方面他很节俭，但骨子里很倔强。爸爸性格很外向，热情健谈，但是虚荣心有点强，所以经常喜欢招呼朋友来家里做客，或者是他到外面去请客吃饭，还经常借钱给朋友。那这么一来，妈妈肯定很不高兴啊。所以妈妈心里就埋怨爸爸花钱大手大脚不顾家，可是他又不善于表达，就经常自己生闷气，摆出一张不高兴的脸。
每次见到妈妈不高兴的样子，爸爸都会说妈妈性格不好，结果两个人就经常吵架。陈冉在读书的时候就经常要扮演父母的调和者，等到他上大学工作，虽然不常在家吧，可是每次跟妈妈通电话都要听妈妈唠叨最近又发生了哪些芝麻绿豆的事儿，以及他对爸爸的各种埋怨和不满。陈冉是心疼妈妈的，他总是想好生劝慰她，想让她心情好一点。可是挂断电话之后，陈冉的心情却会一落千丈，好几天都是消沉的。因为在陈冉的内心会有一种深深的无力感，他觉得自己没有办法做到让父母融洽相处，也会责备自己赚的钱太少了，不能让妈妈免去对金钱的担忧。一想到妈妈委屈难过的样子，他心里就一阵酸楚。为了摆脱这种痛苦的状态，陈冉鼓起勇气走进了咨询室。在心理咨询师的帮助下，陈冉意识到了问题的根源，那就是他把自己带入了妈妈的情绪中，总想替她分担痛苦。随着咨询的进展，陈冉也逐渐认识了一个事实，那就是父母之间的问题应该由他们自己解决，他是没有责任去背负这些问题，也无力承担的。妈妈对爸爸不满，以及他所感受到的所有委屈，这些都是属于妈妈的情绪。而作为女儿，她可以选择倾听，选择共情，也可以选择让妈妈用其他方式去消解。每个人都必须对自己的情绪和行为负责，妈妈也不例外。陈冉是一个情绪边界感比较弱的人，在看到妈妈焦虑、愤怒的时候，他就会产生强烈的共情。他没有意识到那个是妈妈的情绪，反倒是内化了妈妈的感受，认为自己要为妈妈的情绪负责，有责任把妈妈从痛苦中拯救出来。每个人都是独立于他人的个体，即便是彼此之间关系很亲密，即便是你对他产生了共情，你也要明确个人的边界。每个人活在这个世上都会有自己的课题，我们是无法拯救别人的命运的，也无法背负他人的痛苦。过度共情只会不断吸食别人的负面情绪，然后让自己的人生走向失控的境地。那么如何才能扭转这种情况呢？这就需要讨好型人格者注意这样几个问题。首先，识别情绪的主体到底是谁。当一个人心情不好，希望独自待一会儿的时候，你要提醒自己，这份沮丧的情绪是属于他的。虽然你感受到了他的烦闷，可是你没有义务和责任把他从烦闷中拉出来。这不是关爱，是过度共情。你要做的是向对方表达出你的理解，主动给对方留出安静的空间，让他消化自己的情绪。切记啊，识别谁是情绪的主体，理性看待他人的境遇，分离自己与他人的课题。第二件事是要记得克制讨好的冲动。这个问题咱们从一对情侣身上来看啊，每次看到男朋友神情凝重，或者是独自待在房间里的时候， S 就会特别紧张。他总是怀疑是不是自己做错了什么，是不是自己惹得对方不高兴了。每每这个时候，他就会做出一些讨好的举动，以此来观察男朋友的反应，用这些反应来证实对方的消极情绪不是指向自己的。这种情况就是讨好型人格者特别需要注意的，因为过度共情会让你忍不住的就想对他人的情绪负责。你要学会克制这种冲动，不要去做讨好对方的行为。第三件事，放弃全能自恋。这个怎么理解呢？当我们跟他人的情绪纠缠不清，把别人的事情当成自己的事情，把别人的情绪当作自己的情绪的时候，总是想拯救别人的痛苦，去消灭别人的愤怒，为此你就会消耗大量的心力。这不是健康的共情，这是一种全能自恋，就是觉得自己是全能的，
觉得自己有必要在感受到他人痛苦的时候做点什么，把对方从负面情绪里拯救出来。而如果不能让对方的情绪好起来，就会觉得内疚。那么，如果你尊重对方，请你放弃这份全能自恋，要承认对方是一个有独立人格的人，相信对方有能力去处理好自己的情绪和问题。当你内心涌起一种想要拯救对方的冲动的时候，你不妨冷静10秒钟，你试着提醒自己，这是他的情绪，他需要为此负责。我没有责任，而且我也没有能力去承担他的情绪。我要把属于他的情绪还给他。我需要做的就是默默陪伴。我相信他有能力处理好自己的问题。问一个问题啊，和朋友谈界限是一种疏远吗？在回答这个问题之前，我们先看看张浩的案例。张浩的朋友不多，跟他相处时间最久的就是高中同学于洋。张浩和于洋的性格完全不同。张浩比较内向，不善言辞，可是心思缜密。于洋呢，大大咧咧，做事冲动，经常不计后果。大学毕业之后，他们都到上海工作，就合租了一套房子。一开始2个人相处的挺好，挺融洽的。可是渐渐的，张浩发现于洋经常会给他留一些烂摊子。比方说，于洋看见别人遛狗，挺有意思的，没有跟张浩商量，就私自抱回来一只小狗。可3天热乎劲儿过去之后，他就不管小狗的起居了。房间里面是又脏又乱，还时不时的飘出狗尿味儿。张浩只好替于洋担负起了照顾小狗的责任。当然，他也没有太多计较，他还劝慰自己说，这个世界上没有完全相同的2个人，既然是朋友，那就多包容一点吧。可是接下来发生了一些事情，让张浩是越发难以忍受了。于洋不会做饭，偶尔心血来潮就跟着视频学着做饭，结果厨房被他弄得一片狼藉。新鲜的食材浪费了，于洋也懒得收拾，丢下烂摊子就出去吃饭了。下班回来的张浩很累，他想煮个面，吃个简餐，结果一看厨房，还得先清理水池里一堆锅碗瓢盆。再来，不久之后，于洋就交了一个女朋友，还经常带回家来。这时候，张浩就成了最亮眼的灯泡了。那为了避嫌呢，他就总是去外面的网咖。可是，一回家，于洋和女朋友出门了，留下的尽是些残羹冷炙和空啤酒瓶儿，还有一堆的烟头。张浩是满腹的愤怒，可是他却耐着性子把家里给收拾干净了。等于洋回来以后，张浩就忍不住质问，说：“这是我们合租的房子啊，你能不能注意一下卫生？”于洋似乎并不在意，说：“嗨，你知道我上学就懒嘛，得，晚上我请你吃饭。”这件事儿就这么过去了。可是让张浩没有想到的是，于洋犯的错误一次比一次严重。那天晚上，于洋借走了张浩新买的车，当时张浩是真的很不情愿，但是碍于哥们儿面子，还是把车钥匙给了他。没想到于洋竟然酒驾出了车祸，肇事了以后竟然还选择逃逸。等到1天之后，警察找上门，张浩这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见到于洋的时候，他气急败坏，说：“没想到你居然犯这么低级的错误。”于洋也很后悔，可他这时候，你猜他怎么着？他仍然向张浩提出请求，说：“能不能借我点钱？我手里钱不够了。”这一次，张浩终于拒绝了他。张浩说：“咱们是朋友，我才一次一次的帮你，可我不是你用来处理麻烦的工具。”说实话，咱们听到这儿啊，作为朋友，张浩真的已经尽其所能的包容于洋了。可他换来的却是于洋越来越肆无忌惮。咱们说朋友之间相处啊，求同存异没有问题，但必须有限度啊，至少要确保各自独立的生存空间。案例中的张浩就没有处理好这个问题，他应该直截了当地告诉于洋自己所能容忍的限度，区分清楚彼此的责任所在，
如果说于洋还是在意张浩这个朋友，那必然会向他道歉，在行为上有所收敛。反过来，如果于洋不理解张浩的意图，那张浩也用不着为失去这样的朋友而难过了。朋友是不同于家人的，朋友是可以选择的，这就是友谊的魅力。朋友不一定都得结交一辈子，如果随着时间的流逝，或者说各自所处的环境发生了变化，发现彼此之间相处不来，不似以前那么舒适了，那就大可以挥手再见，给其他融洽的友谊腾出空间，不必要辛辛苦苦地去维持一段令自己不高兴的关系。所以现在不妨咱们回忆一下，有没有一些朋友的行为模式总是让你感到心烦意乱，或者很不舒服呢？如果有的话，那就说明你需要在朋友关系中设定界限了。不要担心设定界限会伤害友谊，事实上刚好相反，只有设定界限，你才知道谁是真正的朋友。那些真正在意你的人就会尊重你的决定，因为他们希望你幸福。而那些不尊重你所设置的界限的人，实际上已经逾越了你的界限。那么，怎样才能在朋友关系中设定一种健康的边界呢？有几条建议给你作为参考。第一，识别信号。这个信号就是听从你自己身体的反馈。如果你和某些朋友相处的时候，总感觉比如胃部有痉挛感，或者是出现其他一些身体症状，那就说明这段关系给你带来了压力。这个时候你就是要设立界限，明确自己应该在哪些地方做出哪些调整和改变，以便让自己感到舒服。第二，做心理建设，要让自己放下思想包袱。你可能还不太习惯和朋友谈论界限的话题，总觉得这样做似乎就预示着要疏远对方。其实这个信念是错的，设置边界不是自私，是为了让彼此更舒适的相处。你不妨提醒自己，我没有做错任何事情啊。谈论边界不代表我不在乎朋友，我只是想让他们知道，我需要关注自己。第三，选对时机。什么时候谈论呢？在对方越界的时候谈论这个事。选对时机和朋友谈论自己设定的界限是很重要的，因为如果平时好好的，忽然提起这个事儿，是会显得有些唐突的，也缺少针对性。所以最合适的时机就是当朋友做了一些让你感觉不舒服的行为的时候，比如约会的时候迟到，频频地谈论自己的负面情绪。这个时候你和对方说明自己设定的界限，对方就会更容易理解你的观点，并且尊重你的感受以及你设定的界限。第四呢，注意措辞，慎说那些刺耳的话。比方说在告诉朋友自己设定界限的时候，你直截了当地说当你怎么怎么样的时候，我就觉得你很啰嗦。这样的话听起来有点刺耳，因为它有直接的指责和贬低的意味，就很容易引发冲突。你换一句话，用一个正向的话术来描述它。比方说，如果你能怎么怎么做，我可能会感觉更舒服一些。这样既表达了自己的想法还有需求，也提醒了对方今后可以用什么样的方式和你沟通，和你相处。再有第五，敞开心扉，说出内心的不安。绝大多数时候，讨好型人格者就是一个安静的倾听者，他们很少会主动的去谈及自己的情绪和感受。所以你不妨试着敞开心扉，就是让朋友知道你在谈论自己情绪的时候会感到不安，然后再委婉地告诉他对方的某些行为是会给你带来困扰的，然后同时呢，向他提出你的需求以及建议。女孩潇潇很喜欢男朋友凯文，她甚至为凯文放弃了出国的机会，而且对于其他男生的追求视而不见。每天上班的时候，她都要凯文登录微信，自己在公司大事小情总要第一时间告诉他。
下班的时候，他又会提前开车到凯文单位门口，然后一起吃晚饭，再恋恋不舍的分别。谁都看得出来，潇潇对凯文的爱很深，可是凯文心里却有说不出的苦。凯文不止一次跟朋友说不在一起的时候会想潇潇，可是在一起的时候又有点烦。比如周末他想去打球，潇潇却拉着他去逛街；下班他想跟哥们儿聚聚，潇潇非得跟着，既不让抽烟，也不让喝酒，特别扫兴。最让凯文难以接受的是，每次见面，潇潇都要翻看凯文的手机，看看他跟谁聊过天，谈了些什么。要是有新的好友，他一定会刨根问底，就生怕凯文和对方有什么瓜葛。对于这样的关系状态，凯文几次提出分开一段时间吧，可是每次话到嘴边又咽下了，因为他知道潇潇对自己是真心的，他也怕错过这个美好的眼前人。可是潇潇的爱实在太沉重了。相处1年多之后，两个人在一起的氛围不如以前那么好了。凯文变得沉默寡言，冷冷淡淡的，潇潇问什么他都只是轻声应和，没表情也没心情。可一听说潇潇要出差几天，他又变得很殷勤。潇潇忍不住怀疑凯文是不是喜欢上别人了，两个人还为此产生了嫌隙。生活经验告诉我们，有时候人和人之间的空间距离近了，不代表心理距离也近了。比如同事，同样彼此不是每天都联系，但是也不代表心里不惦记对方。就好像凯文对潇潇是有感情的，可是为什么深入相处之后，他却想要逃离这段关系呢？西方生物学家早年做过一个研究刺猬生活习性的实验，就是在寒冷的冬天，把10几只刺猬放到一处寒风凛冽的户外空地上。因为天气很冷，空地上又没有什么遮风避寒的东西，所以这些刺猬呢就被冻得瑟瑟发抖。生存的本能让它们不由得靠在一起，可是刺猬身上有刺它们又会因为彼此身上的长刺被迫分开。就这样，经过了一次一次的靠近又分开之后，刺猬们终于找到了一个合适的距离，既可以相互取暖，又不会刺伤彼此。这种情形后来就被叫做刺猬效应，也叫距离法则。那么在人际交往当中人和人之间相处也是要保持一个适度的距离。太远了，觉得关系生疏了；太近了，又会出现摩擦。只有不远不近，才能让双方的关系处在一个和谐融洽的氛围中。恋人、夫妻之间也要设置边界，保持恰当的距离。这份距离不一定是地理上的距离，分隔两地，而是要给彼此在心灵上留出一点空间，把关系控制在相互容纳并且相互吸引的范围里。凯文和潇潇之间最大的问题就在于没有在亲密关系中设置合理的边界。潇潇理解的爱是一种非正常的共生关系，彼此不分你我，任何事情都要第一时间和对方分享，这就是缺乏边界的表现，是自我发展的不成熟。而凯文呢，他难以接受潇潇的做法，感觉个人的隐私空间被侵犯了，可是他又不知道该怎么跟潇潇进行沟通，就只想着以分手的方式去逃避，这也是不会设置边界的表现。不敢或者不懂得在亲密关系中设置边界，这是一个常见的现象，也是困扰着很多伴侣的问题。缺少健康的边界，可能会觉得另一半事无巨细地管着自己，失去了自由，可能会因为花钱方式有出入引发严重的争吵，还可能因为对方无视自己的家务劳动，把刚刚打扫完的厨房弄得一塌糊涂，就激起满腔愤怒，还可能因为为了不打扰伴侣的计划，就调整了自己的时间安排，结果又耽误了很多工作，把自己搞得焦头烂额。
尽管这些行为都不足以成为结束这段关系的理由，可是他们却严重扰乱了关系的平衡和融洽，总是让彼此陷入冲突。人在亲密关系中会存在两种恐惧，一种是被抛弃的恐惧，另一种是被吞没的恐惧。两个相互独立的人成为伴侣，那必然是意味着要经历打破界限、互相融入的过程。然而，融入不意味着彻底失去自我。为了避免产生被吞没的恐惧，所以多数人就会为自己创造出一些私密的心理空间。比方说现在这个案例因为主人公的名字呢声母是以日开头，我们就称呼他为小二。二定期都会找知心的朋友倾诉一下烦心事，偶尔回家的时候也会悄悄给父母塞点钱。他还会在社交平台给自己欣赏的某个异性去点赞。这些事情是无关背叛的，可是为了避免误会和争执，他都不想让爱人知道。他认为自己有权利做这些事情，不需要获得谁的批准。同样的，二也允许爱人有自己独立的空间。他从来不会随意的翻看对方手机，即使要查看，也会告知对方，经过对方的允许。还有假期的时候，他也不会要求这个爱人必须陪伴自己，会允许他和朋友一起相约小聚，也不会因为他独自去爬山就感到失落。那如果他也想要参与爱人的活动，就如实的说出自己的需求，并且也接受对方可能会拒绝的事实。这种关系当中二和爱人之间是亲密有间的，他可以在对方面前做真实的自己，说出自己的需求，同时他也允许对方拒绝自己的请求，按照各自的意愿去支配时间和空间。那么有了这种清晰的界限之后呢，就可以避免很多不必要的冲突。也就是说，设置亲密关系的界限对于任何人来说都是很重要的。如果你有讨好型人格的倾向，那么你就更应该明晰自己和伴侣之间的边界。美国心理学畅销书作者蔡斯希尔认为，在设定亲密关系界限的时候，需要考虑6个因素。第一，要给双方想要做的事情留出足够的时间和空间。第二，对彼此要承担的家务进行细分，要明确各自的责任。第三，爱你的伴侣，但是当他的行为超出你能容忍的界限时，要适可而止。第四，当伴侣越过你的界限时，只能原谅那些不违背你价值观的言行。第五，对伴侣坦诚，同时也给伴侣坦诚的机会。第六，明确自己的界限之后，确保伴侣完全清楚你的界限，然后坚持自己的界限。这些是为亲密关系设定边界的一些原则，你可以根据自己最看重的地方进行完善和细化。如果在此之前你从来没有做过这件事，那么你的伴侣大概率可能会表现出诧异，因为他不明白为什么你突然要做出改变呢？所以和对方谈论界限这个话题一定要找对时机，比方说在你们心情愉悦的时候去讨论，而不要在疲惫或者争吵之后讨论。选择时机的第2个要素，一定要确保谈论这个话题的时候不会被其他事物干扰。第三，你希望伴侣在哪些方面做出改变，在告诉他之后，你要给予解释。你要让伴侣知道，并不是因为他做错了什么，而是你希望过得更开心，希望让这段关系更深厚、更长久。第四，真实地说出你的情绪、你的感受，不要强调伴侣带给你的感受。第五，和伴侣讨论如何让彼此共同成长，设立一个新的目标和学习的内容。第六，告诉伴侣你依然爱他。在亲密关系中设定界限是一件很有挑战的事情，要做出改变也不容易。当你思考要不要设立界限的时候，你可以想象一下亲密有间的生活是什么样的，以及不设界限的生活又是什么样的。你会意识到改变之后的双方
可能会更容易沟通，更容易相互理解，而你也可以更好地向伴侣表达你自己。李萨现在在给一家公司做兼职会计，按照事先的约定啊，他每天工作时间是上午10点到下午2点。由于其他部门的员工缺少财务知识，在跟他对接工作的时候呢，沟通就很费劲。因为这个原因，他每天要加班到下午5、6点钟。有时候，老板还会在晚上给他打电话，让他分析财务报表和相关数据，以便了解公司经营过程中可能会存在的问题。起初，为了给老板留下一个好印象，李萨并没有对这些事情提出异议，而是全盘接受了。渐渐的，他发现自己这个工作量啊是越来越多，而且老板支付给他的薪水还和以前是一样的，他的内心就有些失衡了。他认为老板这不是故意占便宜吗？所以现在啊，有时候他就会故意的拖延一下工作进度，希望老板能够读懂他的心思。可无奈，对方视而不见。李萨很苦恼，他不好意思主动向老板提出加薪，又不想辞掉这份兼职，就只好继续维持现状。现实生活中，几乎每个人在工作中都遇到过类似的问题。老板布置任务量超出了你的承受范围，不加班加点儿，你根本就完不成。小组的搭档经常偷懒，把他要负责的事情推给你了。还有一些同事啊，不懂分寸，总跟你开一些过分的玩笑。这些事情啊，或大或小，可都让你感到不舒服，或者说让你感觉被人利用、被人欺负，或者是陷入到过度劳累的状态。总结一下，上述这些现象呢，其实都涉及职场边界的问题。对于那些不是讨好型人格的人来说，他们可以从容地向领导提出加薪的要求，也可以轻松地指出同事的越界行为。可是对讨好型人格者来说，要挑明这些问题是需要下很大决心的，还要做足心理功课。这也可以理解的，在职场中设定边界是会给人一些压力的，让人担心会不会得罪同事，或者是遭到孤立、排斥，甚至被辞退。的确，我们无法保证设定职场边界不会导致任何消极或者意外的后果。可是，我们可以肯定的是，缺少边界是会严重影响我们的工作状态，降低工作表现，拉低工作效率的。所以，一定要权衡利弊。不少老好人会认为，多做点工作，哪怕不是自己分内的事情，也能换回一个好人缘吧。这种想法呢，有点一厢情愿了。如果说是一个制度完善的公司，那肯定有一套专业的考核流程。如果你的业绩不达标，即使你做了很多分外之事，你也是没有办法通过考核的。职场上啊，最忌讳的就是个人职责不清，情分永远不能遮掩本分。所以，当有人把手伸向你的领地，这时候你不能只顾着陪笑脸，而是要勇敢地明确那条边界。那么，身在职场的讨好型人格者，又该如何去明确或者强化自己的边界呢？要明确自己的边界，首先你就得明确自己有哪些权利。讨好型人格者经常会错误地认为自己没有权利设立边界，也无权得到他人的公正对待。要想设立边界，就必须先克服这一个错误的信念。一定要明晰自己在工作中拥有和他人一样的权利。倘若你不清楚哪些权利是理所应当去争取和捍卫的，那么不妨听听我们下面这些提示，也许对你会有所帮助。你有得到尊重的权利，你有拒绝分外工作的权利，你有安心休假的权利，你有按照双方约定的条款获得报酬的权利，你有不因年龄、性别、外貌、身体残疾等受到歧视的权利，等等。你还有哪些权利呢？我们在这里可以空下3个空，你有什么样的权利？请你自己思考，你还要设定什么样的边界？
自己补充内容，设定你的边界。第二，设立边界，你得知道满足自己的需求。你要认识到自己拥有权利，并且应当得到尊重。但是你认识到，不代表别人就会尊重我们的权利。当别人无法理解或者满足我们的需求时，你就必须尊重自己的价值、尊严、时间和精力，用坚决的态度亮出你的底线，为自己争取权益，满足自己的需求。第三，设定边界，一定不要被罪恶感绑架。在我们刚开始捍卫自己边界的时候，你可能会不适应，因为你很容易被罪恶感绑架，忍不住就想行使圣母心。这个时候，千万不要顺从自动思维，你一定要停下来，最少做3次深呼吸，然后问自己，这是不是我的分内事？我是真的愿意接受，还是习惯性的害怕拒绝？如果我接受了这样的请求，会对我造成哪些影响？当之前的那种坏习惯想要带着你跑的时候，你对自己进行这样一番自我对话，就可以有效地强化自我意识，帮助你对抗不敢拒绝的坏习惯。当我们设立了心理边界之后，最理想的状态莫过于别人尊重了我们的想法，也理解了我们的需求和感受，也愿意接纳这个边界。可是呢，这个世界上并不是人人都是通情达理的，总有一些人不懂得什么叫尊重，所以即使知道你会不高兴，他还是会去挑战你的边界。那现在你不妨对照以下的信息去识别一下，看看自己身边的人有没有这样的。比方说，屡屡侵犯别人的边界，任意妄为，经常破坏规则，不考虑别人的需求和感受，总是提出不合理的请求，永远认为自己是对的，控制别人以达到自己的目的。如果目的没有达到，就会大吵大闹或者侮辱他人，喜欢背后说别人坏话，习惯扮演受害者，破坏别人与其伴侣、孩子或者他人的关系，享受他人的帮助却从不给予回报，做错事情很少道歉，即使道歉也是敷衍了事，撒谎成性，情绪不稳定，有暴力倾向，贬低他人的价值观、生活方式以及选择，甚至忍不住想要对他发脾气。可遗憾的是，就算你义正言辞地指责对方，往往也是无济于事，因为他根本就不会买你的账。不仅如此，他还可能会反咬一口，说你苛刻、小气，对你进行道德绑架，让你怀疑自己的边界是不是不合理呀？咱们来举个例子，这个情景就更清楚了。Z 先生的父亲呢，养了一只猫，这只猫性格非常暴躁，曾经抓伤过 Z 先生。虽然 Z 先生跟父亲不同住，但是父亲还是经常会带着这只猫到 Z 先生家里做客。Z 先生知道这条猫呢已经被父亲当成了伙伴，所以就没有阻止他。不久之前 Z 先生当爸爸了，他的女儿出生了，所以他开始忌惮那只爱抓人的猫。于是 Z 先生就和父亲说，以后再来家里就别带着猫了，免得伤着孩子。这个要求合情合理吧？绝大多数人都会理解并且尊重这个边界。可是 Z 先生的父亲却认为儿子说出这样的话是在指挥自己，控制自己。他很愤怒，说，我是你爸，什么时候轮到你跟我讲条件？接着他自顾自地发泄愤怒，整个过程持续了10分钟左右。但是咱们说哈， Z 先生是很有边界感的，他也懂得如何去核心家庭成员的安全，他提出的要求是完全合理的。可是 Z 先生的父亲丝毫不顾儿子的感受，也不尊重儿子设置的边界。面对这样一个难以相处的人，那么协商、分享感受基本上是什么用都没有的。无效的交流还可能会进一步恶化为争执、指责，让情况变得更糟糕。
那么当一个讨好型人格者遇到这种难以相处的人时，简直就是一场巨大的灾难。因为老好人原本就不太敢表达自己，再加上对方咄咄逼人，那很容易就被迫就范了。美国职业心理治疗师沙伦·马丁建议和这样的人相处得讲究一定的技巧，得采取特殊的策略。首先，第一，要确保人身安全。你可能会觉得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呀？不，我们无法准确地预测别人的行为，但是一个人过去的行为我们可以作为参考，特别是那些随意践踏别人边界的人，千万不要低估对方曾经给别人造成的伤害。当你不得不面对这些人的时候，你最先要考虑的就是安全因素。切记，不要向对方解释你的边界，因为他一定会反驳你、指责你、否定你。而一旦陷入争执，你就有可能会激怒对方，这个时候你就会陷入一种危险的境地。如果说对方有过威胁、暴力的行为，而你又必须与之接触，那么最好建议你选择一个公共场合。或者说，如果你对面谈感到不安，你要选择电话沟通或者微信沟通。第二，避免卷入争论。总是挑衅别人边界的人，往往都有很强的控制欲，他喜欢转移话题，喜欢用指责和攻击的方式把别人卷入争论之中。所以和这类人相处的时候，一定要控制自己情绪，一定要避免和对方进行权力之争。这样的话，当他们发现控制不了你，也没有得到想要的反应的时候，往往就会放弃了。第三，在过程中一定要关注可控之事。想和那些不明事理、胡搅蛮缠的人划清边界，那最好的方式就是关注自己可以控制的事情，不要试图让他们做出改变，这是一种幻想。你越跟他们讲道理，他们越是变本加厉。这类人是不会承认自己有问题的，他只会报以愤怒、否认、嘲笑。说到这儿，可能这样的事实挺令人沮丧的，但是你可以做到的是尽己所能，在可以做的事情上付出努力，满足你的需求。比方我们拿刚才那位 Z 先生为例如果他想保护自己的女儿不被猫咪伤害，那么他能做的只有2个选择。第一，拒绝父亲到家里做客，选择在餐厅或者咖啡厅见面。第二，当父亲带着猫过来的时候，拒绝给对方开门。是，这2种选择都很难，甚至会显得有些冷漠。可是，和难以沟通的人相比，也只能接受这些不够完美的解决方案了，因为他们留给别人的选择余地就很小。在必要的时候，我们甚至还可以主动选择结束和对方的关系。讨好型人格者也许会为此感到难过，这也是情理之中的事儿。但是你仍然要提醒自己，做出这样的决定是有原因的。比方像刚才的 Z 先生，他之所以这样做，是为了保护自己和家人不受伤害。还有，我有权决定谁可以来我家。父母不高兴，不代表我做错了。我不必为父母的情绪负责，我也没有义务去讨好他们，迎合他们。这是一项极具挑战性的任务，但是一旦你完成了，你就会感受到成长的力量。我见过有个人在他的自媒体公众号开展了一个活动，邀请网友们分享拒绝别人的时刻。截止到活动结束的时间，后台一共收到了150多封回复，每一个人都列出了自己的理由，比如说不想占用自己的时间就是不喜欢，就是不想做，和自己的安排冲突了，或者是不愿意打破自己的原则，嫌麻烦，感觉自己被当成了工具人，对方的态度很不友好等等。可是相比这150多份回复，有近60%的网友表示他们平时很少拒绝别人。说到原因呢，很多人的困惑点都是在这里。拒绝别人之后，心里总会有愧疚，
内心就会涌现出各种批评性的质问。比如说，从道义上来说，我是不是应该帮忙啊？就这样拒绝，是不是太自私了？说到点儿上了，拒绝就等于自私，这是一个经常出现在讨好型人格者脑海里的想法。他们总觉得对别人说不就是自私自利，就是不考虑别人的感受。这种想法就像一把枷锁，时常让他们产生愧疚感，好像是做了什么对不起别人的事情。要是这样的批评声从别人嘴里说出来，哪怕对方只是为了达成目的，刻意制造道德绑架，为了甩掉负面标签，他们也会违心的接受。就好像我的一个朋友 Y， 他从事临床心理学工作很多年，经常接受邀约去做演讲。有一次呢，我刚刚走进 Y 的办公室，就听见他的助理手持着电话跟人解释说，哎呀，虽然演讲时间只有1个小时啊，但是 Y 老师要做很多准备工作的，而且距离也比较远，往返路程大概得2个多小时。哎，去不去演讲和有没有爱心这是两回事嘛。谢谢您的邀约，Y老师这次真的是没法参加了，档期已经满了，抱歉。透过助理这些回复，我大概能够猜出是一个什么情况。因为 Y 经常会接到一些演讲邀约，而他的时间又很有限，工作量又很大，所以不可能全都应承。被拒绝的邀请方自然是不乐意的，总是会百般央求，有的时候还会进行一番道德绑架，声称演讲是公益活动，是体现爱心的方式。言外之意，要是连1个小时的公益演讲都不愿意做，那你是不是太没有爱心了？ Y 的助理拎得很轻，他从不接受对方的道德绑架， Y 本人也不会受到这些评判的干扰。但如果是讨好型人格者，听到对方说，哎呀，这样做就很没有爱心，很自私啊，瞬间就会觉得自己品行不够好，从而就接受了对方的邀请。我们说乐于助人是一种美德，但是拒绝他人也不等于冷漠和自私啊。季羡林谈人生这本书中这样写道，能够60%为他人着想，40%为自己着想，他就是一个及格的好人了。我们做一个心存善念的好人，不等于任何时候都把别人放在第一位。人生不是用来讨好别人的，如果不拒绝那些不想做的事情，你可能都没有时间和心力去做真正想做的事，那是对自己的不负责任，也是对生命的浪费。M 女士和她的先生共同经营一家公司，先生的弟弟和弟媳妇儿也在公司工作。后来 M 的先生因病离世， M 女士就只能自己独立打理公司了。扛了几年之后， M 女士觉得自己的精力体力都大不如前，就想将公司脱手。但是弟弟和弟媳妇儿劝 M 女士说，公司是她和先生多年的心血，这样卖掉太可惜了。那弟弟弟媳妇儿2个人呢，有心继续经营，只是经济实力不足。后来 M 女士的婆婆就找到她，请求她低价把公司转让给弟弟和弟媳妇儿。可是婆婆说出的价钱低得让 M 女士惊讶，别的买家出资1500万，婆婆开口就把价格压到了300万，还声称都是一家人。M 女士不同意，婆婆就很不高兴，指责她自私。M 女士很郁闷，也很委屈。先生的弟弟和弟媳妇儿在公司里做事，薪资待遇给得很高，现在让他以低出几倍的价格把公司转让给他们，换做谁也不会同意吧。况且他们提出这种违反人性的期望，就不自私吗？想到这里， M 女士决意就自私一回，照顾自己的真实需求，退休享乐，并把公司转让给了最合适的人，给全体员工一个交代。在这个故事中，弟弟和弟媳妇儿为了自己的利益，让婆婆开口向 M 女士提出不合理的请求，用都是一家人的说法对她进行情感勒索。可是他们从未觉得自己自私。M 女士不同意他们的请求，
婉言相拒，结果呢，却被扣上了自私的帽子。这是哪门子逻辑啊？拒绝不是自私，拒绝是一种自保，是你在捍卫自己想要的东西。它体现了你的心声、你的愿望、你的尊严和你的价值。当他人的期待和欲望超出你能承受的范围时，你完全可以问心无愧地说不，因为这是你本应该做的，遵从内心，忠于自我。先来听一封求助信。信的主人公说，13岁那年，我父亲就生病去世了。这件事情一直是我不愿意提及的伤痛。从中学时代到大学，我结识了不少朋友，可每次问及家庭情况的时候，我总是含糊其辞，很少正面回答。其实我内心挺纠结的，我总觉得别人对自己挺好的，我应该把家庭的真实情况和我自身的经历都告诉对方，可是我又不知道该怎么说。总体来说啊，与人交往，保持一份真实和坦诚，这肯定是一种值得称赞的品行。毕竟嘛，人是群居动物，是需要友情的，也需要被关心、被了解。但是这种坦诚不代表要把自己的一切都告诉对方。我们有权保留自己的秘密。那些真正值得深交和信任的朋友，如果意识到了你在回避这个问题，那么出于尊重和理解，他一定不会再多问。如果不顾你的感受，死缠烂打的就是要打探你的隐私，那么这样的人也根本算不得朋友。所以你也不必为此烦恼，大大方方的拒绝就好了，因为这是你的权利。几乎每个公司都有一个热衷于八卦的同事，和美美同组的小 H 就是这么一个爱打听隐私的女孩。她特别关注别人的恋爱史以及别人的家庭私事。有一次小组人员外出培训，美美和小 H 就正好坐在同一排，车上还有其他部门的一些同事。小 H 特别喜欢这类活动，上车以后表现得很兴奋。那时候梅梅刚来公司不久啊，和小 H 不是很熟。上车后不久，小 H 就开始向梅梅发出了一连串的问题攻击。哎，你有男朋友吗？你男朋友哪里人呢？他是做什么工作的？工资待遇怎么样？你们准备买房吗？小 H 的问题像连珠炮一样。梅梅刚到公司不久，还没有跟其他人讲过自己的私人生活，她也从来不打听别人的私生活。但是这个小 H 的声音很尖，周围有些同事听到他这么咋呼，也都侧耳倾听着。这时候梅梅该怎么办呢？面对眼前的情景，梅梅有些尴尬。她不想当众曝光自己的私生活，也不想让别人看热闹。于是梅梅就开始勉强回应小 H 那些问题。他就是一个普通职员，工资够生活的吧？你是有楼盘要介绍吗？说这些话的时候，梅梅心里很不舒服，她特别希望小 H 能马上主动闭嘴。可是小 H 似乎感受不到梅梅的尴尬，就一直不停地追问着，一直到培训中心。初与人相识的时候，适当的自我暴露是可以有效消除对方的戒心，迅速建立起良好的人际关系的。但前提是这个交往对象必须是真诚的。很明显，梅梅的同事小 H 就是一个热衷于八卦的人。对于这样的人，不能用纵容的态度如实回答他们提出的所有问题。小 H 的询问已经让梅梅感到不舒服了，已经触及了她的心理界限。可是梅梅不太懂得如何拒绝，只能硬着头皮去回应那些问题，然后整个过程就充满了紧张和窘迫。其实遇到这样的问题，大可不必勉强自己，你有权利为自己的隐私保密。真诚是与人为善，不是毫无保留。有些问题如果你不想回答，那你就落落大方地告诉对方，抱歉，我不太想谈这个话题。
或者用腼腆幽默的方式去回应也是可以的。比方说，不想回答自己的年龄，大可以笑着反问对方，你为什么想要知道呢？再比如，被问到婚恋情况的时候，也可以稍微羞涩一点说，我还想保持一点神秘感呢。当然，在拒绝别人提问的时候，我们也要注意，像一些无可奉告啊、暂时保密啊这种词汇，尽量不用，因为这些词可能过于直接，会让彼此的关系蒙上浓雾。避免过于率直的拒绝，巧妙地把话说得温和一点，这样对方才更容易接受你的回答，并且明白这些事情是你不愿意谈及的，从而就不再多问了。最近呢，苏晴的好朋友扭伤了脚踝，1个月之内他无法正常行动了，所以他就请苏晴帮他开车。碍于彼此的友谊，苏晴答应了。接下来的1个月，他就在照顾朋友和工作之间不停地忙活。刚开始第1周，苏晴没有什么太明显的不适，可是从第2周开始，他就觉得疲惫了。更让他难受的是，自己辛苦奔波，并没有得到朋友的感激，反招了一身埋怨。朋友嫌他开车太慢了，唠叨他车技不行，害得他迟到2次。可苏晴这样折腾，精力损耗也很大，工作效率受到影响，老板就批评他心不在焉。面对这种焦头烂额的状态，苏晴很是心烦，他已经开始后悔自己当初的决定了。身处在苏晴的位置上，很多人也会觉得，朋友陷入困难之际，确实不太好回绝对方。但实际上啊，问题根本没有那么复杂。为人处事需要有情商和智慧，但也需要遵从自己的内心，而不是刻意的去伪装自己，只想向他人展示自己身上美好的一面，把苦楚全都留给自己。所以当你想拒绝熟人的时候，你根本不需要找任何借口来掩饰自己，就把真实的想法告诉他好了，更不必以亏欠的姿态百般解释。拒绝必然是有理由的，否则就不会做出这种选择。那只要你的拒绝是合情合理的，那么即使对方会有一些不悦，他也会敬重你的真实和坦诚，而不会伤害彼此的情谊。比方说接下来这个案例，在5一假期之前，相识很多年的老朋友 W 约我假期小聚。 W 平时工作很忙，经常到外地出差，真正得空休息的时候很少，所以赶在他休息的时候补充睡眠和精力是头等大事，几乎不参加任何与其他人的社交活动，就连亲戚聚会他也会推掉。所以 W 愿意和我出来小聚，并且主动发出邀请，确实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被朋友如此看重，我是很欣慰的。可是我已经制定好了假期计划，要安心在家完成3篇约稿。所以看到 W 邀约的时候，我有过片刻的犹豫。毕竟我们各自都很忙，上一次见面还是去年春天，算算已经有1年了。不过最终我还是回绝了和 W 的这次约会。我没有找任何借口，就把自己的想法和安排原原本本地告诉了 W。 我告诉他，很感谢你的邀约，能被你这么重视我很高兴，只是我假期的安排已经定了，我要完成3篇稿件。这件事情呢，需要我精心的去做，如果我勉强赴约，我内心也是不踏实的。所以我考虑了一晚上，我还是想按照自己的节奏来，并且把事情告诉你，希望你能够理解。 W 也很直接，他说，被这样拒绝我是有点失望，但是我也很喜欢你这样坦诚的沟通，朋友之间相处嘛，真实很重要。这就是我亲身经历的一件事情。很多时候我们绞尽脑汁去想如何回绝熟人，不如直接说出自己的想法和感受。也许对方会感到一丝失落，可是真正的朋友是懂得何谓尊重的，要允许自己做自己，也允许他人做他人，不会强迫对方满足自己的期望。其实回过头来，以苏晴遇到的情况为例，我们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处理。一开始的时候，
苏晴就可以这样跟朋友说：你的脚扭伤了，我真的很难过。你能在这时候想到我，我也觉得很欣慰。可是呢，我这次确实帮不了你。朋友一定会问，为什么？苏晴就可以回答：我近期的工作事务太多了，我实在无法保证时间安排。我知道你现在情况特殊，也需要帮助，但是我也希望你理解，我确实是没有时间。那如果这个时候朋友再进一步要求说，咱俩关系这么好，我才找你的，苏晴还可以回答说，就是因为我们俩关系这么好，我珍惜咱们俩的情谊，所以我才坦诚地告诉你实情，让你知道我的现状和我心里真实的想法。如果可以的话，我肯定会帮忙的，但是这次是真的不行。朋友也许会埋怨你说，你现在好像只关心自己的事情。苏晴还可以这样回答，我知道这样说话很容易被误会，但是情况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朋友也许很直接，会说，你说的话我听着很不舒服。苏晴可以告诉他，你可能想多了，我不是因为不在乎你才拒绝，是因为我之前已经答应了领导，近期会全身心的投入新项目，这是我的信用问题，所以我现在确实没有办法帮助你了。如果朋友是一个很善于表达的人，他还会告诉苏晴说，我还是觉得我自己不被重视。苏晴也可以站在对方的角度这样回答，你这样想也很正常，谁都希望别人把自己放在很重要的位置上。这样您冷静一下，你听我说啊，我们现在呢，不要浪费时间去争吵这些，我们再想想办法，看看还能找到谁来照顾你，我们俩一起商量一下，看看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如果是真朋友的话，这个时候朋友应该会理解你了，他可能就会说，你说的也有道理，那我们还是想想怎么解决问题吧。那苏晴呢就可以说，你认真想想，我也琢磨一下。哎呀，你不要难过了，好好养伤啊，有空了我就过来看你。我现在手头还有工作要忙，我先不跟你聊了啊，再见。我知道，让一个讨好型人格者说出上面这一番话很难，但是我们可以尝试去做，因为拒绝本身是不会直接引起别人的反感和抵触的，关键是在于如何拒绝。特别是在面对熟人的时候，如果能在拒绝之后给出合情合理的解释，那往往都能赢得别人理解的。那如果条件允许，对方也接受，我们还可以提供替代方案，实现双赢的结局。这一次让我紧紧抱住你，把压力和坏情绪都挤出来。简单心理治愈好书，由主播王晨曦天空城为您呈现。第1集，为什么和这些人聊天很痛苦？识别谈话中的操纵。你最近看起来很憔悴啊。是吗？我最近确实挺痛苦的，甚至对自己的猫格产生了怀疑。发生了什么？你知道小区进门右爪第3棵树上新搬来的一只麻雀吧？你之前说过很喜欢它在背上帮你挠痒痒的感觉，所以你们成了朋友。是啊，但不知道从哪天开始的，我越来越讨厌它了。它总是在抱怨生活、工作和家庭。开始我觉得他和我聊天是希望得到朋友的支持，比如情感上的支持，或者想听听周围朋友的建议。但事实上，在聊天的时候我总是插不上话，就算是说了一些建议，也经常被他忽略。不管我们聊什么，话题总是会被拉回小麻悲惨的故事。我感到莫名的恼火，渐渐开始失去耐心，有些不愿意和他聊天了。可这种不关心朋友的行为又有些让本喵愧疚，我真的太不仗义了，甚至觉得这是一种罪过。我真不是只好猫，心已经黑得透透的了。停，我觉得有必要先确定一下，对方是真的需要支持吗？他是否习惯用展示痛苦来博取关注？能不能展开讲讲？
那些真的需要支持的人，往往会积极与人互动，渴望反馈，并接受身边人给予他们的建议。他们可能会倾诉自己的痛苦，但也会担心给对方带来心理负担。虽然倾诉者通常是脆弱的，但他们有能力辨别、表达自己的困境，并了解自己在处理问题时的感受。他们是在真诚地与问题做斗争。相反习惯展示痛苦以博取关注的人，常常把自己带入受害者的角色。他们沉浸在自己的感受中，和他们聊天时，他们的观点总是很片面。他们拒绝接受你的建议，也常常拿过去的事当逃避的借口。他们不在乎你的建议是不是可行，因为他们真正的目的并不是让自己摆脱困境。只要表现得像个弱者，那个受到伤害的人，他们就能利用别人的内疚和同情心来操纵他人。比如我这只猫，虽然我每次和小麻聊天都很痛苦，但我还是会很认真地配合它聊下去啊。从某些方面来说倾诉者也从这种聊天模式中得到了好处知道这些让我感觉好多了。尽管善良的你希望帮助你的朋友，但我也希望你明白谁是操纵者，谁是真诚的呀。你要在感情层面保护好自己。抱抱小知识：为什么和这些人聊天很痛苦？识别谈话中的操纵。愧疚诱导是一种常见的沟通策略，诱导者通过让他人产生愧疚以达到自己的目的。因为诱导者通常是被诱导者在乎的人，所以这种沟通策略常被运用于身边亲近的人。这种沟通策略的具体步骤是：一、向别人强调自己过得很艰难、委屈、辛苦等，展现自己的困境。二、在语言和心理上将自己之所以处于困境的责任归结于对方，让对方产生愧疚。三、在对方感到愧疚后，提出自己的需求，并要求对方满足自己。愧疚引导者自身的安全感通常是匮乏的，他们会通过对方的愧疚来感受所谓的亲密，希望别人为自己糟糕的情绪买单。但这种套路行得通的前提是对方对自己很关心，所以这种策略虽然好用，但经常使用会伤害诱导者与亲密的人之间的感情。长时间的愧疚也会让身边人因为有负罪感而不快乐，自我惩罚，感到不满和产生情感回避等。在感到愧疚或者想要使用愧疚诱导这一沟通策略时，分辨该由谁来对此负责是一个很好的应对思路。祝你更懂得爱人与被爱。向先生最近在经济上遇到了一些困难，他很想向他的一个大学同学借钱。上学的时候，两个人在同一间寝室，关系挺不错的。毕业之后呢，大家到了不同的地方工作，多半是网络联系，见面的次数也不多。最近难得有约见的机会，向先生知道那位同学的境遇还不错，就想请求对方在金钱方面给自己一些援助。可是事情并没有像向先生预想的那么顺利，特别是在两个人见面之后，向先生感觉有点别扭。之前大家在一起有说有笑，可以随便的开开玩笑，可是这一次同学的态度却好像跟以前不一样了。他说话的时候很正式，没有任何调侃的意味。点菜的时候，他还很客气地把菜单递给了向先生，就好像是对待客人一样。向先生原本还想开口跟同学提借钱的事情，可是见到这个情形，怎么也开不了口。直觉和氛围都在提醒他，这个人和我的关系跟以前不一样了，开口借钱会显得很唐突的。就这样，向先生在拘谨的状态下和对方吃了一顿饭，之后就告别了。从始至终，他都没有提过借钱的事情。向先生觉得
不仅这次不会提，以后恐怕也不太好意思找对方帮忙了。此一时彼一时，说的就是如此吧。你可能也有过和向先生类似的体会，往日的同学或者朋友，曾经一起嘻嘻哈哈谈天说地，彼此很随意。可是忽然有一天，对方就变得很客气，他不再轻易和你开玩笑，说起任何事情都是一本正经的样子。虽然对方没有说什么，可你却好像受到了一种暗示，那就是我们的关系变了，再像以前那样相处已经不合适了。客气就是会让人感到拘束和见外，不能在对方面前随心所欲地去做任何事。但凡求人的人，最喜欢的就是先拉近彼此的关系，比如声称嗨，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咱俩谁跟谁呀，这一类的话。总之，为了消除生疏感，他会尽可能地想办法消除客气，弥合彼此间的心理距离。而讨好型人格者呢，一向都给人一种好说话的印象，这种随和的姿态就很容易给别人形成一种暗示，你可以找我帮忙，我是友好的、安全的，是不会拒绝你的。所以，如果你总是被他人频繁的请求困扰，或许你就需要改变一下与人相处的姿态，变得客气一点。这样的话，一方面能让你更容易把不字说出口，另一方面也能让对方不好意思提出请求。就像直觉和氛围带给向先生的感受，两个人之间都这么生分了，你还怎么好意思开口跟对方借钱呢？对了，提醒啊，在表现出客气态度的时候，你一定要坚定，你不能一下子就被对方的诚恳感动了。讨好型人格者的弱点就是太容易感动，结果一感动就忘掉了客气，最后在不好意思的情况下，你就接受了对方的请求。你在说客气话的时候，尽量不要跟对方套近乎，因为这样不利于拒绝。而如果对方试图和你套近乎，不要沦为对方的情感俘虏，否则一旦落入情感陷阱，你就再难拒绝了。咱们假设你正在专心的工作，忽然有人过来请你帮忙，那这时候你就面临着两个选择。第一，放下手里的工作，去处理这些突发事件。第二，想出合理的理由去回绝对方，花一些时间去解释，免除误会和尴尬。可是无论哪一种选择，你都不可避免的要暂时中断手上的工作，而且麻烦事处理完了再回来工作，你的思路和灵感往往就已经被打断了，你还得重新调整状态，折腾一通下来起码要1到2个小时。那如果情况再糟糕一些，拒绝的不太合适，你还会惹得对方不高兴，特别是容易受到他人影响的老好人，还得花时间调整自己的情绪。2个选项都不对，那我们该怎么办呢？其实啊，拒绝的表达不一定都要用嘴巴说出来，你也可以为自己建立一套防御机制，把不想应承的请托都挡在门外。这样的话，既可以达到拒绝的目的，也不必和请求者正面交锋，你就可以免去不少的麻烦。思瑜这个姑娘啊，是一个特别热心肠的老好人，公司里的人都很喜欢她。当然，他们喜欢思瑜是因为她太好使唤了，有求必应，而且总是能把事情办得很好，用起来很省心。同事们呢，就经常夸思瑜，说她助人为乐，善解人意。她也被这些标签束缚住了，而找她帮忙的人也就越来越多。同在一个部门的赵小姐不太会用 Excel， 所以经常会让思瑜帮她处理报表。邻桌的小陆不喜欢收拾，就总是让思瑜帮她找东西。市场部的主管见思瑜踏实勤快，总是打电话让她做支援，处理一些订单录入。起初思瑜是对这些事情一一应承的，不管谁发出请求，她都会尽力帮忙。
渐渐的，他开始意识到，自己的时间都用在了帮别人做事上，可自己的工作效率被拉低了很多。他清楚，再这样下去，自己的工作可能就不保了。于是他下定决心要把精力收回来，放在自己的工作上。可是咱们都知道，如果之前你一直在帮助别人，突然一下做改变，事情没有想象中那么简单的。大家都已经习惯了求助思雨了，各种请托总是会络绎不绝，所以他根本没办法专心干活。那面对这些请托，直接拒绝肯定是有效，可是他的思路还是会被打断。这种做法对于他来说太有挑战性了。那到底怎么办？思雨想了想，最好的办法就是事先堵住请托的门。因为他的工作不太需要外联，所以每天到工位之后，他就悄悄把电话线给拔掉，避免市场部的主管打电话过来。赵小姐的 Excel 表格通常都是下午3点才开始整理，那思雨就故意把约见客户的时间定在2点半，这样一来，赵小姐就只能自己动手。至于懒惰邋遢的小陆，拒绝起来相对会容易一些。他决定这样回复小陆，说：我现在正在忙，你先自己找啊，等会儿找不着了我再帮你。着急的小陆自然不会坐等着思雨，他只能自己去找。经过这样一番调整，很大一部分请托都被规避了，思雨的日子也变得轻松多了。发现了吗？思雨所用的拒绝之道，就是我们常说的未雨绸缪。与其等请托者找上门再拒绝，不如事先把麻烦挡在门外。况且未雨绸缪远胜于亡羊补牢，后者虽然能够最大限度地挽回损失，可是毕竟这是在问题发生之后的补救措施，不可避免还是会有损失的。那么相比之下，提前把问题发生的概率控制在最小范围内，不但省去了处理问题的麻烦，还能避免让自己遭受损失。那么如果有人经常向你提出请求，每次都以最近忙不忙发起谈话，你就可以这样回答：忙死了，最近连休息的时间都没有了，每天都加班到凌晨，太累了。你这么一说，对方就知道你没空帮忙了。那些到了嘴边的请托，也大概率会咽到肚子里了。到银行办业务，业务员会说：女士，我们新推出了一款信用卡，现在办卡赠送购物卡呢。你可能会说：对不起，我已经办了好几张信用卡了，暂时不需要。可是业务员不会放弃的，他会继续说：是吗？那您经常带着几张信用卡出门，也不太方便吧？你可能会敷衍着说：还可以。业务员会继续追：哎呀，其实您不需要这么麻烦，只要您办理我们银行新推出的信用卡，真的可以一张卡走遍天下的。它在全球800多个城市都可以随时享受我们的优质服务。这个月是推广月，现在办理我们还有礼品赠送，还能享受免年费的优惠。这时候你会怎么回答呢？可能讨好型人格者最害怕的就是业务员的热情推销了。他们原本是想拒绝，可是总是觉得言语不到位，给了对方反攻的机会。现实情况往往是不管老好人给出一个什么样的拒绝理由，对方都会将其变成进一步推销的理由。老好人呢，就只能继续和对方争辩，一不留神就会被业务员的凌厉攻势驳倒了。那面对这样的情形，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回应呢？其实最好的应对方式就是沉默。我之前认识一位从事教育评论工作的前辈，他经常出席一些家长会之类的活动。他声称每次演讲结束之后，他都会遭遇尴尬，因为他总是习惯性地问听众：大家有什么问题吗？可以提出来讨论一下。然而10次有9次，现场鸦雀无声，没有人回应。全场听众都盯着他，让他有些不知所措。他不知道这些听众是真的没有问题，还是自己太敏感了。总之，
这种沉默让他不知如何自处。看，这就是沉默的威力。这位前辈在演讲结束之后遭受了冷遇，听众的没有回应让他很不自在，让他产生了一种被忽视、被拒绝的感受。所以如果你想回绝一个人的请求，又不好意思开口，总觉得尴尬，那你不妨就用沉默来表达自己的态度。特别是遇到一些你不愿意牵扯进去的麻烦事的时候，这种拒绝方式会显得很自然。举个例子， Tina 刚来公司半个月，就赶上了一位同事的邀约，同事邀请她参加一个聚会。Tina 不喜欢热闹，也不太想参加，可是琢磨了半天，也不知道该怎么拒绝对方的邀请呢？似乎怎么说都不合适。为了不影响工作， Tina 就暂时把这件事情搁置了。紧接着，领导交给 Tina 一个复杂的项目，一心扑在工作上的 Tina 就把同事这个邀约的事情给忘了。结果就是她没有给予对方任何回复，直到聚会的时间过了，她才忽然想起这件事。不过 Tina 发现同事好像也没怎么在意，也许那封请柬就是随意发的，而 Tina 不经意的沉默也让她避免了直接拒绝的尴尬。但是一定要注意不是所有问题都可以用沉默来回应。如果有人向你提出了不合理的请求，比如性骚扰、冷暴力、欺压等等，一定不能保持沉默，这会助长对方的气焰。此时的你一定要强烈的表达不满，要积极的采取自我保护的手段，坚决的抵抗，让对方停止错误的言行。表达拒绝不一定非要用语言，也可以利用环境，或者是创造让对方感到不舒服的情境，这些都是无声拒绝的不错办法。那接下来呢，给您介绍一种拒绝方法，您随时随地都可以用，而且非常简单，那就是巧用肢体语言。其实拒绝的身体语言比口头语言出现得更早。相关的理论分析指出，也包括我们自己的经验当一个新生儿吸够足够的奶水之后，他就会左右的摇晃脑袋，这个动作就是在抗拒母亲的乳房。婴儿长大一点，到了幼儿在吃饱的时候也会用摇头的动作来拒绝大人们的喂食。拒绝的动作不只是摇头，还有很多很多。那下面呢，我们就介绍几种有效的拒绝姿态和拒绝动作。首先，正襟危坐，挺直腰身。你有没有看过小猫小狗打架呀？它们打架的时候，全身的毛都会竖起来，膨胀的毛发让它们看起来会比较庞大。这样做的目的就是营造一种强大的气势去震慑敌人。所以，你也可以营造一种气势，给人制造一种压迫感。比如正襟危坐，挺直腰身，这就是一个很好的方式，这样是能很有效的增加拒绝的气势的。虽然我们都不喜欢傲慢的人，但是在拒绝别人的时候，不妨摆出一些傲慢的动作，比方说高昂起脑袋，这样就可以增加拒绝的效果。再来看第二个动作，双手胸前交叉，两脚重叠。想象一下如果有一个人在你面前呈现出双手在胸前交叉，两只脚重叠起来，表情很严肃的样子，你会有什么感觉？你会不会觉得这个人不好接触，拒人于千里之外，你很想避开他？对，这就是对料想的攻击所采取的一种警戒措施。如果你想表达拒绝，或者是坚定自己的立场，你不妨就摆出这样一副姿态，真的，它能让你气势倍增的。第三个动作，不慌不忙地摆弄身边的东西。索尼公司的创始人之一申景大，每次对他人的话题不感兴趣的时候，就不慌不忙地摊开报纸来看。很显然，这就是在表示拒绝呀。
还有一位评论家，每逢有不喜欢的访客到来的时候，他就会一边说话一边整理自己的名片。对方看到这样的动作，往往就没有了继续聊下去的兴致了，他就会主动选择离开。第4个动作，倾斜身体或者侧身对着对方。你可以尝试一下啊，如果你用倾斜的身体而不是对称的姿势面对别人的时候，你会让对方感到不安的。因为这个动作啊，它源自于战斗姿势，在不少武术当中都会用这个姿势去迎敌的。那么当你想要拒绝别人请求的时候，你不妨就倾斜身体，或者是侧身对着对方。这样一来，即使你不说话，对方也可以从你的气势中感受到不的意思。这种攻击性的姿势还可以让对方感受到你的拒绝不是随便说说的，是认真的。还有最后一个动作，表现自己身体状态不佳。这个呢，我们通过一个故事来看吧。有一位事业有成的丈夫，经常因为工作冷落妻子，妻子感到很孤独，因此也就开始怠慢丈夫，搬离了原来的家。丈夫责备妻子变了心，想要强迫她回心转意。可是妻子早就已经没有这个意思了，大概是对自己的行为也感到愧疚，她也不敢绝情地把丈夫赶回去。丈夫来到这儿是越说越激动，可妻子不想再听了，就用一只手的拇指和食指用力地按了一下眉毛下凹陷的位置。很显然，这是在表现身心疲惫的时候经常会做的动作。那丈夫见到这个情形，突然就闭了嘴。见丈夫不再说话，妻子就小声地说：“没关系，你继续说。”然后丈夫又开始单方面的驳斥起来。没过一会儿，妻子又做了一个和刚才一样的动作。经过这样一个动作的不断重复，丈夫最后彻底闭了嘴。自始至终，妻子没有说一个不字，但是最后，丈夫还是放弃了说服的念头，默默地离开了。肢体语言专家认为，表现自己身体状况不佳的这些动作，是在向交谈对象发出否定的信息。比方说，扭动一下脖子，用手绢擦擦眼睛，按按眼睑，拍拍肩膀，按按太阳穴，或者是按眉毛下部等等动作，这些都是说我的身体在向外界发出拒绝信号，你的话让我感到很疲惫，我希望你别再说了。其实表示拒绝的姿态和动作可远不止这几种，比方说转头、转动身子、摊手、撇嘴、耸肩等等。你还能想得起来哪些拒绝别人的动作吗？可以写在我们评论区的下方，我们互相交流一下，增加自己拒绝别人的技能。在拒绝别人的时候，如果我们能够把这些方式灵活运用，他们都可以增加你的拒绝力的。我们说一个人要想更好地认识自己、了解自己，就必须经常对自己的行动进行审视和思考。在无暇自我反省的情况下呢，人们往往就会处于一种自我感觉良好的状态。所以每隔一段时间，我们就需要通过自己这面镜子去映照一下内心，看看自己是处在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健康的适度的自省是可以让我们更加清醒地看待自己以及自己和这个世界的关系。但是讨好型人格者呢，他们太善于自省了，他们的问题是矫枉过正，把自己推向了过度自省的困境。那么什么叫过度自省呢？就是指个体对自己的行为、想法、情感进行过度而且重复的思考和分析。那么这种思考当中常常就带有自我批评、自我否定的意味，就会让自己陷入无尽的自我怀疑当中。讨好型人格者过度自省会体现在很多个方面，比方说他们会因为别人的一句话、一个眼神、一个动作就夜不能寐、辗转难眠，会因为伴侣态度冷淡的一句话不断的思考，是不是我自己哪里做的不好，
会因为小组负责的项目出了问题，就认为自己的工作失职了，感到愧疚不安。总是对自己要求很高，追求完美，对过去的错误无法释怀，经常感到后悔和自责。你会有这样的困扰吗？就算有，也不要着急，我们一起来看看该怎么办。首先，我们要知道健康的自省是什么样的，那是以事实为依据的，反思的内容有好也有坏，视角相对是全面的，所以通过健康的自省，我们可以看到自身的优势以及不足，为下一步的自我精进锁定方向。可是过度的自省是以头脑中的想象作为依据，对现实进行选择性的忽略，就是我只关注负面信息，想象负面后果。这种反省是一种不切实际的自我攻击。英国有一位女作家珍妮特·温特森说，一个人不该过分自省，因为这会使他变得软弱。这句话用在讨好型人格者身上真的是再贴切不过了。在我们和他人交往的时候，一旦出现矛盾、错误、冲突，他们就会无意识或者下意识地思考，哎呀，是不是自己哪里做错了？他们会把自己置身于一个卑微的境地，然后将每一个细节都不断地放大，然后就在其中去找寻自己的原因。当一个人生气的时候，非讨好型人格者多半会想，他是不是遇到了什么烦心事儿啊？但是过度自省的讨好型人格者却会联想说，是不是我说错了什么话，惹他不高兴了？这种思维范式会充斥在生活的方方面面，甚至在跟别人微信聊天的时候，如果对方只回复了一个或者呵呵，他们就会感到隐隐不安，忍不住就会想，他是不是觉得我很烦？他是不是不想再回应我了？当我们头脑中出现了类似这样的预设，就是是不是我做错了什么的时候，紧接着就会不由自主地说出一些迎合对方的话，或者是做出一些取悦对方的行为，通过这样的行为来打消自己内心的不安。而当一个人在人际关系中长期处于讨好者位置上的时候，你就很容易被轻视了，因为讨好就意味着在示弱。所以从本质上来说，过度自省就是一种低自尊的表现。低自尊很大程度上与对自己的负面认知有关。对现实的扭曲认知会让我们屏蔽很多积极的信息，就使人坚信自己就是不够好，从而就陷入了焦虑不安、自暴自弃的情绪困境。那么讨好型人格者如果想要走出这种过度自省的漩涡，就需要正确的认知自己，要提高自尊，提升自我价值感。美国心理学家纳萨尼尔·布兰登在《自尊的6大支柱》中指出，自尊涉及2个方面，一个是自我效能感，就是指在面对生活的挑战时，相信自己有能力应对；二是自我尊重，就是对自我价值的肯定，对自己的生存和幸福权利保持肯定的态度，认为自己值得拥有幸福。既然提到了布兰登博士的自尊6大支柱，我们就把它列出来，一一对照看一下啊。首先第一个，有意识的活着；第二，自我接纳；第三，自我责任感；第四，自我肯定；第五，有目的的活着；第六，个人道德准则。布兰登博士指出，真正的自尊从来都不是来自外部的，是来自自身。低自尊很大程度上跟对自己的负面认知有关，对现实的扭曲认知会屏蔽很多积极的信息，使人坚信自己就是不够好，于是就会陷入焦虑不安、自暴自弃的情绪困境。那这种时候该怎么办呢？别急，我们有一个非常简单可行的练习，让我告诉你。这个练习非常的简单，它可以帮助讨好型人格者在自我感觉糟糕的时候，及时把自己从过度自省中拉出来。我们不要强求自己在短时间内就能脱胎换骨，因为成长
是一个漫长的过程，你要坚持进行有效的练习，还要接受中途可能会出现的反复。但是最终，你一定会在时间的推移中，慢慢的感受到自尊水平的提升。现在我们开始练习吧。这个练习的名字叫客观的描述事实。讨好型人格者在受到外界刺激的时候，当然有可能是真实发生的刺激，也有可能是自己的想象，比如说被冷落、被批评、被拒绝、事情没做好等等，就会陷入过度的自省之中，认为自己不好。那下一次再遇到类似的情况，你可以试着换一种方式来处理。首先，喊一声 stop， 停止用负面的字眼来评价自己，请客观地去描述事情本身，或者是自身的行为表现、特质、思想和情感。比方说，你刚刚把设计图交给了上司，对方有些迟疑，并没有当即给予反馈。看到上司这个反应的时候，你脑海里可能立即会出现，哎呀，是不是我做的不好？他一定是觉得我能力不行，这一类负面评价。这个时候你要提醒自己，这些只是我的想法，不代表事实。然后把注意力拉回到你的工作中，客观地去评价你所做的这个设计图。你问问自己，设计图是不是符合项目所需？设计图有没有考虑不周的地方？这份设计图最突出的地方是什么？下一次在做其他方案的时候，有没有可以借鉴的地方？思考到这儿，你可能就会发现，即使这张设计图没有被采纳，也不代表你做得不好，更不能说明你实力欠佳，它很可能是多方面因素的结果。不仅如此，在描述事实的过程中，你也一定寻找到并且肯定了自己的优势，感受到了自身的价值。所以，不要再过度自省了，你真的没有想象中那么糟糕。上个月，陈露患了严重的感冒，她不得不请假了3天。虽然没有去公司，可是陈露的心里一直记挂着工作的事情。市场业务部的工作量很大，新来的2个下属对于流程还不太熟，所以很多事情都需要陈露指导把关。休病假的3天里，陈露一直在做着线上沟通，把控工作进度。碰巧的是，有一份重要文件必须陈露签字，他就让新来的员工小米下班的时候顺路把文件带过来。结果小米在路上被一辆电动车给撞了。这件事情发生以后，陈露总觉得对不住小米。为了消除心中的愧疚，他屡次对小米做出弥补，弄得小米很不好意思。毕竟那次小意外也有小米自己的责任，更何况他只是擦伤了点皮，并没有什么大碍。就算不给陈露送文件，他也得经过那条路，所以他从来都不认为陈露应当为这件事情承担责任，反而觉得是陈露太自责了。陈露的这种心理状态，其实就折射出了讨好型人格者一种扭曲的认知，就是总觉得某个负面事件的罪责在于自己，哪怕没有确凿的证据，哪怕这件事情和他们无关，他们还是会武断地认为事情就是跟自己脱不了干系。这种事事都认为自己不对的想法所引起的情绪叫做负罪感。当负罪感产生的时候，当事人总是觉得自己对所做的某件事或者说过的某些话是负有责任的，觉得自己不该如此。而这种情绪批判，他批判的不只是自己的行为，也批判了整个人。像这种如果我怎么样了就不会怎么样了的思维模式，就是导致负罪感的重要原因。这种思维模式，它的危害就在于它与现实没有任何关联，它只存在于主观的推理中，却严重影响了自尊和自信。为什么讨好型人格者总是会陷入都是我的错这种思维误区呢？有一项针对美国大学生的调查，研究人员要求学生们记录一件给他人带来巨大喜悦的事情。
结果很有意思，学生们对自我的不同看法明显地影响到了事件的叙述。那些高度自信的学生描述的情形多半是基于自己本人的能力给他人带来快乐，而那些缺乏自信的学生记得更多的是分析他人的需求，在意他人的感受，他们强调的是利他主义，而自信的学生强调的是自己的能力。所以这项调查的结果提醒我们，罪责归己和自信不足这两者是有着密切的关系的。讨好型人格者总是把别人的需求放在第一位，他们会忽视自己的感受，这就使他们萌生出了一种心态，一旦事情出了问题，那就是自己的责任。而且他们还会因为没有满足别人的期待而心生愧疚。这样的思维模式是很容易让人产生自我怀疑和焦虑抑郁的情绪的。因为背负着强烈的愧疚感，我们的生活和心情都会变得很沉重。不仅如此，自责还会影响自信的确立，给心灵增加负担，饱受内疚感和羞耻感的折磨。想要摆脱罪责归己这种思维陷阱，那最重要的就是增强自我意识，告别我应该、我后悔、我不喜欢自己这种思维方式。所以当某件事情进行得不够顺利，或者是失败的时候，不要把全部责任都归咎到自己身上，你可以尝试用全新的模式去应对它。比方说，转移注意力，把注意力从感到自责的事情上转移出去，去做一些发自内心真正喜欢的事情，并且全身心地投入其中。心理学家研究证实了，当我们全身心投入一件事情里的时候，可以有效地滋养人的精力，会消除人们对于自己的不满情绪。比方说，读一本喜欢的书，听一场美妙的音乐会，或者来一场有趣的旅行，全身心地投入那件事情当中，尽情地享受过程。除此之外，再介绍一种全新的模式，那就是客观的规则。现实当中，某一种结果的发生，往往都不是单方面原因所致的，要实事求是地去评价自己在各种事情中应当负的责任，千万不要盲目夸大自己的破坏力，这样也可以有效地保护自信心，更好地应对挫折，摆脱焦虑，摆脱内疚，摆脱悔恨等等负面情绪的困扰。朋友失意的时候，我会特别耐心地安抚对方，要是同事工作失误了，我也会主动帮他一起处理。就算被亲近的人伤到了，只要听到他们诚恳的道歉，我也可以很快把这件事情放下。可是当同样的情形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的时候，我就好像变了一个人，我变得小气、狭隘、苛刻，我无法用宽容的姿态去面对自己了。更多的时候，我都会沉浸在难以原谅自己的痛苦中。这就是来访者琳达面临的心理困扰。她对周围的人很友好，很宽容，可是唯独对自己格外的苛刻。她的内心充满了自责和批判。在现实生活中，讨好型人格者很容易遇到这样的问题。那么，这种双标的心理现象又是怎么产生的呢？你知道吗？在人类的大脑当中存在一种默认模式网络，英文简称叫 DMN。在一个静息状态下， DMN 仍然持续着某些功能活动。DMN 的主要功能有3个：形成自我意识、关心他人、回顾过去、思考未来。当大脑专注于某一个事件的时候， DMN 是不活跃的。而当大脑处于走神状态的时候， DMN 就会特别活跃。这时候 DMN 就会产生一种个体行为模式，那就是负向自我对话。它的表现就是在脑子里被动的会产生一些负面想法，比如说，我怎么这么笨，我犯了不该犯的错误。这些负面想法很容易就会让人陷入消极思维的漩涡，会认为自己不够好，不够优秀，不够有价值，
并且试图利用外在的成功去弥补这些不足。然而，当设立的目标达成之后，自我批评并不会停止，人们会倾向于设定一个更高的目标，你还是会觉得自己不够好，而如果没有达成目标，就会陷入无尽的自我批判和自责当中。那现在，请你想象一下，如果是一个朋友跟你分享自己的失败经历，你会对他说什么呢？我相信呢，99%的概率你会给予对方共情、支持和鼓励。那既然你有能力成为一个关怀者和支持者，那你也应该学会像善待朋友一样善待自己。在没能把事情做好，或者是做错事情的情况下，你要学会自我同情。这个自我同情的概念是由心理学家克里斯汀·内夫提出的，它是指个体对自我的一种态度导向，在自己遭遇不顺的时候，能够理解并且接受自己的处境，并以一种友好且充满善意的方式去看待自我和世界。让我们具体来看看，自我同情一般会怎么样表现呢？它通常会包含3个部分。首先是不批判。自我同情可以让我们用一种不批判的态度来对待自己，既不刻意的压抑情绪，也不过分的夸大情绪，这能够帮助我们比较平静地接纳痛苦的想法和情绪。第2个部分，自我友善。自我友善就意味着用温暖包容的态度去理解自己的不足和失败，就像对待陷入困境的朋友一样，而不是一味的谴责批评。第3个部分，共同人性。什么叫共同人性呢？就是在面对不幸的事情的时候告诉自己，生命的每一刻都会发生数以千计的事物，很多人都会遇到不幸的事情，我不是那个唯一的不幸者。把自己的失败和痛苦体验当成人类普遍经验的一部分，这可以帮助我们不被自己的痛苦所孤立和隔离。在过往的经历中，讨好型人格者更多的是在迎合他人、取悦他人，很少关注自我，所以自我同情对于他们来说是一个相对陌生的事物，甚至是从未有过的体验。没关系，我们要用成长型思维去看待自己，过去不具备的能力，我们可以通过学习慢慢掌握呀。那么在日常生活中，讨好型人格者又该如何培养自我同情的能力呢？来，跟着我3个步骤，咱们一步一步来。第1步，及时察觉。自我反省和自我批评都是成长进步的必经之路。一定的负面想法也可以帮助我们调整自己的行为，但是不加怜悯的诚实是一种残酷，它带来的往往只是挫败感。所以，当那些批评和否定自我的念头冒出来的时候，我们要及时的察觉，这就是改变的开始。第2步，全然接纳。当你察觉到那些胡思乱想、自我批评的念头时，强迫这些想法停下来是很困难的，他们会不受控制的就在你脑海里翻腾。要记住一点，没有不应该产生的想法，哪怕他们让你感到很难受、很痛苦。试着在脑海里给所有不安的想法一个栖身之所，让他们静静地待在那里，允许并且接受他们存在。第3步，积极暗示。等我们做到前2项之后，就可以试着告诉自己，这的确是很艰难的时刻，可是艰难也是生命的一部分呐。我已经做到了我所能做的最好的样子了。这些积极的自我暗示会让你对自己有更好的感受，并且你可以获得面对问题、解决问题以及继续前行的勇气。早上7点半，莎莎关掉了闹铃，她很不情愿地从床上爬了起来。在此刻之前，她已经让闹铃延迟了3次了，现在她不得不起床，因为再躺下去就得迟到了。她现在已经没有时间进行晨练，哪怕是简短的10分钟训练都不可能完成了。
莎莎打开了衣柜，开始翻找今天要穿的衣服。她想穿那件白色衬衫，可是怎么也找不到。正闹心呢，忽然想起来，那件衣服还在洗衣机里呢，前天晚上脱下来忘了洗了。洗漱完毕之后，已经快8点了，已经没有时间吃早饭了。等下了地铁，莎莎觉得饿了，刚好地铁周边有一家面包房，她就点了一个肉松面包，还有一杯拿铁，花了32。最后她终于踩着点儿来到了公司，坐在了工位上。可此刻莎莎一点儿也不觉得轻松，她反而心情很沉重。她不喜欢自己现在的状态，好像一只热锅上的蚂蚁。她希望自己可以按时起床、运动、洗衣服、控制预算、吃健康的食物等等。她希望自己拥有一个健康的身体，保持充沛的精力，还能实现理财计划。而此时此刻，她为自己没有控制住花销和执行控糖计划感到沮丧自责，认为自己很不自律，很差劲儿。为了保持身体健康和精力充沛，遵从自己的价值观生活，妥当地安排自己的饮食习惯、消费习惯，这些确实可以给人带来秩序感和确定感。然而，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每个人都会在某种程度上存在自我管理的困扰。罗曼·格尔佩林在动机心理学里说过，不管意识层面的企图是什么，我们内心都会有一些反面的力量，在不断地推动、诱惑，甚至决定我们的行为，哪怕我们曾有意识去抵抗这些力量。而研究大脑行为的科学家也指出，大脑天生会被惰性的行为所吸引。换言之，大脑天生就是懒惰的，它完全经不住诱惑。这就使得很多时候我们制定了完美的计划，却无法完美的执行。讨好型人格者很早就学会了揣摩别人的意思，为了获得他人的认可和赞赏，会努力让自己做到100分。久而久之呢，他们就会产生完美主义的情节。他们会对自身的期望很高，只是这些期望经常是脱离实际的。试图把事情做到极致的讨好型人格者，内心大都存在这样的想法：我的价值源于我的成就，犯错就是能力不足的表现，努力的结果只有成功或者失败，不存在足够好的状态，没有十足把握的事情不能做。这些走样的信条可以总结成一个通用公式，那就是自我价值就等于能力，就等于表现。如果执行得很完美，就证明自己很自律，我是一个优秀的人；如果表现得不好，就证明自己不够自律，我就是一个糟糕的人。而当自我管理成为自我价值感唯一的衡量因素的时候，就出现了一个错误的逻辑：做得完美证明我很出色，做得不好就证明我很差劲。由于讨好型人格者给自己设定了这样一堆超高的标准，并且用这些高标准去评判自己的行为，所以他们就不得不面对挫折。更糟糕的是，高标准和低自尊总是相互强化的。达不到高标准，就会对自己感到失望，对自己产生负面评价；而达到了高标准呢，也无法确定别人究竟是喜欢自己这个人，还是喜欢自己的表现，就只能继续维持，甚至会继续提高原有的标准。结果可想而知，不是疲惫不堪，就是自我否定，简直就是一个恶性循环。自律没有错，每个人都应该在言行上有所约束，但是自我约束不等于自我苛责。对于一直用高标准来要求自己的讨好型人格者来说，适当的降低自我要求，那就是自我救赎之路。当你钻了牛角尖，为某些瑕疵纠结的时候，当你对于某件事物感到恐惧和不自信的时候，你都要及时的告诉自己，没关系，谁都不是完美的。万物有裂痕，光从痕中生。放下对完美的执念，
就是自由的开始。一子因为情感问题走进了心理咨询室。她和男朋友分手之后，每天都沉浸在失恋的痛苦中。她很想走出这种状态，可是睁眼闭眼全是对方的影子，以及过往相处时的点点滴滴。一子非常自责，她说她自己没有安全感，和男友在一起的时候总是不停地作，是自己亲手毁了这段关系，是自己把他推开的。一子说自己真的很痛苦，现在已经没有办法集中精力工作了，就连洗澡、收拾房间这些小事都做不到。他每天都在想着这件事情，越想越难受，越想越恨自己。一子的痛苦是真实的，但是这份痛苦有一半是失恋所致，另一半则来自于反刍思维。又是一个新词儿，反刍思维，就是不断地回想和思考负面事件以及负面情绪。当一个人过度关注痛苦的经验以及事物的消极面时，他不仅会产生严重的负面情绪，还会扭曲认知，以更加消极的眼光去看待生活，从而就会感到无助、绝望。这时候如果没有正确的引导，时间长了就很容易发展成抑郁症。讨好型人格者就经常会沉溺于过去的错误和失误中，仿佛自己就是一个失败者，什么时候想起来都会觉得很懊恼。这种反刍思维会严重地消耗个体的精神能力，削弱其注意力、积极性、主动性以及解决问题的能力。反刍会让人在负面情绪中饱受煎熬，直至精力消耗殆尽，然后以更加消极片面的眼光去看待一切。想要避免陷入抑郁情绪，或者说想要从抑郁情绪中早日走出来，我们就必须叫停反刍思维，这一点至关重要。那么该怎么样才能打破反刍的循环，减少它对自己的伤害呢？打破反刍循环的方法有这样几种。首先，分散注意力。如果沉浸在反复回忆痛苦的反刍当中时，我们提醒自己不要去想，是无效的。而且大量的实验证明，努力抑制不必要的想法，很可能还会引起反弹效应，会让人不由自主地重复想起那些原本尽力在逃避的事情。事实上，和拼命的压制相比，更为有效的方法是分散注意力。相关研究显示，通过去做一些自己感兴趣的事情，或者是需要集中精力完成的任务，去分散注意力，比如说有氧运动、拼图、数独游戏等等，就可以有效地扰乱反刍思维，并且有助于恢复思维的质量，提高解决问题的能力。所以不妨创建一张对自己有效的分散注意力的事件清单，当发现自己陷入反刍中的时候，就立刻去做这些事，阻断反刍。第二种方法，切换看问题的视角。为了研究人们对于痛苦感觉和体验的自我反思过程，科学家们试图找出有益的反省和消极的反刍之间的区别。你猜猜看，结果是什么？结果发现，人们对于痛苦经验的不同反应和看待问题的角度有直接的关系。在分析痛苦的经历时，人们倾向于从自我沉浸的视角出发，也就是以第一人称视角去看待问题，去重播事情发生的经过，让情绪强度达到与事件发生的时候相似的水平。而当研究人员要求被试者从自我梳理的角度，也就是以第三人称角度去看待他们的痛苦经历时，他们就会重建对于自身体验的理解，以全新的方式去解读整个事件，并且他们会得出不一样的结论。由此可见，切换看待问题的视角，从心理上拉开与自我的距离，这是有助于跳出反刍思维的。在实践这个方法的时候，你不妨这样做。你可以选择一个舒服的姿势，闭上眼睛，回忆当时的情景，然后你把那个镜头看到自己所处的场景。当你看到自己的时候，你再次把镜头拉远，以便看到更大的背景。假装你是一个陌生人，
正在路过事件发生的现场，然后确保每一次思考这件事情的时候都使用同样的场景。这样做会有助于减少生理应激反应。在咨询室里，我接触过各种各样的来访者，也听到过不尽相同的人生际遇。当他们鼓起勇气去探索自我，对内心的困惑进行深度剖析的时候，我看到了一个事实：许多内心问题的根源是一种近乎偏执严苛的自我要求。我要变得优秀，我不能犯错，我要比周围的人过得更好。为了达到这些标准，有些人偏执，有些人焦虑，有些人抑郁，有些人分裂。那么对于讨好型人格者来说，他们的内心深处有一个错误的信念，那就是认为自己不够好，不值得被爱，所以他们就会拼命地隐藏真实的自我。他们会努力呈现出他人期待的样子，并用严苛的标准去要求自己。一旦达不到这些评判标准，他们就会感到痛苦，就不喜欢现实中的自己了。外在的评判标准很容易让讨好型人格者陷入与他人的盲目比较中。一旦有人在某些方面优于他们，而他们又无法改变现状，就会产生自我怀疑、自我否定。如果我问你，人生最重要的关系是和谁的关系？你会怎么回答？我的答案是自己和自己的关系。讨好型人格者焦虑、愧疚、自卑、懦弱，不是源于他们不够好，而是源于他们内心住着一个严厉苛刻的批判者，会不停地对他们进行挑剔，进行指责。你不够聪明，你能力不足，你不漂亮，你胆子太小。认同了这些话，就会持续地吸引他人去强化这些声音，让他们进一步感到自惭形秽。所以当一个人总是怀疑自己、否定自己的时候，生活中的一切都会受到负面影响。住在心里的那个批判家会时刻准备抓住你的失误和弱点，然后进行严厉的批评，让你就陷入痛苦的情绪当中，对自己感到失望。反之啊，如果能够无视，或者在必要的时候去反驳这个批判家，完全的接受自己，认为自己是值得被爱的，是有用的，是乐观的，那么无论自己有多少缺陷，曾经犯过多少错，你都可以平静坦然的接受，不会有丝毫的抵触和怨恨。好，那怎么样才算是真正的接纳自己呢？我们又该如何去做呢？接纳自己是指接纳真实的自己，也就是那个不够好的自己。你需要认识到，不是所有的改变都可以达到外界的评价标准的。每个人都有局限性，有些事情就是无法改变的。比如令你不满意的身高、身材比例等等，我们要承认并且接纳这一事实。你可能会觉得不可思议，明明我不喜欢那些缺陷，为什么要接受它呢？怎么接受呢？你要承认，镜子里那个形象就是你真实的模样，接受它，你就会感觉舒服一些。你身体的某些部位可能会符合你的完美标准，可是有一些呢，则不太符合你的理想。对于这样的情况，不要逃避，也不要抵触和否认，你只放弃那些大众标准，就是众人眼里口中的所谓的好，转而用自己的标准来看待自己，接受自己，肯定自己。所以接纳自己就是接纳自己本来的样子，允许自己不够好，允许自己有做不到或者做不好的时候，但同时呢，也要肯定自己的长处，相信自己的潜能，看到自己的努力。咱们说的再直白一点啊，不嫌弃现在的自己，在可以精进的地方付出努力，这就是成长，这也是爱自己的表现。现在开始，我们要学着以自我为中心去生活，别再围着别人转，因为你不亏欠任何人。在过去的很多年里，可能你一直在围着别人转，你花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去关注别人想要什么，别人喜欢什么，
你要努力地去满足别人的需求和期待，可是从未按照自己的价值观活过。亲爱的，这不是你的错，你只是被过往的经验和一些错误的信念困住了。现在你可以打破它们，以自我为轴心去生活。仅有的一次人生，要酣畅淋漓地活。讨好型人格者会过分看重别人的评价，这是他们的一个人格弱点，也是诱发消极情绪的一大原因。就像三毛所说的那样，我们不肯探索自己本身的价值，我们过分看重他人在自己生命里的参与，于是孤独就不再美好，失去了他人，我们惶惑不安。他人的评价有时候是可以帮助我们认识自己，但是这并不代表他人的评价都是正确的。如果不懂得分辨，将其中那些否定自己、怀疑自己的话视作真理预言，那无异于就沦为了他人的傀儡。既是他人的评价，那就意味着发声者会基于他的立场、他的经验以及他对我们所做之事的看法，那就不总是客观事实。面对复杂的多样化的评价，甚至是一些人身攻击的时候，正确的看待它们是一件至关重要的事，因为它会影响我们当下的情绪，乃至往后的人生。美国女演员索尼娅·史密茨读书的时候，曾经被班里一个女孩子嘲笑长相丑陋，跑步姿势很难看。索尼娅很受伤，回家以后，她在父亲跟前大哭了一场。父亲听后并没有安慰她说，你很好看呐，你跑步的姿势也不差呀，而是跟索尼娅开了个玩笑，说，哎，你看，我可以够着家里的天花板。索尼娅有些沮丧，她没有得到想要的回应，更不知道父亲为什么要把话题扯到天花板上。要道，天花板有4米高，普通人怎么可能够得着呢？见他不解，父亲就问，你不相信是吗？索尼娅点点头。父亲接着说，这就对了，所以你也不用相信那个孩子说的话。要知道，不是每个人说的话都是事实。索尼娅应该很庆幸有一位风趣又睿智的父亲，父亲的提醒让他没有听信同学对自己的恶意评价，否则的话，多年以后的他一定没有勇气自信地站在镜头前尽其所能地饰演角色。更可能发生的情形是，他可能会在很多场合中不断地暗示自己，我不好看，我动作不协调。人生的舞台很大，会有各种角色蹦出来，也会有不同的声音涌现。可是无论怎么样，我们都要记住，这场戏的导演始终是自己。他人的评价就像是一块石头，你可以被它绊倒，也可以把它踩在脚下，选择权在你自己手里。如果你想把别人的评价当做一块石头踩在脚下，那么下面这几点建议可能会对于讨好型人格者有所帮助。建议之一，把他人的观点和自我的价值区分开来。不管别人说什么，那都只是他们对于事情的主观看法，那并不见得是真理，更不见得是事实，也并非不可改变。你认为有道理的，你就听取；认为不对的，就一笑而过。对于那些企图支配你的人，你要坚持一个观点，那就是你的意见跟我没有关系。你不必依照他人的感情去确定自己的价值，也不必去费心解释和反驳。有些事情啊，真的是越解释越纠缠不清，最终都是徒劳。建议之二，不要指望所有人都能理解自己。人的思想、修养、经历各不相同，任何人都不可能对他人的言行完全做到感同身受，就连我们自己也一样嘛。我们会对某些人的某些举止感到疑惑不解。那么，如果每件事情我们都要得到他人的理解之后，我们再去做，那人生的很多时光和机会恐怕就都会错过了。建议之三，在不想被讨厌与是否被讨厌之间
划清界限。没有人希望自己被人讨厌，或者故意招人讨厌，这是人的本能倾向。可是生活也不可能尽如人意呀，那就让我们自由自在地在成为自己和满足他人的期待之间实现完美的平衡。很多时候，我们需要做出选择，要过被所有人喜欢的人生，还是过有人讨厌自己却活得自由的人生？是更在意别人如何看待自己，还是更关心自己的真实感受？选择一份自己感兴趣的职业，坚持自己认可的不婚主义，拒绝令自己感到为难的请求，这些都是自己的课题。我们该做的是诚实地面对自己的人生，正确处理自己的课题。至于父母对自己所选的职业是否满意，周围的人怎样看待不婚主义者，被拒绝的人会不会对自己心生嫌隙，那都是别人的课题，我们无法左右，更无法强迫他们接受我们的思想言行。所以啊，不想被讨厌是自己的事，是否被讨厌那是别人的事。当你学会在两件事情之间划清界限，虽然不想被人讨厌，可是即使被人讨厌我也能救，那么你在人际关系中就会变得轻松自在起来，你就不再会轻易为了他人的看法而压抑自己，委曲求全了。梅克是华尔街的操盘手，他帮人代理投资和操作股票已经10几年了，经验非常丰富。他很了解那些股民是如何犯下致命错误的，那就是在重要的问题上把决策权拱手让人，从而就完全受制于人了。在梅克看来，投资者必须十分了解自己和自己的系统，这是至关重要的事。他说，为什么多数股民基本做不出良好的交易决策呢？为什么他们在听到错误引导意见的时候不懂得拒绝，反而是兴高采烈地跳进火坑呢？事实上，就是因为他们完全不了解自己，也不了解市场，最终就选择了非常笨拙的策略。梅克谈到一位超级股民的时候，笑着说，我之所以把罗迪先生称为超级股民，因为他是公司的大金主，每年他委托我管理的资金有几千万美元，可是他对投资市场一窍不通。我们都很喜欢他，因为他太容易被说服了。面对一个投资意向，一只走势不明的新股票，他总是随便的一挥手就说，你来帮我决定吧。罗迪在波士顿经营着一家 PVC 制品工厂，年利润十分丰厚，他把所有的闲钱都交给了我，购买股票、基金等等一切可能盈利的理财产品。但是不是每一次投资都赚钱，真正能够赚钱的理财产品不足1/3。可是罗迪并没有自己的主意，他总是问，要把钱拿出来吗？这么重要的决定，那一定得专业人士来做呀。我相信他们。是的，他相信我，这就是他的致命失误。他没有考虑到一个严重的问题，那就是是否做出继续投资的决定不能由这笔钱的受益方来决定，而应该由他自己来决定。可问题是，罗迪缺乏投资头脑，他意识不到自己已经违反了投资原则了。为什么会有人把重要的事情交给其他人来做决策呢？最根本的原因就是不了解自己，不信任自己，能力也不足，总觉得别人比自己更有能力做出对的选择。那么对于讨好型人格者来说，如果想在拒绝他人的时候底气十足，掌控自己的人生，那就得不断地提升自身的能力。当你足够了解自己，有充足的知识储备，并且掌握了正确的方法时，即便有人企图用错误的计划诱导你失败，你也可以迅速避开，让他不敢再尝试第二次。从某种意义上来说，把重大的决定权交给别人，这是对自己人生价值的漠视。张楚在面对人生选择的时候，经常会陷入纠结和矛盾，是该听从父母的意愿，从事他们希望我做的工作，还是遵从内心，按照自己的兴趣来选择呢？是该趁年轻到外面去闯一闯，还是留在小城里平淡地度过余生呢？
是该听从家人的意见，选择他们认为条件不错的那个人，还是应该不将就，等着自己真正喜欢的那个人呢？他不敢轻易做决定，他甚至害怕自己做决定，他担心会因为自己的选择伤害最亲最近的人，也担心拒绝了他们的意见会让自己真的吃亏。在这样的处境之下，张楚往往就会把决策权让给别人，因为他潜意识里的想法就是，只要不是我自己做的选择，我就不必对结果负责。在这种思维的束缚之下，张楚不仅在人生大事上不敢自己做主，在许多小事上也要征求别人的意见，比如选择什么颜色的窗帘、什么款式的衣服、剪什么样的发型等等。他总是很难独立地做决定，总是习惯性地问别人该选哪个。有时候对方给出的意见并不是他特别认同和满意的，可是仍然有一种无形的力量驱使着他听从对方的意见。马斯洛认为，一个完全健康的人必备的一项特质就是充分的自主性和独立性。不能独立地做决定，并不是一件小事，它意味着你无法操控自己和把握自己的命运。在过去的岁月里，如果你一直畏惧自己做决定，如果你太过于依赖他人的意见，甚至你不敢拒绝他人的建议，那么从现在开始，请你学会使用下面的方法，去帮助自己培养独立决策的能力。第一个方法，分析利弊。找一张白纸，在纸的正反两面分别写出做出这个决策将产生最大的好处和最大的坏处是什么。写完之后，咱们对比一下，你会发现决策很简单。第二个方法，向内发问。做决定之前，你不妨问问自己，我会不会成为自己希望的那个人？会不会得到自己渴望的那份好处？做了这个决定，是否会更贴近理想中的我？如果答案是肯定的，那就果断一点，不要再犹豫。第三个方法，提升自我。平日里多提升自我，建立充分的自信心，有足够的能力和自信，是克服优柔寡断、唯唯诺诺的根本保障。偶尔，你可以尝试一下，把自己置于一个孤立无援的绝境，用自强的勇气和自信的力量去引导自己。总之，遇事不要等别人拿主意，更不要一味地听信他人的意见，要学会独立思考，自己决断。命运在你自己手里，不要让自己的命运之绳由别人牵着，而后果却只能由你来承担。自媒体圈有一位朋友曾经跟我吐露，他在运营公众号的过程中遇到过一些纠结。这个朋友的文笔很好，想法很独到，有几次看到他的推文，我感到十分震撼，因为他分析的视角太独特了。由于更新很频繁，又总能有出人意料的好文，他的公众号粉丝增长得很快，而且阅读量也越来越高，有不少文章被大号转载。公众号做得好，广告商也会嗅着味道找到他。他并不是什么广告都接，害怕伤到读者。在精挑细选之后，他推荐了一款日用品，也由此拿到了自己的第一笔广告费。这原本是一件好事，可是还没顾得上开心，就遭到了一大群粉丝的不满和谴责。粉丝们说，没想到你也开始接广告了，失望。本以为你不食人间烟火，原来都是假象，最终还是没禁得住铜锈的诱惑。嗨，取关，初心也不过如此，还有什么可值得相信的？看到这些留言，他的心里五味杂陈。我问他，到底是一种什么感受？他说了几个词语：委屈、愤怒、焦虑、憎恶。我相信这些都是他最真实的情绪和感受。但是之后他又说了一句，我好像还有一点内疚，好像自己做错了什么。那到底是做错了什么呢？我继续往下问，
希望他能更多的向内探索出一些东西。他思考了一会儿，带着不太确定的表情，缓缓地说：“好像是，我就应该老老实实的写文，把有价值的想法传递出来，不应该跟钱扯上关系。似乎赚钱这个想法，在这里就是不应该有的。”我提醒他深入的思考一下，为什么认为在运营自媒体这件事情上，不应该有赚钱的想法？这种想法是从哪儿来的？他说：“这个问题有点复杂，我需要认真想想。当下的我，就是觉得写文是一件发自内心的喜好，有那么多人欣赏我的生活态度，我就很害怕因为钱的问题被贴上庸俗的标签。”其实我相信呢，很多人在内心都存在过类似的挣扎，这与长期以来世俗的观念是有关系的。世俗总是教育我们说，要做一个与世无争的人，不能金钱至上，野心和欲望会让我们迷失自我的。久而久之呢，我们的潜意识里就会形成一个固有信念，对金钱有欲望是一件不好的事情。我的这位自媒体朋友，无论是文风还是性格，都给粉丝留下了知性的印象。粉丝们认为他有生活情趣，思想超脱，而他呢，也就被困在了这样的人设里。为了保持知性淡然的形象，他不敢正视自己对于金钱的欲望，就怕别人说他庸俗拜金。实际上，无论是接广告赚流量费，还是主动带货，这都是再正常不过的事。做自媒体不是公益活动，能接到广告说明自己有实力，能靠做喜欢的事情赚钱那是本事。把自己的知识和能力变现，这有什么可值得羞耻的呢？有的人不敢正视对金钱的欲望，总把钱和人性的阴暗面联系在一起。有些人呢，是对性的问题心存芥蒂，哪怕夫妻生活不太理想，也不敢表达出自己的感受，总觉得有这样的欲望是羞耻的。可是啊，生而为人，对金钱有欲望，对性心存期待，真的是罪恶吗？不是，这些都是正常的需求，就像饿了想吃东西，渴了想喝水，累了要休息是一样的，孤单了想要人陪伴，这都是正常的。如果你从没有因为这些需求去指责自己，说不该如此，那么你也就不要用有色眼镜去看待金钱和性。欲望是人与生俱来的正常反应，没有对错之分，错的是因为欲望去做出一些危害他人的行为。在合作关系中，甲方提出对于内容的修订，这是很常见的情形。而橙子的困惑在于，甲方反复要求修订，而且有点锱铢必较的意味。而他呢，一直在迎合甲方的要求，完全被对方牵制着，扰乱了自己的节奏，也丧失了对生活的掌控感。这就是讨好型人格者的一个弱点，他们很容易因为别人的催促就感到慌乱，因为别人的挑剔而放弃自己的坚持，不敢对外来压力和自己内心的压力说不，只能硬撑着追随别人的步伐。那么重新回顾橙子遇到的问题，其实他完全可以换一种方式来处理。首先，你可以随时发来修订意见，可是我不必即刻处理。然后，我可以按照自己的节奏，集中精力把要做的事情先做完。再有，修订的事宜安排在某一个固定的时间，哪怕一周收到3次修订意见，我也放在固定的时间处理。第四，如果非要打乱我的节奏，为其腾出时间，大可拒绝，并且说明缘由。一个人最好的生活状态是什么样的？在我看来，就是屏蔽别人的噪声，守住自己的节奏。我们无法改变世界，也无法左右他人，按照自己的节奏行进，是自己给自己周全。物质与精神生活都需要金钱和物质的支撑。对于一个按时更新、持续输出的自媒体人来说，粉丝阅读到的每一篇文章背后
都藏着不为人知的付出。他要在生活中阅读大量的书籍，要积极地寻找并且发现素材，要构思文章的题目和框架，要静下心去撰写并且修订。写好了之后，还要精心的排版选图，最后再呈现给读者走心的内容。这些付出难道就应该是免费的吗？无论是专职还是兼职的写作者，都需要一日三餐吧，都需要缴纳房租、偿还贷款、养家糊口吧。他们也背负着生活的重担。对于这样一个倾注大量心血、时间和精力的撰稿人，那些指责他在公众号接广告、鄙视他赚取广告费的行为，是不是一种残忍呢？公众号接广告是为了赚钱，没错，可是靠自己的劳动和知识赚钱不可耻。想要给自己和家人更好的生活，努力的靠自身才学、靠经营内容来赚钱也不可耻。喜欢钱不是罪恶，不偷、不抢、不违法伤人，那就没有必要背负内疚。人活一世，时时刻刻都会对一些东西产生欲望，这是人性中的一部分，不用去鄙视它，也不用去厌恶它。欲望本身只是欲望，它不代表什么。我们都可以喜欢金钱，可是不代表我们都会成为唯利是图的人，不代表我们都会为了金钱不择手段。所以说，金钱和欲望不是贬义词，它是中性词，它不带有任何的道德属性。如何获取它、使用它，这才能决定它的性质。不要再去诋毁、压制、憎恶内心的欲望了，请选择正视和接纳，并为实现合理的欲望付出努力。金钱可以让一个没有安全感的人变得有安全感，让一个有安全感的人变得更放松。只要是靠自己的能力赚钱，只要问心无愧，你完全就可以大大方方的谈钱，心口合一的去努力挣钱。为什么我要和别人不一样？为什么你要和别人一样呢？如果你看过泰国的潘婷洗发水广告，一定记得这两句颇有深意的台词。对小提琴情有独钟的听障女孩，深受到街头小提琴卖艺老人的鼓舞，就报了音乐培训班。结果她却遭到了所有同学的奚落。残酷的现实把女孩的梦想击得粉碎。在回家的路上，女孩再次遇到了老人，她哭着问老人，为什么我和别人不一样？老人反问她，你为什么要和别人一样呢？音乐是有生命的，闭上眼睛，用心去感受，你就能看见。女孩放下了所有顾虑，迎着众多轻蔑的目光，心无旁骛地练琴。多年以后，在一次青年古典音乐大赛上，女孩以一首卡农震惊了在场所有人。那一刻，回想起以往的苦难和屈辱，她已经是云淡风轻。走出这段广告，联想起现实生活，再重新品味那两句台词，感慨颇多。讨好型人格者情感细腻，直觉敏锐，遇到事情容易多思多想，也经常会蹦出和别人不一样的想法。可是这些想法大都停留在脑海里，他不敢表现出来，因为害怕遭人非议和否定。讨好型人格者并不是没有能力，也不是缺少机会，只是从一开始他们就在内心给自己设置了太多约束，不敢打破世俗的规则，不敢遵循内心真正的声音去抉择，也不敢迈出非常规的第一步。他们害怕当自己和别人不一样的时候，就意味着我是另类，我的言行举止都很扎眼。游离在大多数人之外，就注定要承受外界的舆论非议和异样的目光，自己的一切都可能被当成茶余饭后的谈资。他们不愿背负额外的压力，就情愿或者被迫的选择了和别人一样。他们选择了和别人一样，就进入了大多数人的圈子，
然后就迎合着他人的期待，讨好着世俗的标准，过着身不由己的日子。为了赢得别人的好感，他们总是委屈自己，违背真实的心声。可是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逐渐意识到，这条路越走越迷茫，越走越找不到动力和理由，除了疲惫、憋屈、厌烦，所剩无几。终于有一天，他们想要发出自己真实的声音了。可是猛然发现，这时候已经没有人在意自己、理解自己、接纳自己了。既然讨好无用，何不换一个思路去想想，我为什么非要和别人一样呢？金正勋在《不谄媚的人生》中说过，生活每天都充斥着各种各样的选择，最可怕的是不知不觉中已然放弃了对自己、对生活的警醒和觉察，任由别人灌输的信念和过去的惯性来支配自己的生活。人生最悲凉的笑话莫过于用尽毕生努力成功的成为别人。人只有一辈子，为自己活才是最大的奢侈。你的生命是独一无二的，你可以有自己的想法，你有权选择自己喜欢的生活方式。一辈子3万天，可以不轰轰烈烈，却一定要丰富多彩；可以不求功成名就，却一定要有所追求。在有限的生命里，让自己活得美好、舒适、无悔，其实比获得名利财富更有意义。日本小说家山本文绪说，一个人心里会不安，其实是更介意别人的目光。这句话想必会戳中讨好型人格者的心，他们特别在意自己在别人心中的形象，把世人所珍视的美好品质以及认可视为自己的行事标准，做到了就心安，做不到就自责。苏芮在一家公司做业务代表，因为销售工作存在激烈的竞争，偶尔还会牵扯到利益冲突，所以他难免会和周围的人出现关系紧张的状况。每次遇到这样的事，苏芮就觉得心神不宁，没办法正常工作了，甚至要一走了之。这种性格和苏芮的成长环境是有关系的。他的父亲非常严厉，对他从小管教严格。小时候，他在各个方面都要努力做到让父母满意，可是偶尔情绪还是会影响到能力的发挥。当他没有做到最好的时候，父亲就会指责他：“你是怎么回事？我看你就是没用心。”然而，为了虚荣和面子，父亲还是会在别人面前夸奖苏芮，说：“这孩子挺自觉的，学习上不需要怎么操心，成绩一直都是班里前3名。”渐渐的，苏芮在潜意识里就接受了父亲的信念：如果我做得不好，别人就会否定我、指责我、嘲笑我。于是，取悦别人就成了他生活的潜规则。苏芮过得很辛苦，为了避免被别人苛责和否定，他极力地维护与他人的关系，甚至有时候他会做一些违背自己意愿的事情，去博得别人的好感还有信任。只有别人对他非常信任、非常认同，他才觉得踏实，才能在对方面前感到自然。可即使苏芮百般讨好，仍然会有跟他人关系紧张的时候。还是那句话，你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当别人对苏芮提出不满的时候，批评指责他的时候，他就会觉得特别难过。他也特别想逃离当前的处境，逃离那些指责他不好的人。接下来有一些自我照顾的建议，你不妨把它融入自己的生活。首先，重视你的生活品质。人的精力基石是体能，保持规律的生活作息、良好的睡眠、健康的饮食，对稳定和平衡情绪很有帮助。如果你感到疲倦，千万不要硬撑，留出几个小时让自己彻底放松一下，你会更有精神和能量去应对琐碎的生活。
另外，高敏感者的感官很容易受到过度刺激，所以就更需要给自己留出空白的时间，让感官得以休息。第二，做自己喜欢的事情，适当的调整一下自己每天时间的使用情况，力求专门安排出一段时间用来做自己喜欢的事情，让自己从压力的情境中抽离出来，暂时放下心理负担，获得喘息的时间。不要因此感到羞耻和不安，因为停下是为了更好的出发。更何况，只有先把自己照顾好，你才有余力照顾其他人。第三，做对自己有益的事情。有些事情做起来不太愉快，但是最终能让自己受益，比如健康体检、看牙医、学习一门技能。这些事情体现着你对自己的重视，愿意为提升自我进行投资。他们选择了和别人一样，就进入了大多数人的圈子，然后就迎合着他人的期待，讨好着世俗的标准，过着身不由己的日子。为了赢得别人的好感，他们总是委屈自己，违背真实的心声。可是随着时间的推移，他们逐渐意识到，这条路越走越迷茫，越走越找不到动力和理由，除了疲惫、憋屈、厌烦，所剩无几。终于有一天，他们想要发出自己真实的声音了，可是猛然发现，这时候已经没有人在意自己，理解自己，接纳自己了。美国科学家费曼有一个活泼开朗的妻子，他给她起了一个亲昵的称谓，叫猫咪。妻子平时喜欢做一些新奇的东西，给他们的生活增添了不少情趣。费曼在普林斯顿的时候，有一天收到了妻子寄来的一盒铅笔，上面写着金色的字：查理，我爱你，猫咪。费曼很喜欢这份礼物，可是这一句亲昵的话，如果在跟教授朋友们讨论问题的时候，不小心让他们看到了，别人会怎么想呢？索性啊，费曼就把铅笔上的字给刮掉了。第二天，费曼又收到了妻子的来信，信的开头写道：想把铅笔上的名字刮掉吗？这算什么？难道你不以拥有我的爱为荣吗？接着他用很大的字体写道：你管别人怎么想？这番话打动了费曼。后来他写了一本书，记述他们多年以来的生活以及自己在科学上的重大突破，书名就叫你干嘛在乎别人怎么想？这些故事无非是在提醒和告诫我们，不要太在意别人怎么想，也不要因为别人的评议就去做一个不真实的自己。有人的地方就会有口舌是非，就有意见和批评。时刻都想着别人的看法，就只会越活越痛苦，越活越没有自我。把目光从别人的身上转移开来，不要把自己看得太重要，也不要猜测别人会怎么看待自己。顺其自然地做自己，不再奢望得到别人的好评，不再逃避别人的否定和苛责，你才会感到轻松、舒服。37岁的 C 女士在一家公司做行政主管，她每天要处理大量的事务，有时候忙起来都没时间喝水。走出职场回到家中，她又要扛起妻子和母亲的重任。晚饭过后，一边整理家务，一边盯着孩子做功课，几乎天天这样。好不容易到了周末，又得带着孩子上课外班，还得抽出半天的时间去照顾卧病在床的父亲。这种连轴转的状态让 C 女士感到身心俱疲，她的情绪也是反复无常，特别是在辅导孩子的时候，她经常难以自控，要发脾气。C 女士知道再这样下去会影响亲子关系的，可是一时间她又处理不好这个问题。几经考虑，她选择求助心理咨询师，希望能够帮助自己控制情绪。经过几次深谈之后，咨询师发现
C 女士的问题不是缺少育儿方法，而是精力体力严重透支。咨询师问 C 女士，如果给你半天的空闲时间，你最想做什么呢？ C 女士叹了口气说，我呀，就想静静地喝一杯咖啡，什么都不做。那天的咨询结束之后，咨询师给 C 女士布置了一项家庭作业，让她下周安排半天的时间去喝一杯咖啡。C 女士点头应允了。可是再来咨询的时候， C 女士却惭愧地告诉咨询师，她没有完成这项家庭作业。C 女士原本计划周日的下午去咖啡厅小坐，可是走到半路啊，她忽然有一种愧疚感，她认为自己太自私了，只顾着自己去享受惬意的咖啡时光，而不去伺候瘫痪在床的父亲。于是她中途改了路线，踏上了去父母家的公交车。看到 C 女士的经历，我既感慨又心疼。习惯为事业奔忙、为家人付出的她，竟然连喝一杯咖啡的时间都舍不得留给自己。在她看来，享受惬意时光不是一种自我关爱，而是一种置家人于不顾的自私。为他人付出多少都觉得是应该的，为自己做一点事情，花一点钱，就会被愧疚和自责笼罩，心中默想，我是不是太自私了？这种想法和长期以来接受的家庭教育和文化观念有一定的关系，比如要懂得关爱他人，不可以太自私，要考虑他人的感受。讨好型人格者很会察言观色，又很在意他人的看法和评价，那么为了获得他人的认可，就经常会刻意讨好，会去照顾身边的人，然后压抑自己的感受和需要。老好人不习惯好好的照顾自我，他们在满足自己需要的时候，总是会伴有强烈的愧疚感以及自我审查感，似乎满足了自己的需求，就会给别人带来痛苦和伤害。然而，感受是真实存在的，压抑不代表消解，它只会积压在心中，变成一种怨，用更糟糕的方式爆发出来。C 女士在和孩子相处的时候总是发脾气，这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没有原则地放弃自己的需要，违背自己的意愿对别人好，这种不自私被内化之后，就会让人产生一种不配得感，对自己有需求这件事感到羞耻，想要的东西不敢去争取，被照顾的时候感觉自己不值得，犯了一点小错就狠狠地批评自己。与此同时，这种不自私也给关系带来负面的影响，让长期接受付出的一方不堪重负，想要逃离。讨好型人格者需要意识到，善待自我、照顾自我不是自私，两者有本质的区别。自私是只对自己感兴趣，想把一切占为己有，为他人付出的时候极不情愿，对于外界的设想只着眼于自己可以得到什么，他们心中只有自己，看不到他人的需求。而善待自我是在照顾他人的同时，也关注自己的感受和需求，愿意为别人付出，但也知道什么时候该给自己补充情感能量。他们知道，善待自我是为了以更好的状态回到关系中，让亲近的人更融洽地相处。讨好型人格者要学会爱自己，善待自己，无需为此感到抱歉。如果不断地把时间和精力投注在别人身上，不给自己留任何缓冲的空间，终有一日就会精疲力竭。橙子因为工作的问题，把自己搞得是心力交瘁，甚至一度情绪崩溃。说起这件事情，橙子暂时搁置了所有的工作计划，他觉得自己暂时无心处理这些。其实橙子遇到的问题并不是很复杂，就是在春节之后，他承接了一个项目，
历经了4个月的时间还没有告一段落，原因是甲方总是隔三差五的就提出修订意见。对方特别强势，橙子每一次都得跟随他的节奏走，前后后修订了7、8次，可对方还是没有停下来的意思。橙子并不反感客户修订内容，这是他工作的一部分，他接受。可是这次的情况是前所未有的，因为甲方有点鸡蛋里挑骨头。照这样的方式，不管修订到什么时候，仍然有改进的余地。毕竟是关乎创意的工作，没有所谓的最好，只有更好。而甲方又不是一次性的集中反馈，每当橙子刚刚着手处理其他任务的时候，甲方的助理就会发来修订意见。这个时候，橙子会选择停下手里的事情，优先处理反馈。起初，橙子还挺愿意配合的，他希望甲方能够对自己的工作感到满意。可是被干扰的次数多了，橙子的情绪就开始慢慢失控了。终于有一天早上，橙子鼓起勇气对甲方的助理说：“我不想再改了。”在修订这个项目的期间，橙子每周都会参加心理学沙龙。心有余而力不足的他，就向导师倾诉烦恼，说：“最近我的状态真的很不好，我都没心思参加沙龙了。”导师说：“如果这样的话，那你应该更要来了。”导师让橙子描述了一下自己的困扰，橙子说了很多，而导师给他的反馈是：“不知道你有没有意识到啊，自始至终你都没有说工作给你带来的具体麻烦是什么，更多的时候你是在指责对方，你还说了好几个凭什么。想一想，你是真的讨厌修订内容，还是讨厌这种被随意打扰的感觉？你回想一下，真正的感受到底是什么？”橙子想了想，说：“我感觉生活好像已经不是自己的了，我就像案板上的鱼肉，任人宰割。”导师说：“这也是我希望你参加沙龙的原因，这是你生活中的一个固定节奏，如果你再放弃的话，你想想会是什么样？”橙子没有应声，但也在思考。导师提醒橙子，无论周围的声音怎么催促你，不要去迎合它，要守住自己的节奏。好像挺久没有在一本书的结尾跟大家聊聊天了啊！非常感谢大家又听完了木马的一本书《讨好型人格：你为什么总是迎合别人》。这本《讨好型人格》，它很打动我的心，而且有很多朋友在听过以后都发出一种“这说的不就是我吗”这样的感慨。甚至有朋友光是听啊，觉得特别不过瘾，自己还专门买了一本，一边对照着一边看。我想，之所以有这么多的朋友在这本书里找到共鸣，应该说，具有讨好型人格的人在我们身边其实还挺多的，也许就是每一个普普通通的你、我、他，每一个个体。我想这和我们这个国家或者我们这种传统文化之下，对于每一个孩童的人格塑造是有关系的。这方面呢，其实在木马的很多书里面都有很详细的，不管是感性的还是理性的、理论的还是实践的一些思考，还有很多的案例。比方说在《再见爱人》这本书中，虽然它是一本西方学者写的书，但是你会发现在成长过程当中，大人对孩子的控制、威胁，其实很多地方是相通的。当然我们不是说这就是大人的罪过，而是我们在人类成长发展的历史当中，我们有很长很长的时间对于心理这方面关注是不够的，所以我们都在用直觉去生活。而这种直觉呢，它就包含了自我利益的伸张、方便的利己主义的自然自发的行为，当然也就包括了家长在管理一群孩子的时候，他自然是需要那种控制，以方便他的管理。所以我们今天在讨论讨好型人格的时候，追根溯源不是为了把责任推到我们的家长身上，而是通过追根溯源来了解我们身上那种讨好型的人格是从哪里来的，从而才能从根源上去找到原因，去调整自我，去
改变讨好型人格，让一个更健康的自我生发出来、生长起来。那我在读这本书的时候，我觉得它就是一个特别好的指导手册。它通过和你的经历非常类似的一种情况的描述，让你进入其中，让你找到共鸣，再去提出疑问，为什么我会这样？那我该怎么办？然后这本书就告诉我们怎么修正信念，怎么进行练习，从而最终重启我们的人生。在每一个小的章节里面，这样的训练，这样的过程都在不断的重复。所以这本书虽然说现在可以说量还一般哈，才6.6万的这个播放量，而且呢因为木马的新书出的很多，所以这本书已经不在我们的宣传热点上面了，但是我依然会非常重点的去推荐这本书，希望能够听到我们这条音频的朋友从第一集开始沉下心去听这本书，因为它会让我们了解、理解，并且解脱在很多情况下我们的那种内心的纠结、不甘、委屈等等各种各样的自我攻击，让我们能够回到所经历的事情当中，客观的、冷静的去描述事实，让事件的各个责任方承担起他们自己的责任，而不要我们在无意识当中替别人承担了他的责任，最后呢让自己压得喘不过气来。在这之后，我们才可以开始享受自己的人生，我们才可以知道，我为什么要在乎别人想什么呢？别人怎么看跟我有什么关系呢？我过的是自己的生活，我不是为了养别人的眼睛，我就是我，就好像张国荣说的那句话，我是颜色不一样的烟火。那这一切就从我们怎么样学会对自己好一点，怎么样去觉知自己的感受和需求开始吧。如果说这本书中的练习对于您来说，可能效果比较一般，或者是不适应您的话，那欢迎到木马主页，我们还可以看一看最近发布的其他一些帮助我们疗愈身心的书。比方说在斯坦福上自我关怀课这本书呢，木马打算给他建一个专门的听单，在这个听单当中把很多练习放进去，让您可以专心在练习当中去做正念思考，去做冥想。这本书的气质呢是偏引导型的文本，也就是说可以带引您进入到一个比较平和的状态，可能更适用于那种暂时在情绪感受上面已经不太舒服的朋友。如果说您现在状态还不错，但是想在自身上面做更多的理论型的思考，或者是了解更多的背景知识、理论知识的话，那我非常推荐您来收听我的另外一本书，叫《再见爱人：如何结束亲密关系中的情感虐待》。不要被再见爱人4个字给带跑了，以为它是一个综艺类的节目的文本啊。其实这本书跟综艺娱乐真的没有多大关系，它是一本非常严肃的心理学的书籍，专门研究的就是亲密关系当中的两人之间的那种拉扯，然后在作者贝弗利·恩格尔那里呢，就把这种拉扯翻译成情感虐待。词儿有点严重哈，但实际上呢，只有一部分是非常严重的情感虐待，而且他自己是不愿意改变的。这种人，我们是要从中学习如何识别他，并且远离他。而其他的日常生活中，亲密关系当中的情感虐待并没有那么严重，而且呢，很多也是偶发性的，不是长期性的。而且在这种日常的亲密关系中，我们都是希望能够塑造一个好的家庭氛围的，也愿意为了对方去做一些力所能及的改变。那么这本书呢，就特别适用于这样的一些朋友。我们通过识别我在什么情况下做了哪些事情，实际上是对对方的一种所谓虐待啊，就是对他的压迫呀，或者对他的这种攻击呀。我没有意识，但是通过读这本书以后，我知道了。好，那我来修正我的做法。同时呢，我们也能精准的识别出对方哪些方面他是对我的一种压制和攻击，那我也可以及时的制止他。所以我相信在一段彼此都冲着一个良好关系去的亲密关系当中，这本《再见爱人：如何结束亲密关系中的情感虐待》可以起到很好的辅助作用。那天我看到有人问我这本书在哪里可以买到哈，非常抱歉，现在这本书还是喜马拉雅有声版先行的，也就是说我们喜马拉雅的朋友听到这本书，你们是第一批知道它的内容的人。
纸质版呢，稍后出版社会推出。那一旦它推出的时候呢，木马将会做一些福利活动。所以如果今天您在这本专辑里有任何自己的感受啊，欢迎在评论区发表出来，我们进行互动。到时候木马会根据互动的热度、真诚度，还有点赞数，来给大家做一些赠书的活动。如果您喜欢这本书的话，欢迎期待我们的福利活动。好了，书归本源，我们这本《讨好型人格：为什么我们总是迎合别人》到这里就完结了。木马在下一本书里等你。